父。巫族崛起，欺压妖族。妖皇东皇太一于不周山顶立妖庭，与巫族展开一场大战。期间，妖族10太子化作10日炙烤大地，致使生灵涂炭。直到巫族大能羿的出现。大羿连续射落了9名妖族太子，仅剩1名太子陆压侥幸逃脱。大战末期，巫妖2族损失惨重，人族趁机出手，大败巫族，又一举攻入妖庭，将妖族彻底打垮。此后，圣人老爷们联手，将破碎的妖庭改为天庭。妖族没落之后，陆压为报复天庭，四处为祸。失礼了，我这儿有个小小请求。陆压意图复兴妖族，今日竟将目标盯上了。师父。还不够快，要再快点，再快，要快！今日就让你这天庭小仙成为我妖族复兴大业的垫脚石。出击！没想到堂堂天庭水神，竟还有纸人化身在此处。陆压，妖族与天庭已停战数百年，莫要因一己之私挑起2族战火。哼，满嘴道德仁义，心里却全是算计。
纸人2号，出动。好在提前安排了纸人化身保护师傅。我的目的当然不是跟陆压拼个你死我活。纸人1号被毁，纸人2号和师傅一旦被追上，必定……要再快点！快点，再快点！师傅，灵娥，你且记住，咱们道城名为渡仙门，开山祖师乃是当今赫赫有名的渡恶真人。渡恶真人可是与我人教祖师爷太清颇有渊源。太清，道门有3教，
分别为人教、阐教、截教。太清圣人便是我们人教的祖师爷，与阐教的元始天尊、截教的通天教主并称道门三圣。三圣的老师名唤红军，被称为道祖。灵娥，今后你要好好修行，争取早日修炼有成，踏仙途求长生。师傅，您成仙了吗？你还有一个师兄，为师100年前收的徒弟，现如今也算是能独当一面的良才了。就是师傅，师什么父？你小子屁股又痒了是吧？正儿八经的术法不学，又在水里修炼遁术。刚才的都是梦吗？也不见你修为怎么还在长。你小子今天怎么回事啊？吃错药了？怎么不躲啊？徒儿只是觉得能被师傅打，也是一件极为幸福的事。正所谓忠言逆耳，良药苦口。李长寿，你这是找打！你给我站住！今天好好教训你一顿！你别跑！你这臭小子！行了行了，总之你没事就好。为师这2个月要闭关，你师妹兰陵娥就交给你照顾了。记住，不许教她歪理。是，师傅。师傅再见。师妹，我是你的师兄李长寿。我正在给你做体检，请不要误会我，因为我是一个价值观很正的男人。价值观，仙界的名词果然很高深。没被夺舍，没有魔宠，没有被下蛊、下咒。考核通过。来，我先传授你几招。第一招，永远不要低估你的对手，在了解他的真实修为之前，不可贸然出手。冲上去弄死他！你就是正义的化身。装作无事发生，先跑再说。刚才你的对手使用的，就是我要教你的第2招，底牌，也就是你各种隐藏起来的能力。底牌越多，最后的反击也就越出其不意。
第3招，打不过就跑。如果你预估下来，觉得自己打不过对手，不如先行撤退，另找高手相救。终于过关了。可是父亲教育我，路见不平应锄强扶弱。锄强扶弱固然好，但不可莽撞行事，需随机应变。强与弱都是相对而言的，在自己本领不足时，尽量远离危险，躲避因果，一直活下去。等你强到能改写整个洪荒的规则之后，再去拯救弱小的生灵。大声告诉我，遇到这种事，你该怎么做？装作无事发生，先跑再说。很好。李长寿，师傅，有话好好说啊，师傅。哎，你套拂尘做什么？没有啊，有话好说哎，没打着。饶命啊，饶命！师傅，哎，哎呦，师傅，为师马上要进入长时间的闭关，灵娥就交给你照顾了。您不怕我教坏师妹了？为师不在，灵娥的确需要适当自保。师傅，当然，你那些歪理，为师绝对不认同。师妹，今天是你入门的第1天，距离渡仙门历练大会还有10年，也就是3650天。历练大会就是可以外出历练，提升见识。如果你去了历练大会，就能帮师傅和师兄一点小忙。想去吗？灵儿去，灵儿要帮师傅和师兄。要参加历练大会，首先你需要在10年内达到炼气境。所谓炼气，是修仙的第1重境界，距离成仙还有3重境界。炼气、化神、反虚、归道之间隔了9个台阶。炼气境可隔空控物，化神境可御空飞行，反虚境可修5行仙法，归道能被雷劈。归道9阶将会面临恐怖的成仙雷劫。若暴击稳固，成功度过雷劫，从此便正式成仙，向长生不老迈进。若没能度过雷劫，生死道消，很有悟性。相比起雷劫，目前你更应该担心的是历练途中可能发生的各种意外。来，我们开始修炼吧。
参加历练大会的弟子来百凡殿集合。此次历练大会共有4处场所，凶险程度不一。众弟子外出时需谨记门规。各长老，开始吧。阴阳为爻，八卦形生，坎水、离火、震雷、地坤，起！为方便遴选弟子，门内在坎、离、震、坤4个方位设置了关卡，分别对应东海之滨、中神州、南赡部洲、北距泸州4处历练，难度依次增加，众弟子需酌情选师姐择。我们真的要去北周吗？北周虽然危险，但奖励也很丰厚。放心吧，师姐会保护你的。果然有北周。东海之滨通过。中神州失败。南赡部洲通过。北距泸州失败。师兄，用风雨术传音。师兄，据说东海之滨最安全，奖励最丰厚，要不我们去那儿吧？师兄，我怕。别怕，有我在。兰陵娥，东海之滨通过。耶！你去东海之滨吧，我自有打算。臭师兄！北距泸州失败。目前为止想去北周的都失败。玄雅师姐来了！玄雅师姐吧，师姐。友情玄雅，北距泸州通过。太厉害了，强哥吗？第一个通过北周考核，真不愧是玄雅师姐。既然玄雅师姐去北周，那元清师兄也一定是去北周了。元清，北距泸州通过。快看！玄雅师姐，元清师兄，是呢，玄雅师姐，看呢。刘燕儿、王姬，北距泸州通过。好机会，趁所有人的注意力在友情玄雅这个吸金器身上。
北俱泸州，我来了。嘿嘿，小球风李长胜，你给我停下！你一个化神9阶还敢去北周？我看不用到北周，你直接在弟子关就挂了。九九师叔，弟子要去北周寻一味草药，门内并未限制化神境弟子前往北周，还望师叔莫要阻拦。你师傅呢，让我盯着你别乱跑。但如果你真的那么想去，那这测试就得改一改。在我手上坚持1炷香，我就放你去。当然，我不会用我的本命法宝，你也不会有性命之忧。如何？弟子愿意一试。金盾，木盾，土盾，金盾，哎呦我，哎呀，你，水遁，又是遁术，烦死了！破天风单人剑阵，星罗密布，被这一招击中，几个月都别想下地。学长师叔出手也太狠了！游龙探云步，赢了，赢了！什么？你小子鬼花招可真多！我告诉你，北周可不是什么善地。你要是死在我队伍里，你那个废柴师傅肯定会跑过来哭哭啼啼的，想想就烦死。师叔不必担心，我已在遗书中承诺，绝不让师叔承担任何责任。最终他还是跟来了北周，真是个麻烦虫。看在这小子样貌还不错的份上，就当放着养眼吧。总归不是一无是处。我说你小子，游龙探云步那么复杂的步法都能学会，怎么连个反虚都悟不透？弟子一直努力修行，从未有过半分懈怠。你呀，可千万别像你师傅那样，他道基受损无法补全，所以一直卡在归道境。近年也快成仙了吧？渡劫应该就在3、5年间了。啊，真是一笔糊涂账。手拿过来，本师叔看看资质。99是真仙境的高手，被他碰到脉搏，我用法诀掩藏的真实修为就暴露了。师叔，男女授受不亲。我辈练气是追求无拘无束，管那些俗世礼法干啥？师妹，
这一次我一定会助你寻到焰火明心草。这是我自身修行之事，元清师兄不必为我费心。师叔，弟子前几年突然有了被女子碰就会浑身抽搐的病症。真的吗？我不信。那是几年前的一场意外。还有这种怪病？真的。友情悬崖，你不是冰山吗？混蛋！蛊虫已经找到，就等此次六公主北拒泸州之行。晋古巫妖大战时，天柱不周山崩塌，世间将再次归于混沌。人族圣母女娲联合道门三教的祖师爷太清圣人、元始天尊、通天教主，剁下一先天玄龟的四角做成天柱，护住了人间。玄龟也因此郁郁而终，其浩瀚的法力、庞大的身躯，化作了北距泸州经年不散的瘴气。这瘴气危险至极，寻常人若吸入，云上这位道友跟了我们这么久，有何贵干？有炼气师在追击我们。别慌，有99师叔在呢。我乃东胜神州有秦国殿前守将。有秦。六公主，回去吧，不必为我费心。末将奉国主之命前来。敌国近来蠢蠢欲动，国主担心他们会对您暗中出手，还请允许末将陪您出行。这张嘴不仅口吃，扯谎都不在行。有秦国仙凡混杂，背后更有渡仙门撑腰，怎会突然遇袭？遇袭你不找渡仙门求援，反而大老远的跑来北周，这话真是破绽百出。玄雅师妹，北距泸州到处都是险地，多了宇文将军，也能多个人照应。元清师侄此前就认识这位将军，我刚才并未听他自报姓名。回师叔，我与玄雅师妹一同长大，也一同拜入了渡仙门中，因此认识这位将军。他名为宇文灵，是玄雅的父王最信任的将领。原来冰山女和大暖男是青梅竹马，看来元清的俗世身份也不简单呢。你想跟就跟着吧，反正一个刚成仙的大块头，在咱手里也翻不起什么浪。谢仙长。男女姻缘，加上权谋国难，唯此次抵达东海之滨除妖，众弟子务必全力对战，不可懈怠。是。马上就要抵达北距泸州的边界了。我先带你们去北周东南处的入口，那里离乱帐宝林比较近。师叔，北周不是5大部洲之一吗？为什么会有入口这一说？问得好。巫妖大战后，
大量巫族妖族逃往此地，久而久之，北周变成了他们的栖息之地。咱们人族高手屡次与他们交战，才强行开辟了几个出入口。好了，你们先去附近的镇子买避障符和解毒丹，1个时辰后在这里会合。是。这家伙怎么不动？难道……算日子，师妹他们应该已经到东海之滨了。如果估计的不错，应该会给我惹些不小的麻烦，那就妙了。就知道你师父没太多东西给你，也搞不懂他非要守着那个小风头干嘛。快去买丹药吧，别磨磨唧唧。谢谢师叔，这些我都有。你有？你哪有？天上掉下来的？算是给师兄的赔礼。之前，这冰山绝对名不副实。这是传信玉，若遇到危险就直接捏碎，我会前来救援。此次历练共20日，若在20日前动用传信玉或自行退出，便算历练失败。我建议你们不要单独行动，更不要拼了命的找药草。珍贵的药草旁往往有凶兽护持，你们就是他们最好的补品。尤其是你这种细皮嫩肉的极品。哦，师叔还请自重。好滑啊！真羡慕你这种天生丽质。哎呀，本师叔就不行了，皮肤干巴巴的，也没个人在后面天天跟着喊“九九师妹，九九师妹”。好了，你们进去吧。末将奉命前来护卫六公主殿下，还请仙长准许。宇文将军还请在外等候，一切需遵从九师叔安排。宇文将军不必担心，我便是拼上性命，也会护好玄雅师妹。这俩人，记得跟人跟紧点儿，你个化神九阶！师叔，你听我说。
东西在靠近，叫我来。小心右边！叶儿师姐，不要怕。九连离火镜，这个有情悬崖竟然修成了。破天峰的弟子真让人省心啊！这下你放心了吧，大块头。此地乃乱帐宝林的外围边界，凭这几个人反虚境的修为便可应对，而我则要穿过乱帐宝林。先找机会脱队，再设法摆脱跟在空中的尸树。怎么突然停下来了？我和玄雅师妹要找焰火明心草，王姬师兄陪亚儿师姐走另一条路。长寿师兄，你呢？各位，多多保重，不必担心我。这个李长寿随便跟一队不就行了？怎么还分成了3路？仙长若感到为难，不如让末将去保护六公主一行。算了，3组先轮流尾随吧，让我先看看这群小家伙现在怎么样了。这2队倒是没太多事发生，也不知道李长寿这家伙如何了。啊！消失了，这么快就被毒兽分尸了？完全感觉不到他的气息。传信玉也没有反应，只能先沿着他去的方向找找看了。终于找到这小子了，居然已经跑出这么远，一个化神9阶的还敢往里横冲直撞，赶着去找死啊！远处的凶兽竟然没发现这家伙。原来是用了影宗符屏蔽自身的气息，这游龙探云步还真是将他化神9阶的修为发挥到了极致。赤阳毒龙邪，怪不得毒物不敢靠近。据传，10000年前赤阳毒龙已被龙族清理殆尽了，此物可是价值不菲啊！这家伙做了许多准备嘛，看来确实有迫切想找的药草。他想找什么？仙长不如下去问问。不必了，该去看你家殿下了。可莫要在背后说我这个做师叔的偏心。
会更加凶险。若非已无他法，我也不愿来此。还是再玩一手。这就是蛛丝捕捉的杀意来源。此行果然被卷入了奇奇怪怪的事中了。刺鸠那边已经开始行动，我们是时候对另外2个反虚境的下手了。昆龙阵准备的怎么样？布置完毕，绝对不会被渡仙门的人察觉。很好，此事关系到复国大业，必须让公子得偿所愿。不愧是破天峰的弟子。要是都像他们一样省心就好了。把他们带去昆龙阵。王姬、刘燕儿有危险！怎么元清那边也出事了？仙长，末将回去看看。好，分头行动。此人身法利落，气息凶悍，应该是关于刀尖甜心之类。初步判定为反虚6境。这家伙可能隐藏了一些修为，但只用身法震撼，而非御空飞行，成仙几率极低。2次判定为归道6境。跟得这么近，恐怕他有什么能追踪我的手段。嘿。五行轮转，厚德化身，重着无阻，屠者在中。哼，倒是挺警觉。刘燕儿，王姬，周围有股猛烈的法力波动。坎水为营，清浪滔天。破！
师妹小心！师妹，可恶，居然是困龙阵！强行突破只会在迷阵里越陷越深，要出去，必须找到阵法的生门。修、生、上、渡、静、死、静。开！生门应该在这儿。不对，或许是这儿。不，那里也有可能。哎呀啊！何方宵小，竟然用这种下流伎俩陷害本仙！有本事出来，跟本仙大战300回合！怎么回事？长寿和玄雅都遇险了吗？果然只是化神境。啊！道门神通，减脂成人，不好，中计了！好强的迷药！小子藏到哪里去了？找到了！幻天宝伞，开！区区结界就想困住我吗？第一步，封锁空间，以图制敌。小子，死期到了！第二步，摄心夺神，深入道消。
3步，渡人往生，消灾祈福。尘归尘，土归土，修行本是掠天地之灵气，如今也算归于自然了。损失一个纸人，不过有这家伙的储物戒指做补偿，总体还算不亏。你们究竟是何目的？要怪，就怪你姓有情。竟然是你，宇文将军！哼，六公主大概忘了，100年前有情国灭掉了南赡部洲的数个小国，也灭掉了我的故国。我假意归顺，为的就是光复故国。玄雅，宇文林没去救他吗？等等，我和那个大块头一分散，这个阵法就出现了。这么巧！师叔，你听我说，来路不明者始终有些可疑，不可轻信之。难道都是宇文林干的？我从一开始就上当了。哼，让我看看你元神里的记忆。公子，届时便由他们袭击其余弟子，用渡仙门的传信玉符调虎离山，将那真仙引入困龙阵。至于六公主，玄雅之事，我自会处理。如此，便辛苦诸位了。待我光宗复国，尔等都是开国功臣。属下誓死追随公子。还真是那个元清在搞鬼，想引开99师叔之后，对有情玄雅下手吗？果然看人不能只看脸，暖男大半都是假象。不过，跟我无关就是了。在满是毒虫的地方用它来追踪，的确是个妙招。元清大费周章设套，显然是不敢正面和99师叔交手，也怕得罪渡仙门。倒是不必担心师叔他们的安危了。先找那株毒草吧。毒雨要来了，得抓紧时间搜查才行。
上，保佑弟子百因过战，诸邪必异。因果大道，从来半点不由人。友情悬崖。哎呦！此次抵达东海之滨除妖，众弟子务必全力对战，不可懈怠。是。师妹小心！不要过来！糟糕，洒多了。啊！灵娥师侄，你这毒丹哪来的？连我们专职炼丹的丹顶峰也未有记录。都是我师兄炼制的。完了！师兄炼毒水平高这件事也被我不小心暴露了。我们峰中的炼毒大家万凌云长老对各类制毒手法很感兴趣，不知能否赠予一瓶？蓝灵娥呀，蓝灵娥，师兄这么低调，都被你给卖了。师兄，灵娥知错了。殿下，渡仙门实在太过分了，末将这就下去教训他们一顿。不费吹灰之力就能击败如此数量的下妖，这就是人族的实力吗？我龙族威也。竟然是你，宇文将军！哼，六公主大概忘了，100年前有秦国灭掉了南赡部洲的数个小国，也灭掉了我的故国。我假意归顺，为的就是光复故国。有秦国从未亏待你们，父王还曾说你是他最信任的将领。宇文灵，你枉费国主信任。师兄，师兄！元清公子倒是对六公主情深意重，如此绝境，竟仍不离不弃。我爱慕师妹整整60年，怎会弃师妹于绝境而不顾？宇文灵，你若要杀我师妹，便先杀了我。师兄，你不必。既然如此，我便成全你。你还有什么遗言？说吧。我的确有一件心事未了。若我今日不说，只怕往后便没有机会了。师妹，我只愿与子同学，共赴来世。你是否愿意？师兄，师妹。我不愿。我不愿。你不愿？师兄，
你我皆是修道之人，怎可囿于情爱？我有情悬崖，早已斩断情丝，一心求道。今日若死，则是天命所然；若你我侥幸活命，往后更应专心求道才是。看来我是无法打动你了。元清，难道你才是背后主使？告诉你又何妨？我刻意接近你，就是为了成为驸马，争夺有情国主之位。届时，袁家便能以另一种形式复国。我兄弟姐妹众多，就算你成为了驸马，又怎可能有机会争夺国主之位？你的计划实在可笑。待我为你种下情蛊，你自会听命于我。我已保服。有情悬崖，创伤都避开了要害，暂无性命之忧。他应该是动用了什么逃命宝物挪移了过来。毒雨要来了，如果救他会耽误找毒草。师兄，快走！唉，相比起自家不省心的师妹，果然还是有情师妹靠谱得多。带你办成吧。他们很快就会追过来。这里是……是长寿师兄救了我，他真是个好人。这些伤口都是……不过，长寿师兄似乎提过，弟子前几年突然有了被女子碰就会浑身抽搐的病症。长寿师兄，你的病好了吗？一言赠师妹，人心隔肚皮，不可轻信之。下附地图一份，可绕路离开此地。原来如此，长寿师兄应该是觉得我误解了他的好意，才倍感痛心。长寿师兄如此仁善，有情悬崖，你怎可疑他？
活下去，去揭穿元清的嘴脸，去报答长寿师兄这般仁善之人，去通知父王，提防恶贼，救援玉灵，牵连无心。铸剑！火灵剑！起！好在有群师妹性格单纯，否则真是惹出大麻烦了。往后还是远离是非为好，小命要紧的。凭直觉判断，这边应该是西南方向。只要按长寿师兄的地图绕路，立刻躲开恶贼，一定要活着回去。进北州找仙节草已经10来天了，一点踪影都没有。奇怪，古籍上说能毒死元仙的仙节草就在这附近了。找到了，仙节草。按照绘制地图，有情师妹此刻应该已经走远，相隔千里，我可以静心完成目标。怎么又遇到他了？这个有情悬崖有毒是吧？干脆改名有毒悬崖吧！这里可跟我给他画的地图差了足足2000里。他是路痴吗？到底是救人还是救草啊？难道要我再犯一次大错？救人很重要，但成功后太高调，且仙节草会被那个大家伙吞噬。救草符合北周之行的目标，但有违良心。以你此时面朝为前卫，师兄，退向正位8尺距离，专注于你。好在有长寿师兄指点。仙节草有剧毒，我还是再吃一颗解毒丹吧。
发愣，引他们去悬崖。六公主已按计划被追至悬崖边，虽有临阵突破之计，但法力已不动。末将这就去擒住六公主。将军费心了。末将也很疑惑，您是如何做到60年都未能打动六公主芳心的？今日之事多有坎坷，还请您做好杀死六公主的准备。跳！火旅炮！阵法什么的烦死人了！要是武师兄在就好了。失联这么久，那3个家伙也不知道死没死。哎呀！小九，亦可知罪。这是偷袭我们的人。破了困龙阵，一掌震碎了2个原先的元神。这修为，难道是师傅忘情上人来了？师傅，弟子被人算计，与3名小辈失了联系，还请师傅速速搜寻他们的踪迹，看是否有人得存。咱师傅没来，是我，一足智多谋又英俊潇洒的五师兄铁狐啊！小九，师兄就是开个玩笑，缓解缓解气氛嘛。我尚未成仙，在北周难有施展，还请助我寻找徒儿长寿的下落。萧清风一脉，不胜感激。启元师弟放心，我来时借着2名元仙不断修补阵法，应是算计小九他们的元凶之一。待我查看下他们的元神记忆，定能找到些线索。跳！捉住他！3金碧波蛇尚未成仙，不是宇文灵的对手，你快离开此地。元清的修为虽比有毒高出一小阶，但却不如有毒稳定，短时间内2人难分伯仲。眼下得解决3金碧波蛇和宇文灵等人，拿到仙阶草。继续速战速决，灭诸少子！
我的。待我助公子抓到六公主再来救。师妹，玄雅，只要你肯助我复国，我便放你离开。为善之人，何必多言？剑势无形，引风化刃。青莲开天，离火耀灵，以气御剑。空有剑势，却无力挡。若非为了能跟上你，我又怎会靠丹药来提升修为？你急于求成，引入邪路，此后难登仙道。只要能抓到你，复国大业便可成。为此，我愿付出任何代价。若你早就倾心于我，一切何至于此？元清竟与宇文灵是同谋。按照他们的计划，还有2拨人分别去袭击了玄雅师侄和长寿师侄。长寿只有化神境，如何会是这群人的对手啊？师弟莫急，咱们先根据这2人记忆找到宇文灵，才能确定小辈们的安危。什么人？幻天宝伞，开！休想封锁此地！会术。攻敌无畏，无穿佛骨。剑，是你！宇文灵至元仙境界，即便身躯受制，未尝没有其他术法，仍需小心。眼下先解决此人。绝学出鞘，幻天破魂！这是。哪怕人尽3魂7魄，我也要拉你陪葬！失策！哪怕
怕你法术与算计再厉害，但终究未成仙。只要元神回到身躯，就能转生。真元锁神，仙头俱灭。元神碎片在摄神珠内很快就会消散，危机解除。毕竟是能毒死元仙的仙节草，小心为妙。采药不绝种，福元免损除。总算到手了，还剩最后一步。杨辉这种有仪式感的步骤，还是要亲自来做才放心。下手之精准，为什么不抵抗？哪怕心恶如你，也会有一丝忏悔吗？亦或你是被人逼迫？不愧是有毒师妹，竟然还有自灌鸡汤的本领。
灰就不养了，否则反倒不好向门内解释。接下来得和有毒对好口供。宇文灵的本命法宝碎了，这么说他已经死了。看情形，倒像是与这蛇同归于尽了，连尸首也没留下。北周遍布毒虫毒草，长寿会不会也？元清也死了。致命伤是破天风秘法九连离火镜造成，是玄雅下的手，此地也只有他们2人打斗的痕迹。重头3头猪的蛛丝，这里有第3人在场，此人潜藏暗处，以蛛丝事务，心思缜密，不容小觑。陆王陛下，古星门弟子欺人太甚，擅闯东海之滨，还损伤我军大半下药，请陛下为我等讨回公道。父王，如今天道大兴人族，道门背后更有圣人撑腰，不宜与之为敌。二太子殿下，我龙族乃远古霸主祖龙血脉，为天地镇守四海，岂会惧这小小宗门？末将以为该让他们知道，谁才是东海真正的主人。将军所言有理，随你处置吧。此次幸得师兄相救，我才能躲过元清与宇文灵的围杀，留得性命。我修为不高，只懂些遁法，对战元清没帮到你什么。宇文灵那家伙也是与3金碧波蛇同归于尽的，实在不必言谢。那个，有件事我想拜托有情师妹。但凭师兄吩咐，玄雅万死不辞。没这么严重，是我素来怕麻烦，不想引人关注。烦请师妹回禀师长时，不必多提与我相关之事。绝对不要把我扯进风波里，低调才能躲避因果。若能与师兄这样的君子互相引为挚友，当真不虚此行。师兄放心，玄雅明白。真明白了，实在是摸不准有毒的路子。外面有动静，是门中派来救援的新人到了吗？找到了，玄雅在那儿和长寿在一起。一直不见踪影的李长寿，正好出现在有情玄雅身边，会是巧合？
得吗？长寿，长寿啊！你可是小秋风的独苗啊！如果有个3长2短，不是还有师妹吗？小秋风就你们2个独苗了。师傅，你的身体？不打紧，闭关重击成仙，天劫时出了些岔子。师傅的道基损伤太重，保住性命已是惋惜，如何能抗过天劫？师叔师伯，弟子失手杀了元清，愿领门内一切责罚。师傅宽厚仁爱，久久师叔也一向不拘小节，定会谅解有毒的防卫过当。不过，那位就不好说了。你一个人杀了元清，宇文灵呢？他的死可与你有关？九巫，九九师叔的五师兄是本门素有名望的执使，如今修为已在真仙境巅峰，此人颇有城府，得万分小心。宇文灵在偷袭时惊动了3金碧波蛇，双方同归于尽。很好，就这样，别扯上我。没有人暗中助你。此事与长寿师兄无关，他只是见我被围攻，用遁术助我脱离危险，一切都是弟子的错。有毒，快住嘴！越描越黑了喂！长寿师侄不为他辩解吗？弟子不知道具体经过，不敢多言。你倒是稳重。玄雅师侄弑杀同门乃是大罪，为善后副掌门自会公正裁决。只是，似乎玄雅师侄还有位帮手，在暗处用重瞳3头猪的蛛丝窥探。正巧，这附近也有不少相同的蛛丝。大意了，3头蛛丝，那是什么？重瞳3头猪的眼力可观8方，无任何死角。它的蛛丝更能让视线远及千里之外。你怀疑长寿？嘿，要不是他救了玄雅，我这支队伍可就全军覆没了。冷静点，小九，我只是例行询问而已。九巫师兄，我这徒弟老实怕死不惹事，这是他的3大优点。此事还望师兄明察。弟子本领地微，不得不用些蛛丝来探路，也好规避风险。没想到撞见有情师妹被恶人相逼，这才带她遁走。探路？你原本打算做什么？采药，弟子可为此向天道发誓。只不过采的是门内信药仙节草而已。采药？我还以为有什么小秘密。毕竟重瞳3头猪可是难寻的稀罕物。这小子倒是口风严密，有天道之力见证，想来所言不虚。先提升九巫师伯的信任度，才能投其所好，赚取好感。弟子养了几窝重瞳3头猪，若九巫师伯有兴趣，回去便为师伯送1窝过去。那贫道就不推辞了。小家伙很有心嘛，往后多跟本师伯亲近亲近。此人行事周全，不显山不露水。若是心存正道，往后加以培养，可担大任。可若是心眼用偏了，就得尽早斩除，否则祸患无穷。暂时算是稳住九巫师伯了吧？小气鬼！你那个什么猪自己留1窝，其他的都给你九巫师伯送去。是。北周之行还是太冒失了，蛛丝处理得不够干净，对付原先的手段不够。也不知师妹在东海那边怎么样。我就说长寿是个好孩子嘛。哦，对了，齐元师兄帮他看看病症吧，好像落下了心魔。心魔？
我去，这小师叔又读了什么？不对，招号里有9字的，就离谱。师傅，我们这是回小雄峰了。此次历练，你的心境出了些问题，好在并不严重。幸亏师傅还未成仙，探查不到我的真实状况，尚能糊弄过去。门内听闻历练之事后，打算如何处置有情师妹？副掌门体谅玄雅失职是被奸人所迫，只惩处他闭门思过2年。师兄，你受伤了。让你照顾师兄，不是吵扰他。这几日好好休养，稳扎稳打，才能平和心境。如此也好让为师安心闭关。师父要继续冲击成仙天劫了吗？为师乃是门内众峰唯一没有成仙的峰主，实在无颜面对小琼峰列位师祖啊，总得在寿元耗尽前全力搏一把。都说天劫一刀，生死两判，万一……自古求仙渡劫，谁都不敢说有十足的把握能在天劫中活下来。能度过天劫的修士只有1、2成，更何况师父早年道基受损，修为本就不太稳定，身魂更比寻常修士弱了1倍。就这样渡劫，完全是必死之举。若为师撑不过天劫，小琼峰一应事务就交由你们打理了。师父，我和师兄一定会照看好小琼峰，你安心的走吧。嘘！呸呸呸！不准咒为师，万一真的死了怎么办？哎呀，年纪大了，刚才说什么来着？反正为师闭关去了。师兄，师父他……我们得帮师父渡过天劫。成仙天劫对于所有炼气士而言，都是无法避免的历练与磨难。天道会根据渡劫者开始修道时的资质，降下不同威力的天雷。成则飞升成仙，败则灰飞烟灭。这么恐怖的天雷，师父能扛过几道？按照师父目前的状况，那以后就只剩下我跟师兄相依为命了。你是难过呢，还是装难过？这正是我冒险去北距泸州的原因。只有找到他，才
才能在天劫之下为师父赢得生机。仙节草，这不是能毒死原仙的剧毒之物吗？哼，不错。但将仙节草加以炼制，就能成为骗过天劫的假死药——容仙丹。理论上，渡劫者扛住第一道天雷，自身便会产生一缕仙灵气息。若在这时服用容仙丹假死，冰解肉身，就能躲过后续的天雷，化作浊仙。虽然神通不如正常元仙，但寿元相同，还能继续向上修行。我们必须赶在师父的天劫到来前，将容仙丹炼制成功，这样师父存活下来的几率就有98%了。哇，师兄真厉害！嗯。拯救师父行动开始。我师兄实在太稳健了。师父最近出关的频率好高啊！闭关都如此困难，渡劫只会更加危险。我们要加紧炼制容仙丹了。师父那么固执，要是知道我们炼制禁药帮他渡劫，所以不能让他知道。不仅是他，门内所有人都不能知道。等丹炉一事解决后，我们便要在丹房外布阵，防止泄密。丹炉？师兄，你不是有一个吗？那个丹炉等级太低，不足以炼制容仙丹这样的高级毒丹。据我调查，丹顶峰的万灵云长老有1000毒百金炉，最合适不过。万灵云，好耳熟的名字。万灵云，毒经一书的著作者，精于炼毒，据说平日不近人情，且极其吝啬，难以结交。我们峰中的炼毒大家万灵云长老对各类制毒手法很感兴趣。师妹，你是不是有事瞒着我？没有啊。哈哈，说起万长老，我还得感谢你呢。要不是你在东海之滨用了他所送的断魂丹，我根本没办法接近他。那当然，我可是把你给我的断魂丹都用光了，同行的弟子都被我惊呆了。兰灵娥，虽然我有意让你用断魂丹结交万长老，但也没有叫你把所有的断魂丹都用光了。你这个败家师妹！师兄，你炸我！师兄，万长老来啦！断魂丹怎么炼？回万长老，取灵活心金血3分，密屋断魂草4分，红鱼草2分，废寨水少许。若预算只有20颗灵石，如何炼制？好可怕的气氛！终极令色等级考试，应试技巧1：寻找共性，降低心防。他既然抠门，那我就比他更抠门。4分密屋断魂草改为5分寻常断魂草。10颗灵石了，不用花灵石，我与百凡殿葛长老交好，能以小琼峰灵鱼换他5分断魂草。
养灵鱼也是一笔数目。灵鱼是师妹在喂养，她花的钱不能算在我头上。没错，就是我。灵狐心尖血改为灵狐粪，红鱼草培育10万年可得。废债水可将旧鞋用狗尿腌制，算下来1颗灵石都不用花，就能用10万年培育一颗断魂丹。万长老是不是生气了？10万年，长寿，你竟能抠到这个地步吗？应试技巧2：共有是非，解义共情。灵儿从不知师兄竟然这样节俭，想到师兄用旧丹炉，好不容易为灵儿炼制了断魂丹，灵儿却在东海之滨肆意挥霍，都是灵儿的错。我日子过得苦一点没什么，只要师妹好好的就够了。师兄，真是兄妹情深呐！万长老一句话都不说，不会是看穿了吧？保持冷静，随机应变。若论节俭，我还是不如你呀。完了，传说中的阴阳怪气大法。没有打探到万长老如此阴阳怪气，看来我搜集的资料还是不够齐全。这样拮据的生活，偏偏还有个挥霍的师妹，让你本就不富的生活雪上加霜。完了完了，千毒百金路无了，师傅也无了。愧不敢当。万长老这啥意思啊？不知道啊。到底什么意思啊？这就是千毒百金炉。没想到我们真的打动了万长老。何止是打动，师伯说万长老对小琼峰的境遇倍感痛心，甚是怜悯。长寿不易呀！啊！好了，也该让你看看千毒百金炉真正的模样。他们2个人呢？你浪费毒丹，该让你长点记性。11、12、13。师兄，人家看不动了。1。哎呀，年轻人真是血气方刚啊！体复合型组合大阵，这是我精心筹备了60年的原创阵法。
与洪荒主流阵法横向分布不同，此阵纵横交错，环环相扣，甚至可以对付真仙境的仙人。师兄，阵法的威力不是与布阵者修为有关吗？我们都不是真仙，怎么困住他们？所以需要一个真仙相助，最好还是一个不懂阵法的真仙。99，真仙境，不通阵法，破天峰忘情上人的9徒弟，与其师兄师姐合称9字9仙人。99就是被其中的959师这对道侣带大的。从同门成为道侣。想什么呢？9巫，本次行动的重点攻克对象，在北周时他就对我起了疑心，贸然去找99，必定引起他怀疑。所以我们得想个办法，引开9巫师伯。9巫阴险狡诈，普通的办法对付不了他。99最近因被门内责罚戒酒而发愁，每日睡不着，一早起来就找9巫撒娇，9巫对此无可奈何。我们不如算好时间。师妹，布阵和炼制熔仙丹都需要99，你去找9巫，只许成功，不许失败。9巫师伯，求求你了！我也想帮你布阵，但我这里的订单已经排到500年以后了。可是小琼峰真的需要真仙指导布阵，就要真仙，就要真仙！哎呀，真仙，我上哪给你找真仙去？师兄，小九要喝酒。真仙，他就是真仙，你找他。此物名为佳人酿，有酒味无酒气，会让人有喝醉的感觉，但不会破戒。师叔，考虑的如何？不就是布阵吗？咱就是布阵小天才。99师叔已经最迷糊了。哎呀，布阵，看我布阵！救命啊，师兄！正位冲一，对位推6，看位归4，离位进2。什么砍树做掩护，防止被师傅发现？我看他就是想和99师叔单独相处。臭师兄，给我断！年轻人真是生龙活虎啊！师兄，快让人家看看这阵法到底什么样。
多亏了99师叔用仙力稳固阵基，我这大阵的构思才得以落实。大阵已经建成，是时候炼制融仙丹了。可是，怎样才能让99师叔在不知情的情况下炼制融仙丹呢？他不懂阵法，不也同样打造出了这立体复合型组合大阵吗？圣门到底在哪里呀？阵法什么的，真是烦死人了！起！放心吧，培元丹的事交给我了。以小九的能力，绝不可能搭出这样的阵法来。小琼峰既有缘会布阵，又为何需要小九相助？刘师兄，这是去往小琼峰。我们峰的万长老让我给小琼峰送个丹炉来。布阵。丹炉，李长寿，你究竟在捣什么鬼？添加药材的顺序、药材的年份，甚至切块形状大小等。都已做到了精确，只要确保师叔保证稳定和纯粹的仙力支持，就能提高融仙丹的成丹率。99师叔不懂药道，无法通过药材等辨别炼制的是门内禁药融仙丹，但九巫师伯精通炼丹术，一旦被他发现，定难以善了。看来，得在丹药炼成前，将他拦在外面。熏风化符，八门尽显。找到阵法的出口了，不过是个基础迷阵。一个基础迷阵，自然困不住主修阵法的九巫师伯。但若是有成百上千个，还在阵中，看来是个连环阵。这次是灵月六转阵，此阵生门通常设在某一风穴内，风穴方位对应南斗六星：天府、天梁、天机、天同、天象、七杀。星分四野，为主七杀。
到底套了多少个祭出迷阵啊！虽然暂时困住了九无师伯，但时间拖得太久，定会加深他对我的怀疑。现在最重要的是尽快炼成融仙丹。24阵互联互通，又回到了原地。好小子，我就不信奏不出你这小小的连环阵。这次一定不会错。哎呦，这没道理呀！这不应该呀！我堂堂一个真仙，不破了，索性直接轰开这大阵。这么简单就破开了。融仙丹炼成了。这就是培元丹啊！哼，我倒要看看你们究竟在这里面干什么。小兽兽，这不是我跟小石是情浓时才会有的称呼吗？他们好上了。你是不是忘了什么？哎呀，这事儿我怎么和诗诗交代呀？唉，事到如今，只能先回去认错了。总算走了，幸好在炼成融仙丹时，及时解除大阵，避免了迷阵变成杀阵，暴露出我更多底牌。咱们说好的，炼成培元丹后，你要送我1年份的佳人酿。放心，除了这些，待1年后时数祭酒期过了，我埋的恒河水老白干也送给你。以后还有什么要帮的，都包在我身上。师叔，若有人问起您这段时间在这里做什么，请您诗诗啊，其实小九是时候找个道侣了。你看，起码能帮他收拾这屋子呀。
我们小九何须依靠他人？更何况，他才962岁6个月零15天。啊！四师姐、五师兄，你们怎么来了？我刚出关，陪你师兄来看看你。小九啊，你是不是对？师妹，你没事老去小琼峰干什么呀？布阵炼丹呀。作为回报，小兽兽还送了我一些能代替酒的好东西。判断准确。反正99师叔所知有限，让他如实相告，应该能解开今日的误会。至于融仙丹，虽然炼成了，但服用此药的前提是，师傅必须扛过第1道天雷。如今渡劫期临近，师傅出关频繁，心境不稳，万一……所以师兄，你让我砍树的另一个目的，就是制造第2套渡劫方案的这个法拉，法野鸟笼，你不要小看我在9年义务教育下的成果。此物在师傅渡劫时自有妙用。如此看来，此次师傅渡劫定是万无一失。这是师傅的天劫。师傅不在山中，师傅此时不告而别，他定是怀着必死之心离开的。师妹，走，先找到师傅，必须将融仙丹和法野鸟笼交给他。被这雷光击中，你们会灰飞烟灭的。师妹，你在这里等候。师兄，师傅会活着回来的，对吧？会的，一定会的。师傅。长寿，为师天劫将至，你来凑什么热闹？快回去！弟子有办法助师傅渡劫。为师的状况自己很清楚，你快带着灵儿回去。今后小琼峰就交给你打理了。我之前已央求过几个相熟的同门，平日多来帮扶。师傅怀有必死之心，定会被天道认为道心不稳，怕是连第1道天雷也不能度过。
为师让你回去，你没听见吗？你平日的谨小慎微去哪儿了？这天雷不比寻常，以你的修为，一击之下必死无疑。到那时，你让为师如何心安？还有灵娥怎么办？谁来照顾你师妹呀？师父养育弟子，教导弟子100年，并引弟子入道，多年来从未有过苛责。弟子现在唯一能为师父做的，就是在天劫下为您挣得一线生机。你这又是何苦啊？仙门怎么走？多谢。等等，现在想来，这雷云虽有压迫感，却非天威，所以刚才不是师父的天劫吗？为师也是第一次渡劫，没经验嘛。都是乌龙。人家分明是青色的苍龙，怎么能说是乌龙？乌龙是黑色的。看那条苍龙的仙韵，修为已至天仙境。龙族一向隐居深海，与人族少有往来，而今竟派如此高手到渡仙门，恐怕会生变故，还是小心为上。来者止步！此乃我渡仙门地界，休要擅闯！嫡喜，众弟子即可，随我迎敌。啊！门内出事了，快回去增援！这么快就动手，龙族想做什么？本将乃东海龙宫水军大先锋，特奉王爷前来。渡仙门主事之人，速速出来接旨。结阵。刚修成天仙，就敢来我渡仙门撒野，活腻了不成？师父，师父，师父，是叔祖。忘情上人。忘情，你便是渡仙门掌门？
贫道不过门内散人罢了，见你这小龙太过无礼，才出来教导一番。放肆！哼！连人士也开始着手。忘情伤人的3元玄火功法真绝妙，若能习得1、2，无论炼丹还是强身健体，都大有助益。这人族的3元玄火竟强横至此，法力深不可测。你当明白，如今早已不是龙族欺压百族的时代。自祖龙掀起战火，震碎洪荒起，尔等便已业障缠身。贫道奉劝你一句：知止，长止，方回正途。好个道貌岸然的渡仙门！先是打着除妖旗号闯我东海之滨，伤我水军虾众，如今又对龙族如此不敬，我定会禀明龙王陛下，不日便骑兵马踏平你这小小仙门。东海之滨，忘情上人，此前降妖历练时，小琼峰弟子兰陵娥为保护同伴，情急之下伤了一些虾妖。小琼峰，长寿师兄的师门。师兄，我是不是闯下大祸了？人呢？虾妖怎么突然变成了东海水军？事有蹊跷。师兄，误伤东海水军的罪业，渡仙门定会查明缘由，倾力偿还。只是东海之滨乃五部洲交界处，有百族共享，何来闯入一说？看来是龙宫静守东海太久，让你们人族炼气师忘了。早在远古，龙族便已将东海划为属地，东海之滨亦是龙族门户，怎容人族随意踏足？龙王陛下谕旨，3日后召开东海大会，东海之滨归属何处？届时自有分晓。若龙族霸占东海之滨，就等于彻底掌控了通往五部洲的交通要塞，威慑百族。恐怕从布置虾妖之乱到召开大会，都是龙族的算计。龙族避世多年，此番大动干戈，只怕难以善了。将军使命既已完成，贫道就不远送了。忘情上人，不愧是破天峰战力第1的剑修，强者的世界也太威风了吧！我要是成功渡劫，会不会有朝一日也能这般？师父。师父雷劫已至，必须马上回小琼峰，启动避雷方案。好可怕的威压，根本无法抵御。此乃大道天威，
有人要渡劫了。你们暂且退避，莫要被天劫冲杀，神陨道消。劫云在小雄峰方向，难道是奇缘师兄？他道基残损，如何敌得过重重天雷？师兄，这次是真的天劫，没错吧？根据云的面积和厚度计算，大约有4道天雷。这么多！天雷就要落下，你们别管为师了，都回去。把为师关起来做什么？这是何物啊？一种抵御天雷的法宝，名唤法眼鸟笼。师父待在里面，不要走动，不要接触围栏。快走，别白费力气了。天雷不会被任何法宝阻隔。法拉第老爷，科学壁垒就靠你了。成功了！我没事，天雷也消失了。这笼子竟如此神奇！怎么办？法眼鸟笼毁了。挡住了第1道天雷，也算不错。接下来只要让师父服下丹药，就能平安渡劫。师父身上怎么没有丝毫仙灵气息？难道是因为没有正面承受天劫？糟糕，没有仙灵之力，师父服下融仙丹的瞬间就会形神俱灭。天劫本该由渡劫者一力承担，容不得投机取巧。剩下的天雷，让为师自己来。仙灵气息出现了，师父，弟子有宝药可助您渡过天劫。莫要浪费，留着你和灵娥渡劫使用。师父！您的道基尚未修复，连受2道天雷已是极限，不可勉强。道基又如何？既是天命所为，贫道愿赴死一搏。天道，我绝不会躺在地上求饶，徒儿们就在一旁看着。哪怕他们的师父不中用，不能像忘情上人一样给弟子庇护，贫道也要站着死，给他们最后的荣光。这就是人族炼气师的气概，也是贫道的
向道之心。不好，师父想要以身殉道。长寿！弟子与师妹千辛万苦炼制宝药，只求师父活下去。你这是干什么？快躲开！百年教养恩情，弟子心中早已将师父视若父母一般。为人子女，如何能眼睁睁望着至亲消陨？师父，为了我们活下去吧！为师尽全力拼这一次。来吧，让贫道见见最后一道天雷。我怎么化掉了？道祖在上，这是什么情况？劫运无常，唯道心坚毅，得天地西归。来吧，让贫道见见最后一道天雷。师父他……等等，再等等。
溶解肉身，却让元神飞升成仙，这是如何做到的？解身得道，是冰解，冰解化浊仙。浊仙虽修为远不如正常的元仙，最高只能到真仙境，但以奇缘师弟亏损的道基来说，这的确是天阶下唯一的活命之法。恭喜奇缘师弟！太好了。容仙丹。回众与上人，望请上人，东海除妖之事已查清，当年确有下妖为祸。柳师侄带领弟子前去除妖，兰陵娥利用断魂丹重创下妖，在场并无旁人，更没有所谓的龙宫水军。倒是错怪他了。东海除妖之事已过去2年，他们为何现在才约定东海大会？可见划分东海之滨只是一个借口，他们并不想要土地。听闻近日龙宫有叛党生事，他们在此时约定东海大会，是想彰显威严，树立霸主形象。不错，东海之行必不太平。九乌，你挑一队机灵的弟子，随我们一同前往。届时若有表现优异者，可奖赏破天峰秘籍。弟子领命。渡仙门道成无为经，还能另外奖赏破天峰秘籍。怎么样，东海大会考虑一下？若能得到3元玄火，对我渡劫确实大有裨益。弟子修行尚浅，恐怕要辜负师伯美意了。师侄谦虚了，我知你精于炼毒。你之前给灵娥炼的那个叫什么丹来着？容仙丹。若我所料不错，你先是去北周找到了容仙丹的重要原材料，又设计获得了万长老的千毒百金炉，最后又哄骗小九为你炼制。我说的可对？这……师兄，怎么办啊？快想想办法呀！果然瞒不过师伯，长寿确实炼制了容仙丹。师兄，这是弟子的炼丹笔记，详细记载了容仙丹的配方及炼制流程。因师父道基有损，弟子不忍见师父命丧天劫之下，于是铤而走险，炼制禁药。唉，完蛋了，九无师伯全知道了。这就是暴风雨前的宁静啊！救命，太窒息了！啊，师兄！啊！师兄！啊！他顿悟了。半虚六阶，好小子！我竟然又顿悟了。什么情况？罢了，容仙丹一事我可以不追究，
但东海大会你必须去。否则我治你一个私炼禁药之罪。第四领命。师兄，这到底怎么回事啊？融仙丹主要成分：3经碧波蛇舌头。我故意将错误的炼丹笔记交给九巫师伯，因此他断定我有心无力，并没有炼制出真正的融仙丹。那刚才的顿悟，顿悟是真，修为是假。龙宫举办的东海大会，主要是为了借东海除妖之事大做文章。你们作为随行弟子，需龙宫弟子以守类攻类的方式夺宝，届时龙宫定会找机会刁难。你们是当代弟子中修为最高，或是最为机警之人，需沉着应对，不可使我人教风度。是。长寿，我近日听闻一偏方，可以治疗心魔。多谢师叔美意。弟子这心魔已持续了数年，只怕……我还没说什么办法呢。万一有用呢？师叔请说。那就是以毒攻毒。师叔不可！我看你和灵娥相处就不会有这心魔，我可是费了好大劲儿才找来办法，你不许推脱。原来99师叔在忘情上人面前这么紧张，倒也有趣。不过，为了避免99师叔再靠近我，得想个办法转移他的注意力才是。这是魔方，我教你口诀。这样。哇！长寿师兄，我可以玩吗？当然可以。倒是有心了。糟糕，这个洞，有毒识破我了吗？他是故意的吗？我要不要抽搐？有毒，你不要靠近我！欢迎众位仙家光临第1届东海大会。继二太子敖乙殿下10岁寿辰典礼的现场。众羽上人与忘情上人，请往品仙台洽谈，其余弟子去宴客区就坐。
哇，龙宫可真气派。是啊。啊！风雨术，风雨术不仅是一种传音艺术，还可以自行接纳周遭讯息。优点是不会耗损神魂之力，缺点是各类讯息一拥而入，需要甄别。刚才究竟是谁在暗中观察毒仙啊？就是他了，看上去不像是普通人族子弟。他看我干什么？难道是察觉了我的风雨术？哎呀，不应该啊！风雨术不耗神魂之力，并不会惊扰对方。算了算了，保持低调。众所周知，我龙族历史悠久，自远古以来便是百族中的佼佼者，底蕴丰富，高手如云。为增强人龙友谊，我们特设弟子打擂环节，并以龙宫珍藏多年的先天灵宝作为彩头。也就是我龙宫实力雄厚，才愿拿出如此宝物，众弟子需踊跃表现。这龙族就爱搞些假把式，宣扬威风，谁不知道龙族如今的困境？慎言。龙族现状的确堪忧，经龙凤麒麟三族大战后，龙族气运折损，大不如前。如今天道大兴人族，道门三教盛行，他们却好似还沉浸在往日迷梦中。我宣布，第一场人龙打擂正式开始。你与本太子切磋一二。我宣布，第一场人龙打擂正式开始。我方派出的第一位选手，就是今日的寿星龙族二太子殿下。二太子！此人竟是龙族二太子敖乙。这就是10岁的二太子。今日就由我们的寿星二太子殿下，找一位仙门良才切磋一样。等等，他为什么一直盯着我？不妙。你与本太子切磋一二。殿下是不是看错人了？那人才反12阶，是这仙门里最弱的人。殿下，选那个女子，还有反虚8阶。这是殿下的策略。首战要赢得有气势，才能彰显龙宫威严。当然得选个最弱的。这小龙路子这么野。长寿才刚突破到反虚2阶，怎么打得过龙宫一个归到6阶的？这反正是要羞辱我的仙门。二太子，你是要与我长寿师侄切磋吗？不错，让他上场吧。欺人太甚！此战绝不能赢，否则比试时气息稍有不稳，就会突破到归道境巅峰。
随之而来的便是成仙天劫。你，二太子，长寿自知修为浅薄，不是您的对手，还请殿下另择他人。师叔，弟子愿带长寿师兄上场。我就选定你了，如此推脱，不如让你们师门仙长直接向龙宫跪拜认输。二太子此举有些不妥吧？他的修为境界和我们那位弟子当日你渡仙门弟子伤我龙族水军时，也没见尔等顾及境界差距。龙宫竟不惜将那群东海叛党认作自家水军，也要给我渡仙门难堪。这场比试恐怕是推脱不了了。你好好叮嘱那弟子一番。长寿，你便与他过几招，万事以自身为重。我渡仙门的面皮，无需弟子流血去争。这句话似乎隐含深意，不用流血去争。流血争，这是让我尽力，即便无法获胜，也不能说得太难看。唉，看来只能硬着头皮上了。这次比试以水莲台为界，退到外围即为认输，双方点到为止。且慢！怎么了，二太子？你我不如转个文斗？废话太多，看打！龙宫大佬云集，稍有不慎就会暴露，必须速战速决。九龙探云步，以火为引，赤焰化蛇。此招虽展现出了小兽兽反徐二阶的极限实力，不过以二太子的修为，应该轻轻松松就能夺。啊，打中了！二太子大意了。反正不管怎样，小兽兽是赚到了。连殿下的仙甲都没破开，这蛊惑也不过如此。殿下注意躲避呀！二太子轻敌失了先手，接下来定会谨慎对战。长寿再想伤他就难了。好厉害的符法！再来！趁现在降低术法威力，只要这个敖乙一反击。符引旋风，起！这怎么可能？干得漂亮！哼，有什么好得意的？等下就让尔等见识一下我远古最强的正的实力。小兽兽，一鼓作气，好好在台上展示下什么叫楼外有人。这不应该啊！到底哪里出了问题？不对，他想输，但为什么呢？这位二太子怕是想故意受伤输掉比赛，好借此让龙宫对渡仙门发难。眼下若想解此困局，并保住渡仙门颜面，最好是让长寿打成平局或惜败给二太子。长寿绝不能赢。不愧是天心的高度和眼界，竟能看破背后这样歹毒的奸计。高贵的龙族啊，为何到了现在还是不明白？我们早已不是最强的了，
龙族引以为豪的术法招式，在人族面前不值一提。所谓的远古霸主，都只是过往。这一次，我会彻底打醒你们。只是，若龙宫真的想用敖乙受伤来生事，为何非要选择我这样一个最弱的弟子？躲不掉了。奇怪，此拳并无太多威力。无论如何，先设法退出水莲台。你这是一点机会都不给我呀！不过，我不会让你得逞的。好强的后劲！这场比试还没结束呢。我都被打出台了，你竟然还不放过！殿下不仅招式精妙，连武德都这么高尚。这怎么看都像是要把小兽兽拉回去痛扁一顿啊！不过刚刚那招真的隐藏了后劲吗？为什么我看不出来呢？长寿尽力了，现在也顾不得我渡仙门颜面了。长寿，无论如何，必须输掉比试。哪怕输得难看也无妨。是时候展现我精湛的演技了。接下来，一决胜负吧！我会让你领略到龙族真正的手段。去死吧！无影震雷，妙法归一。我要用这记耳光告诉龙族。如今，天有圣人，一直可屠龙族；地有人族，其势浩然不可挡。若还不放下所谓的高贵，寻找真正的出路，那等待我们的只有死亡。醒来吧，龙族！醒来吧，那些沉醉在远古美梦中的同族们！这么狠，完全不留余地。你不要低估本太子的决心。不是你死，就是我亡。若长寿赢了，那这次的麻烦就大了。殿下，龙族的威严靠你来维护了。啊！脚跟挪出边界约有1寸，渡仙门出啦！啊！殿下好帅好帅呀！长寿师兄输的也太难看了，果然还是输了。你们殿下一个脚都踏出来了，你这分明就是黑。长寿果然是可造之才，深谙输赢之道。我就知道，身为这一代中最强的龙，殿下是绝对不会输给人族的。
既然战局已定，那是时候谈一下东海之滨土地划分的事。殿下放心，此战我龙宫必胜无疑。既然你们还有异议，那就接着打。还不死心？虚策，不由自主就挡住了。这攻击看似朝外，实则是将力道回转自身。难道他想？即使没人懂得本太子的决心，我也绝不放弃。哪怕是自镇元神，你终究还是输我一筹。完了！敖乙千方百计要输给我这个渡仙门最弱之人，是想反向羞辱龙族，从而扭转族中不良风气。只可惜，没人明白他的心思。抓住他！不妙，我的境界快压不住了。混账！竟敢伤殿下元神！弟子修为不过反虚境，如何能伤人元神？还请诸位明鉴。突破的感觉越来越强烈，快被成仙天界锁定了，得赶紧离开才行。谢将军，他说的不错，殿下是因为自身法力太强，运转时出了差错，才震伤元神。多加修养，便可痊愈。不愧是殿下，法力竟强横至此。快带殿下回房休息。我可没有说。陈董，祖龙血脉绝不会输。谢将军可别说了，给你们二太子留口气吧。等等，我也可以装伤退杀。长寿师兄，你的伤势如何？啊，无碍。哎呀，伤成这样还逞什么强？那二太子实在太过分，摆明要欺负人才故意选了长寿。玄雅，咱们一会儿为他报仇，让那些龙子龙孙知道渡仙门的厉害。长寿师兄，你的伤势如何？无碍。哎呀，伤成这样还逞什么强？那二太子实在太过分，摆明要欺负人才故意选了长寿。玄雅，咱们一会儿为他报仇，让那些龙子龙孙知道渡仙门的厉害。收敛一点。龙宫那么多天仙还在看着。长寿伤势颇重，九九师侄速送他回渡仙门养伤。不可以，万一途中突然渡劫就麻烦了。啊！弟子斗胆，请师叔留下，让弟子独自回门。东海大会波诡云谲，每少一人，仙门便多一分危险。若因弟子之私而令师门陷入险境，弟子万死难辞其咎。长寿，你……长寿师兄，当真是大仁大义的君子。如此，便依你所言。小九，将3元玄火传给他。喏，师傅让我给你，这功法能强化神魂和道躯，对你养伤极有好处。总算到手了，渡过天劫的把握又多了一成。多谢忘情师伯祖。这个小辈
倒是十分稳重，不知几位仙长是否也同他一般，能稳妥地了结东海事宜？接下来，龙宫的对手是我。我儿，你元神未愈，不可妄动。母后，放我出去！孩儿想拜师渡仙门，修行圣人道法。龙族之法可是不够你学，龙族之宝可是不够你用。那渡仙门在道门排名不过中下，有何资格教导远古龙族？可是，此事不必再提。当年道门阐教收了一条孽龙做弟子，放在池子里观赏，这般羞辱，龙族如何能忘却？我儿啊，你还是静心养伤吧。谢将军，务必看住二太子，伤愈前不可出龙宫半步。是。母后，你不懂，只有我这个二太子败在小小渡仙门，才能撕碎龙族扭曲的骄傲，找到挽回龙族气运的新出路。渡仙门，我去定了。劫运已经开始聚集了，来得这么快吗？此处距离渡仙门5000里，距离东海逾万里，龙宫应当探查不到天劫的动静。糟糕，妆化了！果然，易容术和幻形术还是容易出差错，再加上防水特效妆，才算3重保险。这个岛屿虽然足够隐蔽，但结构复杂，藏身之地反而太多了。不妥。这里构造简单，不会引起旁人注意。海流有点不对劲。海下竟有洞窟，还有天然的逃生通道，倒是个渡劫的好地方。哇！谢将军想看住我，做梦！本太子6岁便已掌握我族万里引宗术乾隆诀，待我抵达渡仙门，就当众拜人族为师，让龙族颜面无存。哪来的道人？莫非他探查到我的存在？龙族秘术乾隆诀已经落后至此了吗？不行，不能让他暴露我的行踪。
不对，我吃的是什么？药！啊！龙宫居然在此设伏，好险，差点中计了。幼龙抗药性都这么强，看来软仙散还要改进配方。符阵，水源惊天印。好快的盾法！狡诈的人族，偷袭！快下毒！不对，是酒。这声音是敖乙，他怎么跑到这里来了？难不成他打算到道门拜师，继续刺激龙族？符咒，一旦有人对敖乙下杀手，就会被符咒锁定元神，遭到龙族追杀。万一龙族发现是人族袭击了他，事情越闹越大，牵扯到我的天劫就不妙了。既不能灭口，又不能放任这个隐患，哼，那就只有物理性洗龙灭迹。漂洗式。滚筒式。甩干式。很好，残留的指纹、药物、纸人、法术痕迹都已清理干净。哼，敖乙，你我就此了断因果，往后莫要再见了。找到了，殿下在那里。殿下，殿下！不要过来！不要靠近我！人族
太可怕了！火星遁法，水遁。不愧是大道之力，容不得丝毫伪装。土遁。木遁。金盾，还好前些年为了防止意外，多准备了几处渡劫地印记。成仙天劫终于要来了。从师父的渡劫经过来看，表成仙也是一个重要的步骤。道门弟子李长寿，惊起苍天。弟子诚心立自身之道，称无忧之仙。天苍地明，我道常宁。感念苍天落下成道之劫，降成仙机缘。这样算是礼数周全了吧？好强的道运，难道这就是天道的回应？洪荒无量，劫灭生，唯道是存。李长寿，让吾看看你的道。仿佛成了一个遥远的梦，短暂且美好。蓝星，我的家乡，一个再也回不去的地方。封神演义中，天道为完善自身，命道门三圣牵压封神榜，三教弟子因而卷入商周交替之乱，死伤无数。天道的完善，必须以生灵涂炭为代价吗？多年来，我一直利用计算机集群技术，不断融合东西方哲学，试图探索出一条适合众生的新秩序。成功了！6年了，
我终于做到了。这破答案要解密6年，我教你这电脑有屁用！这是我来到这个世界的第129年。眺望洪荒的未来，天道为完善自身，必会开启封神。仙人一旦死后封神，便会被剥夺自由，丧失自我意识，彻底沦为天道的棋子。这根本就是一场劫难。为避免卷入封神大劫，我已暗中筹备数个方案，而眼下劫云来了。韩芷，此次随为师前往截教道场讲经布道，感觉如何？师傅，汉芷今天终于见识到了我教弟子众多，人与妖混杂，好热闹。不知和龙族的东海大会比起来，哪个更热闹？龙族向来骄傲自满，你可不许学他们。你天资聪颖，颇有悟性，为师相信，不久后你就会迎来成仙天劫。师傅，上次您夸赞的那位弟子已经殒命了。不夸了，不夸了。快，有人渡劫！快，韩芷，这是观摩天劫的最佳时机。渡劫好像已经结束了耶。我这是成功了。师傅，他要飞升了。这大门后便是仙路吧？不错，依我看，他潜力无限，马上就要飞升成为天仙了。这位不知名的道友，你自求多福吧。成仙，成道，这就是仙路，这就是。等会儿，什么情况？为什么只有上半身变为了仙躯？现在该怎么办？主动结晶，让上半身飞升，下半身也很重要啊！又不是跟练辟邪剑法一样，有些东西能说不要就不要了。且慢！莫非是天道错判了我的实力，以至于没有降下足够强度的天雷，导致我如今只有半身仙躯的情况？等等，莫非……果然是火德玉遮蔽了天道。火德玉防推算，可以防止被人推算修为、来历。丢掉。
名弟子今请苍天，渡劫之变数实非弟子有心算计，恳请苍天令弟子修行不易，再上天劫。也请苍天允弟子换一渡劫地，以免不测。好在此前为防渡劫有人捣乱，特意多选了几处渡劫地。厉害的劫云，是排行第2的九霄神魔劫。天道真是被我激怒了，麻烦大了。法野鸟龙虎，看来此人多数要死在天劫之下了。看来此人还有一线生机。三元玄火，不更。不更，人族先贤神龙所传，所形成的果子可以形成某种阵势，以作抵挡。最后一道天劫不对劲，奇怪，除了天劫，好像还有其他东西。不急，在此地看看他能否撑过最后一道，理应是撑不过的。完美度过最后一道天劫，师傅，您的嘴真是堪比天道法器。成仙，成道，这就是仙路，这就是竟能撑过此劫，咱们可过去结交，说不定他就要直接飞升天仙。这，等会儿，什么情况？师傅，你快别说话了！哎，是天罚，天道判定此人有违常理，降下天雷责罚。不讲武德！
青莲道花，便是师傅您说的道门标识吧？3朵道花分别代表精气神，花瓣越多，则道基越圆满，潜力越大。历经此劫，我的道花瓣数由27瓣修至81瓣，但最后一道天罚让道花有了不小的损伤，我得赶紧找个地方疗伤。嘿，道友，吾师徒乃截教金鳌岛炼气士，无名元泽，无名寒指，特来为道友祝贺。金鳌岛寒指，难道是在封神大劫中死于大神鞭下，魂归封神榜的寒之仙？绝不能与大劫之人有任何牵扯。哎呀，恭贺道友飞升天仙！跑！往后修行之路必定顺遂无比，还望道友入我截教。师傅，可惜，连道友的脸都没看着，就错过了。放过这位道友吧。仙路缥缈，世事无常，大道千载，终须自渡。万般因果，方显机缘。道花修复期间，不可随意移动。这渔夫倒是个绝佳的修炼场所。好大的鱼！好吵啊！为什么要打扰这是海神。从鱼肚子里生出来的海神，海神，海神！快把海神从寨里好生供着，通知巡寨全体寨民，大建神像，拜坛祷祝。哪里来的海神，也敢和本女王大人抢地盘？女王大人，雄寨之事便交给属下吧。此寨地处南山湖州西南部，位置偏僻，寨民多以捕鱼为生。奇怪的是，寨民们都像吃了猛汉药一样，神情几乎都非常壮硕，吃食也都很正常。奇怪，莫非是祖传体型？这真的是人类会有的体型吗？好大的石像，竟然真的被他们打起来了！我又不是真海神，
只要一直假装不能动弹，也就不会有人再信海神那一套啊。海神像也就变成了废石像。我还是尽快修复青莲道花，早日离开此处。不愧是我从鱼肚子里偷出来的海神，闪闪亮亮，看上去就很灵。道花总算彻底修复，我可以隐藏修为，模拟出魏成仙的模样了。得尽快了断与熊寨的因果，别惹上什么是非。好这么妖气！寨主，快看那边！海神庇佑，一定会平安无事。没错，海神会保护我们的。西方二圣超凡祖，玄中妙法，传福泽。寨主，这是。快看，那些人是神仙呀！是神仙。西法二圣是什么？与我们熊寨的海神里业吗？此乃我西坊教大教主结英圣人，二教主尊提圣人。诸位与我西坊教有缘，二圣算到此方有难，特遣我等前来降妖除魔。西坊二圣，可是与道门三圣、圣母女娲并称道祖门下6大圣门弟子。不过与其他4位亲传不同，结英尊体只算近门弟子，这才被分配到了贫瘠的犀牛贺州。据说结英尊体当初为了成圣，曾发宏愿要振兴西方，打造世间净土，于是创立西坊教。如今道门3教日渐鼎盛，西坊教却因为地处偏远，门下人丁稀少，与道门的差距越来越大。西坊二圣便开始推行广结善缘、招贤纳才的策略。但西坊教弟子不远万里来到南赡部洲，对付一个刚刚出现的妖怪，时机会不会太凑巧了点儿？看来你们的海神不怎么灵啊，还得靠我等出手。你胡说，海神会显灵的。让二圣庇护我们！别听他们的！还犹豫什么？你们想被鱼妖吃掉吗？这鱼妖杀孽极重，已然业障缠身。从妖气来看，约在真仙境，修为远在那群西坊教弟子之上，但他却只出招示范，哪里出了问题？摄神珠，摄取元神，让我看看你元神的记忆。
到底想来熊寨做什么？这次你的任务是袭击熊寨，你不是最喜欢人肉吗？只是记住，你最后一定要被我降服。原来都是一伙的。这鱼妖就是西方教豢养的大妖。西方教一边养妖害人，一边派弟子表演降妖除魔的戏法，就是为了吸纳更多门徒，壮大西方教。这可是两教之争，涉及西方2圣和道门3圣，一共5位圣人，好大的因果。门徒席间，我得赶紧溜，千万不要回头看。生灵力还是没啥用，快来拜圣人老爷！不，相信海神大人，他一定会救我们。西方2圣，救救我们！救命啊！救救我们！救命啊！孽障胆大包天，西法2圣在上，请赐予行当力量。文杰，我本来就不是海神，不应该掺和这些是非。是那个女孩太天真了，不是我的问题。2圣，求救我们吧！海神大人，求求你，快显灵吧！自研毒药，教人施约。灵感来自于知名童话故事《一颗极刀撒布》。嘿嘿。人在此偷袭本尊，好一血的毒药，发不出声音。迷药升级版，注射型软仙散，1针立马晕，2针双保险。紫炎符阵，3元玄火剑阵。永不相见，莫再转生。这个鱼妖找对了，演得太逼真了，下回还找他。咱们熊寨能不能入西方教，供奉2位圣人？当然可以，往后尔等就做我西方教弟子，
西法而胜！西法而胜！西法而胜！你们怎么可以背叛海神呢？西法而胜！老师不要怪她，我妹妹年纪小不懂事。无妨，不如让她随我西去，接受圣人指点，定能将她度化。我就这一个妹妹。哎呀，这可是天大的好事！这么雄壮的小姑娘，鱼妖一定很爱吃。这哪是渡人往西，分明是送人归西。跟着他走，可就变成大妖们的口粮了。这么厉害，难道真有什么海神在助他？我说过，我们寨的海神是最强、最灵的。妹妹你怎么变得那么厉害了？刚刚身体里突然出现一股神奇的力量，一定是海神大人显灵了。赶紧跑，趁没有人发现。等等，熊寨里还有一个我的神像，万一被西方二圣看到神像，找到我头上，发现是我破坏了他们的计划。在下并非海神，特此备下薄礼，以谢贵寨收留之恩。令符炼器士入门手册若干，少年强则雄寨强，无需求仙拜神，自可修炼兴寨。他虽然不是海神，但他是英雄。我也想成为他那样的人。现在立刻马上回到道门的地盘。西方二圣只是道祖的记名弟子，我道门3位圣人老爷却是正统的亲传弟子。道门3圣罩着，就不怕那西方二圣了。能拜入道门回响渡仙门，真是一大幸事。昏皇太邪恶了，人心太复杂了，因果太害人了。以后还是得贯彻在小雄峰老死不外出的方针。
此前龙族二太子为立威重创长寿，如今玄雅击败众龙族高手，也算为长寿出了口恶气。出来这几天，小琼应该没事吧？走前叮嘱师妹要好好休息。师傅刚成周仙，应该也在闭关。师兄，你终于回来了！到底是谁布下了这连环困阵？究竟有何算计？啊，这字有些眼熟。还请不要破坏此地的一草一木，此路通往一处没有隔音阵法的空地。难道还留了出口？没化血可以不血，怎么控制不住就上头了？当初在丹房外设立体复合型组合大阵，是为防止有人发现我司令禁药融仙丹。没想到把师傅给坑进去了。幸好师兄早在阵中准备了待客间。现在来说说师傅为何会在阵里吧。我发誓，我真的叮嘱过师傅不要靠近丹房，但他可能在想信的事，没听到。师傅在外根本没有朋友，连朋友都没有，师傅真的好惨心啊！心有落款吗？好像是晚江影。啊，师兄，你知道这个人吗？他是钱师伯，还是师父青梅竹马的师姐，本来也许是我们的师母。能看上师父这么认死理的人，晚师伯一定是一个很好的人。但为什么他没成为师母呢？900年前，晚师伯还是咱们渡仙门的门花，在门内拥有很多爱慕者，而其中有一人因苦追10余年不得，便迁怒于师父，暗中偷袭，致使师父道基损毁。前场失意就背后下黑手，活该他一辈子单身狗，难怪晚师伯看不上他。后来，晚师伯为了给师父寻找修补道基的宝药，便离开了渡仙门，自此再无音讯。师兄，你说晚师伯是不是找到了宝药，所以才约师父见面？这阵是我设的，此计确实是我的，但我为何全无记忆？难道我所经历的都是假的？师姐，师弟，这次门内大比你是第14人，进步不少。师弟，你在门内好好养伤，我一定会为你找到修补道基的宝药。师姐，不要走，不要走！师父这是道心失衡，生了魔障。
道基残损，心爱之人离去，挣扎半生只修成一个拙仙。你的过往还真是凄惨啊！你是谁？你我是同一人，境遇却完全不同。我的过往里，这些都没有发生过。我的道基没有毁，世界也没离开。没错，但世上只能有一个起源。你认为谁活着更好？那么，只要我不在了，一切都会是最好的样子。只要我不在，只要我不在，只要我不在。静气凝神，心念归一。长寿，灵娥。为师好像见到师姐了。师父果然是被那封信乱了道心，生出心魔。你们怎么进来了？朕呢？我师兄很不烦这件事，要报复他。这是弟子设计的，但弟子就是用来防贼而已。防贼？小春风穷得叮当响，哪来的贼？朕就要对贼不贼牢！为师有要事得出门一趟，小琼峰暂由你打理。先稳住心。师父，晚师多年未回，门内应该已经将他从小琼峰除名了。安门归等于叛出师门。师父身为一峰之主，若与他私下会面，该如何向长老们交代？那你说该如何做？师父，隔绝大阵已开，不会有人打扰您给婉师伯写信。师兄。师兄，你真要去给师父送信啊？万一……最坏的可能就是婉师伯已经遇害，这封信是有人要引师父外出除掉的。啊！师兄，你是不是已经有怀疑对象了？不错，此人就是毁掉师父道基的那个情敌，如今就在新王宫。一个武力仅次于九次九仙所在的破天峰，但财力第一的封侯，门内不会因为小泉风穷便任由他封欺负吧？事发时并无旁人，门内无法判定事情经过，只能略作惩处。我本以为这段恩怨已随婉师伯的离开就此了断，可没想到，如今师父修成浊仙，更有望突破真仙境，对此人便是一种威胁。如果信的是真的是有人在背后算计，那么他的嫌疑最大。师兄，这人是仙宁峰峰主的弟子快思。原来是他，他不是已经修到真仙境巅峰了吗？师父却因为他苦修900年才成浊仙，还险些惨死在天劫下。我会盯紧此人，一旦发现此事与他有关，那么我会连同当年的恩怨一并清算。
此外，赴约途中也有风险，还需增加底牌。师兄，这是要干什么呀？此物名为侧感石，涂上寒色花的枝叶，遇到神石就会变色，可监察是否被窥探，以及窥探者的修为。这杀小纸人不也能干吗？给你增加点参与感。哦，这丹炉里炼的什么药？天仙版软仙散。为蒯司这个真仙准备这么高品质的药，有点浪费啊。真仙进去天仙境虽远，但万一人家是个隐藏大宝。再者，仙灵峰善炼器，若蒯司有厉害法宝，一刀下去999。稳妥考虑，还是按天仙境应对，有备无患。这段时间你就和师父闭关不出。魏师兄实在太稳健了。可对方若见赴约的是你，改变计划呢？所以，我绝对不能露出破绽。怎么刚好碰上从东海大会回来的人，假装没看到。99师妹，你们这么快就从龙宫回来了？别提了，龙宫那位二太子敖乙不知道又发什么疯，所以结束的仓促。不过我师父说，这次长寿对战敖乙有大功劳，我就趁机要了些法术典籍给小琼峰。师兄，你不用太感动啊，回头吩咐长寿陪我喝酒，喝到我满意就行了。这闪避动作这么丝滑，小寿说是身体有病碰不得，你这老头还守身如玉了。多谢99师妹关心，但长寿实力低微，目前还用不到太高级的修炼典籍。都已经在龙宫大出风口了，要是再少些东西，我不就成门内最亮眼的仔了吗？就算不为长寿，西安师兄刚升谪仙，也很需要典籍巩固修为吧？99师妹的好意，师兄心领了。贫道正准备去南州历练，稳扎稳打，提升修为。这风格改变的这么突然，齐元师兄900年来不是一向闭关修行吗？齐元师叔，此次长寿师兄舍命护我渡仙门颜面，玄雅钦佩不已，不知他伤势如何？目前已无大碍，劳玄雅师侄记挂。倒是你这一身伤，玄雅在擂台上把龙宫弟子揍了个遍，给长寿报了仇。报仇？有时你也太冲动了，总要低调啊！龙宫不会把这笔账算我头上吧？玄雅师侄如此顾念同门之意，贫道很是欣慰。是谁在生气？齐元师兄这是不开心了？怎么脸这么狰狞？长寿师兄高风亮节，至仁至善，乃我辈之楷模，能与他相交，是玄雅之幸。别夸了，让我走吧。99师妹，你们一路奔波，还是先回山安顿，咱们就此别过。侧感石有反应，我被神识锁定了。竟然有人愿意花那么多灵石买这个谪仙的秘籍，倒还真是一笔划算的生意。待他抵达南州灵东城，我们便立即下手。根据侧感石的反应，共有3道神识锁定我，2个元仙境的不足为惧。不过真仙境的这位，
如果隐藏了修为，就可能是真仙境巅峰，甚至更高。信息太少，暂时无法确定跟踪之人。也罢，我已经备好了15种应急预案，方便及时应对。这就是信中约定的见面地点。南州不愧是人族气运汇聚之所，都开始追求精神需求了。不过，神识锁定解除，这就现身了。我还什么都没做。依然是你。九屋，师兄，怎么是这个老狐狸？他跟着我，不，跟着师傅做什么？而且那2个元仙境的也消失了，这又是怎么回事？他旁边那人是？不知道，他是在城中与目标碰头的。之前我们一直小心隐藏在地面追踪，没有发现别人，应该也没有暴露。保险起见，我们得掌握主动。有这个法宝在，2人一并杀了也不是什么难事儿。师兄，你怎么会在这里？小九担心你独自外出不安全，托我暗中相护。想不到，师弟，你向来洁身自好，怎么升仙后突然性情大变，往红尘俗世里钻呢？九无师徒暗中相护也是好心，如果他跟踪的不是无理长寿的话，危险！他对师傅十分了解，只要是露出破绽，地盘就藏不住了。怒火之渊也会被惊动的。师兄，你误会我了。吾辈炼气士一心求道，岂会恋慕俗世污浊？我停在这里，是另有原因。什么原因？城中如此繁荣，凡人温饱不成问题。这些人却脚步虚浮，跟恶鬼似的，着实古怪。想不到师弟如此单纯。师弟自梦晚将与师妹近1000年，一直很寂寞。我这个做师兄的，确实不该过度苛责。总感觉他在想一些不礼貌的东西啊。确有一些人阳气虚弱，寿元无多，像被妖族吸食了精气。而里面正好有3个妖怪，1个真仙境，2个元仙境。方才我没能一眼看出，师弟，你的眼力不错呀。我升仙之后，确实眼力有些长进。看来之前跟踪我的，就是这2个元仙境的妖怪。师兄，事关重大，我们是否马上返回门内禀报？师弟何时变得跟长寿一般思虑周全？此事目前只有推测，却无证据。不如先暗中探查一番，若确有其事，咱们联手除妖，护一地清明，岂不美哉？师兄果然是义薄云天。就我师伯轻易就能发现我与师父的细微不同，我必须更加克制，不能越线半分。末世3姐妹加场表演马上开始，走过路过不要错过呀！加场表演。
呢？幕后之人为了引师傅入局，真是煞费苦心。跟九无师伯一起行动就是暗行，竟然抓到了妖怪吸食人族精气的现行。话说这么熟练，他们到底吸食了多少精气啊？你们没中姐姐的万香迷魂物，难道你的修为比姐姐还高？那至少是真仙境巅峰，怎么会跟一个浊仙在一起？妹妹们，先杀了那个浊仙！师弟，保护好这些凡人。好吵，发生什么事啊？竟然还有一个妖怪，难道他有什么隐藏妖气和修为的法宝？掌柜的，他打伤了我的两个妹妹，小兰姐姐，是要为我们做主啊！敢在我店里干？师弟，千万保护好自己。我绝饶不了你！九无师伯应付得了吗？不对，现在好像我比较危险。该死，离得这么近，我要是使出浊仙以上的本领，肯定会被九无师伯发现端倪。也就是说，要用师傅的人设跟三个妖怪对战。一个糟老头子，怎么这么能跑？为了装师傅，我饶命了。没事儿，他跑不了。万飞小可恶已经成了。不妙，情深中竟然暗藏无形水雾，逐渐令人窒息。虽然我本身的天仙境修为足够抵挡，但显然师傅这个浊仙是抵挡不了的。九无师伯，你怎么还不回来？不好，事体有危险，必须马上了结这个妖怪。别以为我拿你没办法。你是千秋狐族？这下可麻烦了。算了，求人和不求己，岂无必就抛你几远？
非销魂物以我的法力驱动，凭你区区一个浊仙，根本不可能破解。听到你的法力低微，大爷绝不会向你们这些作恶的妖怪屈服。1号、2号、3号出动，四人符阵进行离宫。人类总是会被表象所迷惑。请求胡子，蒙圣母女娲硬币素来与人为善，为何你却自甘堕落，干起了吸食人族精气的勾当？要你管！束手就擒吧。我要杀了你！妹妹们，把力量借给我！又来了！万毒噬魂物！光火系攻击就会暴露远超灼仙的实力，引起九无师伯的高度怀疑。但如果任何毒物蔓延，师父的人设是保住了，人就很难保住。不能，千万不能打！师弟，没事吧？这3只妖怪着实厉害，多亏师兄大救。师弟太谦虚了，没想到你竟能和3只妖怪纠缠到这种程度。出门前，长寿给了我许多符箓防身。原来如此。长寿师侄那么多鬼主意，别说原仙遭不住，真仙栽跟头。待他成仙，怕是连天仙都敢算计。你师父的一世英名，我忍了。下在琴上的禁制破了，暗杀失败。奇缘呐，奇缘，你当了900年的废物，一朝成仙还是如此能干。越是如此，我越是留不得你了。
件事，基本可以确定快思就是幕后真凶。他以挽江鱼为名，引师傅前来灵东城，欲买凶除掉师傅。如今快思得知蛤蟆药失败，已在赶来的路上，他最快1个时辰就能到。麻烦就麻烦在9巫师伯。蛤蟆妖身上的业障真多，这狐妖隶属的青丘狐族与人族圣母女娲颇有渊源，不太好办。先想办法引开9巫师伯。不如等他醒后再拷问。附近有个偏僻海边，正合适。行了，你这狐妖为何在人间作祟？与那蛤蟆妖又有什么关联？奴家，您幻想来。好厉害的媚术！好在我常年研习清心咒，问题不大。9巫师伯应该也……九巫师伯，你冷静一点啊！师傅，对不住了。还好有这东西在。这是长寿化的白眉老后符，炼气时修道静心，抵抗媚术，必备良品。好厉害的法宝！哼，竟敢用媚术激我的！还符！趁此时，哎呦！师弟，你怎么了？师兄，我鲜少前往此等场所，刚被蛤蟆妖击伤，又遭遇狐妖媚术，似乎产生了心魔。师傅，你千万别怪我。赶紧休息调养一下。姐姐们，你们死得好惨！说，那个卓仙是怎么杀死你姐姐的？他有什么特别手段？姐姐们已经死了，告诉你这些又有什么意义？那你也没什么留在这个世界上的意义。天仙丹软仙散，看起来效果还不错。稳妥起见，总归要确认一下，杀错人可就不好了。还是
进行下搜魂吧。师傅，果然，快速买通蛤蟆药，欲在此地杀死师傅。师傅，万事不往，令东城百修杀人事件确认完毕。你是什么东西？你沦丧良心！追日破云梭，不愧为奇修，追日破云梭竟还能变换多种攻击形式，学习了。怎么可能？你不是捉仙，你是真仙。错，我是天仙。万无有事，无法转生。我确实没有参与吸食人族精气，不信的话，竟有功德。一般来说，行善带来功德，作恶带来业障。等功德积攒到一定程度，便可获得成圣契机。机缘上佳者，可凭借功德成圣。当今6圣都是以功德成圣，道门3圣以教化取功德，西方2圣以发宏愿取功德，圣母女娲则以造人取功德。但这狐妖身上的功德，这是祖传功德。我族祖先曾在巫妖大战期间救过人族，因此获得功德传至我辈。你们若杀了我，我身上的功德便会转化为你们身上的业障。
师兄，此女虽狂妄，但所言不无道理。只有将她带回门内发落。我出来的太急，没带能收束活物的宝囊。啊，我带了。出门前，长寿特意为我备着的。符箓、宝囊，其原师弟似乎谨慎过了头。这些东西真是长寿师侄给他的，还是说……师弟，不知长寿师侄最近在干什么？师兄啊，你怎么来了？长寿啊，应是在修炼吧？他为什么突然问起我？正好，我来这里坐坐。师兄不去趟赏罚殿吗？小兰之事仍需门内定夺。麻烦了，一定是这老狐狸发现了什么。稍后我自会跑一趟。怎么，小琼峰不欢迎我？那怎么会呢？师兄造访，必令小琼峰蓬荜生辉啊！天亮，请睁眼。昨天晚上死的是99师叔。玩了一天了，每次都是我先死，不玩了。99师叔，你耍赖！我就知道，李长寿呢？他哪里去了？五师兄，你怎么来了？哼，坦白吧，师侄，我早就怀疑你了。跟我玩这一出，怎么可能瞒过我的眼睛？九无师伯，一起玩狼人杀吗？李长寿竟然在这玩什么狼人杀？那起源真不是他假扮的。保险起见，还是用法术查探一下。身世为引，虚实尽显。真是我想多了。哎呀，既然你们在这玩游戏，那我就不打扰了。这就走了？九师伯，好险！还好我身上有火的预防查探，否则方才直接被九无师伯看穿了纸人化身。看来是我扮演的师傅不够像，才引起了九无师伯的怀疑。往后定要仔细观察师傅演习，进一步提升演员的自我修养。这次我与纸人兵分3路，击杀蒯斯的同时，利用九无师伯制造师傅的不在场证明，用99制造李长寿的不在场证明。其中多有风险，往后需好好复盘。只是师傅那边……西元那个废物，为什么只等你花那么多心思？我到底哪里比不上他？你这样心思歹毒的人，也配和七元师弟相提并论？也配和七元师弟相提并论？既然如此，你就别怪我心狠了。师傅，临东城之约也是蒯斯的阴谋，他欲买凶除掉你，后双方因私怨大打出手，同归于尽。你回去吧，为师想一个人静静。婉师伯虽死，但仍有魂魄留存于世，也许师父和婉师伯真能有重逢之日。
道代表金鳌岛来访，与贵门论道切磋，此为拜帖。我渡仙门与金鳌岛同属道门，却应增进交流。看来这一次又要挑选优秀弟子与金鳌岛切磋了，不如……我等想与小琼峰的高徒切磋。小琼峰，门内最弱的峰头，金鳌岛此举何意？难道想故意折入渡仙门？应该是想避免道门争端。小琼峰实力如何，稍加打听便知。金鳌岛获胜面上有光，咱们渡仙门也不算失了面皮。小琼峰有师徒3人，不知道友想与哪位切磋？李长寿。敖乙，他拜入了金鳌岛。龙族一向傲慢，如何会与道门为伍？为了打败蓝衣老道，我要去道门拜师，修习圣人道法。为了重整龙族，我要扬名四海，引领族中弟子拜入道门。扬名计划第1步，洗清龙宫一战的污点。回众女上人，我师兄李长寿修行遇到瓶颈，必死关了。还好准备了避敌计划。着实不巧，敖乙太子不如另择一位弟子切磋。友情玄雅，愿向敖乙太子请教。你是小琼峰弟子吗？不是。那便不行。师兄，我是为了你才不稳健的，不许发我超说。小琼峰弟子兰陵娥，愿向敖乙太子请教。我的对手非长寿道友不可。否则心魔难消。龙宫一战输的是长寿，你为何会有心魔？心魔这种事，懂的人才懂。我给蓝衣老道写了后，哈老道这件事实在丢龙现眼。他既然闭关了，我就在门外等他。这小龙做事这么绝，都开始堵门了。事关龙族兴衰，我绝不会放弃。那就这么耗着吧，看谁熬死谁。我龙族寿命长得很，熬死你还不是绰绰有余。他俩这是要熬死我呀！实在不行，只能唤醒长寿了。哎，启元师弟，你与蛤蟆妖一战后，伤势如何呀？蛤蟆妖？难道是长寿说的快死孤兄杀我那个？好多了，老九无师兄记挂。还好对过口供。敖乙一直赖在小琼峰也不是个事儿，要不夜里偷偷砸晕丢出来。我会被龙族暗杀吧？小妖精，赶紧出关，调整2层伪装。既然突破瓶颈了，便出来吧。敖乙又来找你切磋了。敖乙以渡劫成仙，而弟子不过反虚境，怕是难以取胜。师父，弟子有一个既不与敖乙交手，又能让渡仙门稳赢的法子。
阵法切磋，倒也可行。主，你也太毒了吧！这阵你都破不了，还要敖乙破？唉，师兄，你这次稳健不起来，要露馅儿了呀！长寿师兄，没想到你不仅善炼丹，竟还精通阵法。长寿，你那破阵我进去就晕，敖乙肯定闯不过。长少，此战过后，你定能得到门内重视。快和为师谢过九巫师兄，举手之劳，不用谢。谢你个鬼呀！苍天啊，把这坑神带走吧！只要在不强行冲破阵基的情况下走出这座大阵，便算敖乙太子获胜。请。只能随机应变了。此阵将是我扬名四海的第一个垫脚石。敖乙师弟，这阵法看着并不玄妙，一定困不住你。为兄等着为你庆功。敖乙师叔，自求多福吧。回来了，水灵灵珠，给我封住这连环困阵！竟是生于远古的先天法宝，难怪能阻断大阵运转，令生灵显现。但，冰离剑，给我斩了这方寸之地！又一件先天法宝。敖乙真是矿里有家，只是阵法造诣差得令人发指。我龙族在阵法之道有这么不堪了吗？此阵颇为玄妙。想当初，我也险些出不来。九巫师伯说笑了，这就是最普通的迷阵。师傅，敖乙师叔入岛尚短，所学有限，弟子们倒是学过些阵法之道，想去试试。为师相信你们一定能破阵。好好的师傅，长了一张嘴。我定能破此阵。终归是败了。也罢，贫道这就将他们带出。前辈且慢，我来开。是时候展现我金鳌岛真正的阵法造诣。我居然也迷路了，不能被看出来。我龙族还能站起来！敖乙师弟，为兄来救你了！连天仙都被困住了。长寿在阵法上的造诣确实不凡。长寿啊，这个优秀仙苗，你当定了。谁爱当谁当，不要给我！金鳌岛也不过如此嘛。九九师叔，既然你主动吸引火力了，
一定不介意我再把祸水引向你吧？此阵能有如此威力，99师叔居功至伟。这座大阵一直是靠您浑厚而又纯粹的法力在运转，对吧，师妹？可不是嘛，阵基里的每颗灵石都是您嵌进去的。九巫师伯推荐的就是靠谱。可是小琼峰真的需要真仙指导布阵，就要真仙，就要真仙！真仙？他就是真仙，你找他。师兄，好像是有这么回事。难怪我在镇里一直兜圈，原来是99师妹所拨。是吗？我也没想到自己这么厉害，这大概就是天赋99师叔实力强横，众位道友闯不过去，实属正常，切勿因此沮丧。我输了，道友阵法之玄妙，敖乙领教了。师傅，你怎么也在镇里？为师是来找你们的。如今是我金鳌岛输了一阵，不知小友能否和敖乙师弟再比试一番？当然，绝对不是为了输赢啊，只是想助我师弟摆脱心魔。一个成仙的挑战一个没成仙的，这公平吗？请元泽师兄将我的修为封到反虚境。这倒是公平了。那便再切磋一次吧，莫要让人觉得咱们渡仙门拒战。这熟悉的剧情走向，弟子遵命。敖乙太子，今日与东海大会有些不同，我或许会胜之不武。道友于阵法之道已经胜我，这一战是敖乙强求得来，道友尽管出手。为了渡仙门的面皮，此战必须赢，但如何赢才是重点。好快的盾法！原来胜之不武指的是避开正面交手，既如此，便逼你现身。都炸成这样了还不出来，这人的打法真是一言难尽。总之，敖乙太子拿土遁没办法，承受也算立于不败之地。用盾法避开正面战斗，就算获胜，旁人也觉得是取巧。师兄够稳。伏火破不开他的心墙，得换点尖锐的法器。攻击如此密集，来不及细查此人踪影。再这么打下去，敖乙师叔要被炸成刺猬了。
这是什么法器？一刀砸下去还能喘气吗？敖乙师叔本来就不高。什么？我们认输！输了，我又输了，多有得罪。这次可否算作平局？女王大人，咱们派到南海传教的弟子失联了，让压神的人去查看一下。另外，道文可有异动？听闻金鳌岛正在渡仙门论道切磋，倒是个挑拨道门关系的好机会。渡仙门。长寿道友，不，长寿兄，如此光风霁月，已心有所感。此番回师门，定会好好参悟。敖乙兄客气。叨扰数日，贫道这就回去了。禀众羽上人、忘情上人，人教逍遥仙宗借来传信谕府。见信如晤。近日，阐教云中子与截教多宝道人于中神州起争执，两教弟子到场助阵，我宗调停无果，盼贵门来援，逍遥仙宗锦旗。人、阐、截三教同属道门，阐教和截教多年来纷争不断，都是咱们人教在调停。我们确实该应下逍遥仙宗的邀请，前往平息此事。阐教又与我截教吵起来了，不多说了，贫道这就前往中神州助我截教。三教终究是一家人，今日天色已晚，元泽道友不如在此留宿。明日我派人与你一同前往中神州，平息纷争，如何？这也好。明天你们俩就先回金鳌岛吧。九乌，明日你随元泽道友一行去中神州。是。师伯，这是万凌云长老炼制的腐仙灵魂丹，可用以防身。用时需闭气，以防自伤。你小子有心了。师伯切记，此丹毒性甚烈，非危及生死，不可擅用。师兄，阐教和截教吵架究竟是怎么回事？门内那么急着派人去劝架。这次冲突的主角，阐教的云中子和截教的多宝道人，听说他们都喜欢法宝，只不过云中子喜欢仿造赝品，而多宝道人则喜欢收藏真品。也许是因为法宝，二人吵了起来。那法宝是假的，你的法宝才是假的。总有人嘴笨吵不过，于是很快进入了洪荒吵架的必备流程——骂人。二人都叫来了各自的师兄弟，两人的争吵升级为两教的矛盾。这样一来，作为道门三教之一，从不参与阐截之争的人教，不得不出面调停。逍遥仙宗劝架无果，又发动骂人战术，叫上了咱们渡仙门。
为这么点小事闹那么大？产桀两教的矛盾由来已久，甚至要追溯到两教圣人立教之时。九无师伯前去劝架，但愿别是吃力不讨好。回女王大人，杜仙门和金鳌岛派人一同前往中神州，为产桀两教劝架。产桀两教的矛盾，或许可以升级为人、产、桀三教的矛盾。属下明白了。蚊子也太多了，有埋伏，是隔绝法阵。趁法阵还没彻底结成，冲出去！我赤鸟向来性情温顺，怎会突然出手攻击？事有蹊跷。我赤鸟来势汹汹，带头那只的实力将逼近天仙境巅峰。我虽也是天仙，但不是他的对手。隔绝法阵困住了我们，必须想办法尽快破阵。震雷离火，天使造化，摩天扬雷。天光熠熠，黑影如梭，万影剑阵，去！隔绝法阵破了，妖物太多，分头突围，你们小心！丹阳四品禁制被破，九无师伯出事了。我也联系不上无误，一定是出事了。我现在就去找师傅。长寿，要不是你给的毒丹，我真就见不到你了。
当时究竟发生了什么？九巫一行因是遭到了火赤鸟伏击，2位渡仙门长老殒命，九巫受重创，原则等人不知所踪，金鳌岛也没有他们的消息。火赤鸟，他们怎么会突然对渡仙门和金鳌岛的人下手？此事不简单，这些火赤鸟被我们击毙后，身上闪过一缕血光。我仔细检查过他们的尸身，发现其元神被抽空，早已死去多时。看来他们的元神被操控了。操控元神，竟有这种邪术，简直闻所未闻。后来我虽被师父救回，但性命垂危，好在有麒麟长老出手，才捡回一条命。麒麟长老，常年镇守道藏内殿的那位。他是门内唯一的太上长老，也是门内2大金仙之一。他似乎见过这些操控元神的邪术，不，应该是族群，他们被唤作血赤黑纹。血赤黑纹，麒麟长老，麒麟长老，他们神秘，嗜血，来去无踪。通过吸附他人骨血，从而附身操控。操控火赤鸟的真凶，只是一群蚊子。千万不要小瞧了这群蚊子。远古时，他们曾经用类似的手段挑起了一个族群的内部纷争，甚至引发了族灭。灭族于无形之中。没有任何判别的方法吗？灭一个族群都这么容易，那我渡仙门，近日有血赤黑纹作祟，此纹凶猛异常，请各峰严加戒备。门内也开始戒备血赤黑纹了，这日子真不太平。蚊子。封神大劫之时，西坊教尊提道人手下确有一只蚊子，能够操控他人元神。他害死截教内门弟子，啃坏西坊教镇教之宝。莫非就是这血赤黑纹？血赤黑纹消失已久，此时忽然出现，定有缘由。难道与产劫之争有关？渡仙门与金鳌岛派人前去调节纷争的路上遇袭，显然是有人与其勾结。原则？也许他并不希望产劫握手言和，所以暗中除掉九巫。如果真是这样，原则在重创九巫一行后，应选择将一切推给火赤鸟，反正一切死无对证。但很奇怪，他失踪了。不错，他有可能是畏罪潜逃，也可能是隐藏在暗中伺机出手。真相到底是哪一种？破解谜题的关键在于原则。九巫一行遇袭后，金鳌岛也没有找到原则的下落，可见他并没有死。既然没死，他去了哪里？为什么毫无消息？如果是被俘虏了，俘虏他的只可能是血赤黑纹。血赤黑纹为什么要抓原则等人？如果没有腐仙灵魂丹，九巫极有可能会死，因为同行的2个长老都死了。显然，血赤黑纹是想对渡仙门下死手，可是为什么？产劫2教发生冲突，幕后主使对前去劝和的人教渡仙门是杀，对截教的金鳌岛却是不杀。他们到底在谋划什么？原则的失踪，加上血赤黑纹的特殊能力，渡仙门也不再安全了。
金鳌岛原则。你要干什么？告诉你，别想威胁我，我是绝对不会听你的。拜见女王大人。吸收完血莲，你们便可以一跃成为金仙，然后带领妖族去覆灭渡仙门。记住，覆灭渡仙门。是。安排火赤鸟偷袭，再以血赤黑纹掌控金鳌岛炼气室，攻击渡仙门。女王大人果然高明。这回定要让他们道门三教吃个大亏。只有这样，上面那位才会满意。所有人，誓死守卫渡仙门。门内有数千人，未成仙弟子占大半，元仙以上弟子、长老有数百人，不知有多少会葬身在这场血腥浩劫中。誓死守卫渡仙门。为应对血赤黑纹，我紧急组建了一支纸人军团，将所有纸人按实力由强到弱分为鬼、神、天、地、人5个大队，安插埋伏在门内各处，可随意变化各类形态。但愿能守住宗门。好在提前安置了重瞳3头蛛蛛丝监控，弟子纸人善独战和阵法，是我埋伏在门外的第一道防线。虽成功击退了先锋军，但宗门的这场大战避无可避。敌军尸体就交给你了，人字纸人。
是何方高人，我竟无法找到他的原始。来了，3000里外，西北方向出现敌军。看来被控制了之后，这些家伙的神智也出了问题。这么快！全都被突破了。劫护池大阵。这群恶妖！师傅，对不住了，完了，我师兄同流合污了。此次来袭的大妖，修为都在元仙至天仙境不等，师傅只是着仙，恐怕难以应对。到时我自会和师傅解释。快走！记着，父母渡仙门。竟是3名金仙！金仙一击，竟能击退门内那么多天仙。金仙之道早已得天道认可，可半道而生，长生不死。面对金仙，我再多的算计都是徒劳。今日就算门内天仙全部冲上去，也只能是送死。
金血，麒麟长老，以1敌3，找死！幻影剑阵。门内只有2位金血，还有1位便是掌门，但掌门闭关数年，不知。何方宵小，胆敢来犯？掌门出关了。掌门代表着渡仙门最后一道防线，一旦掌门落败，既无忧现身，渡仙门无计可施。九无听令，开启挪移大阵，所有未成仙弟子立即进入大阵转移。挪移大阵已开启，此阵顺地脉方向挪移，瞬间便可出现在万里之外。快走吧，多逃一个，渡仙门的未来就多一份希望。快走吧！灵儿，你带着师傅先走。你不走吗？快去！宗门岌岌可危，只剩下一个办法了。有情师妹，你有一项重要的使命。什么使命？我愿誓死捍卫。不是要你死，而是要你去哭。渡仙门弟子有情玄雅，今起本门道成之缘，人叫太清圣人。师兄，我早淡了凡尘情欲，哭不出来。想象你有一只心爱的宠物，某天它被山石砸到，不幸离世，你将它埋葬，却发现它的尸身被人挖出来烤了。就是这样，继续往下说。渡仙门奉渡尔真人为开山祖师，因渡尔真人师承太清圣人，故渡仙门以人教正统而居。我渡仙门惨遭寻妖算计，望太清圣人明察。不论血池黑纹背后是否为西方教，其目的都是挑拨道门三教。此事涉及圣人之争，唯有人教太清圣人才能化解。有情心思澄澈，是哭拜太清的不二人选。但愿太清圣人真能听到。是挪移大阵，竟想安排弟子逃跑，做梦！进攻挪移大阵。阻止他们！凌云破邪，一焰明光。麒麟长老亮了麒麟本体，这是准备以死相拼。原则，他们怎么成了金仙，还出现在这儿？
既然被你们发现了，那就别怪我不客气。给我上！必须拦截他们。群妖攻山，何其猖狂！我二人路过，斩妖除魔，护卫人道。你们有本事正面战贫道，老子逼毙了你们妖祖宗！老子逼毙了你们妖祖宗！让我服了他！天子只缘善为应变，用以诱敌入阵。惨遭群妖算计，望太清圣人明察。太清圣人又是出现了！老师，他们拜的是您的太清圣人像，您不愿走动，弟子也想安心修行啊。也罢，让我看看发生何事。人教奉无为之道，旨在少沾因果，专心修德修行，却不代表事事无为。渡仙门是渡恶师弟所创，倒是可带上他一起过去。华夏有反应，渡仙门有救了。此事已成，人教高手定会来援。这段传音，望有情师妹勿对旁人说起。长寿师兄还是这般不慕虚名。快挡不住了！所有弟子，肃静挪移大阵。爷爷，我又回来了！开启第二波诱敌行动。还剩最后一批弟子，必须保证挪移顺利进行。
天子指人配合阵法，歼灭敌方1/3战力，总算拖够了时间。死这么多傀儡，什么都没干成，废物！看来本女王大人得冒一次险。群妖听令，全力进攻，绝不能放走一人。青翼苍鹏是天仙境，怎么比金星更有威压？这两人是真仙境，为何术法威力堪比天仙境？这并非本体。这两个天子纸人已经完成幽妖任务，且沾有因果，是时候一了百了了。竟不惜神魂俱灭，护我门中弟子。若渡仙门得存，贫道定要为两位义士立碑祭奠。以为炸阵就安全吗？地脉乃天地间唯一的大道会员无极圣人，盘古的经络所化，走势朝向有迹可循，而被挪移大阵连通的地脉，定有法力残留。修为在我之上，与他硬拼也无胜算。弟子有一法，可退降敌。想跑？渡仙门一个都不能放过！计划失败，我带友情师姐土遁溜走。师妹，实战体验结束，放行云吧。师兄，你果然……现在达成了大家一起昏过去的假象，或可引青翼苍鹏靠近。
这是遇到同道中，这对手竟如此难缠。神字指人，冲！在鬼、神、天、地、人5个等级中，神字指人的修为仅次于鬼字指人，且携带诸多法宝，最适合高端斗法，还能伪装九巫师伯，骗过幕后主使。微型版72阵，开！趁现在，将大家转移到地下。碧水坤阵，起！风寒杀阵，开！腐化毒阵，散！三元玄火，文道人，阿成是了。不过，管你是大罗金仙还是洪荒狠人，此时此地。也只有一缕神识而已。唉，这才渡劫多久，就跟上古凶妖文道人间接打了个照面。洪荒比我想的还凶险。本女王大人神识清零，还什么都没做，就被烧成灰了。谁在说话？算了一路，也算不出你是谁。竟能逼出上面为我设下的遮掩法术，借了太极图的威能，还算不出你的身份。果然是某位圣人师叔在为你遮掩。太极图，那不是太清圣人的至宝吗？难道他是？贫道玄都，人教太清圣人座下大弟子。这可是连妖皇都敢做的玄都大法师啊！道友平白无故害我人教道场，用心险恶。好在渡仙门尚存。尚存？怎么可能？师傅，掌门的师傅，那不就是咱渡仙门开山祖师？渡恶真人，以下来了俩圣人弟子，闻名修矣。
贫道暂且不动，请转告那位圣人师叔，与其让道门内耗，徒增业障，不如教化人族，积善行，攒功德，方是正途。至于你，若再敢犯我人教，任谁也护不了你。计划失败不要紧，我命要紧。惹不起，惹不起。四周确认安全，本体可以出来了。纸人军团开始回收。接下来，保持晕倒状态，等门内接应。怎么全躺着了？其他弟子呢？你，五师兄、灵娥、玄雅，你们怎么了？长寿呢？怎么全来了？现在装晕还来得及吗？玄都师兄，如你所言，这三人元神枯竭，早已成了傀儡。咱们先去趟金鳌岛，说明缘由。多尔师弟，事关圣人，最好不要外传。据说这事儿和圣人有关。玄都师兄放心，我渡厄最是守口如瓶。渡仙门什么都不知道，现在已经去接应弟子了。长寿，你在哪儿？长寿！师叔，我们中了迷药，其他弟子在农医大阵出口旁的树林里，你们快去！长寿！长寿，师父，弟子没事。弟子此前将你迷晕。你也是为了为师着想，为师不怪你。师父，我这倒霉师妹露馅儿了！李长寿，你装病骗我！我没有啊，师父。我都说了我没事，您自己误解的嘛。抓到师兄了！这件事都是师兄逼我做的，不关我的事。兰陵娥，李长寿，师兄你教的，死两个不如死一个。掌门，无事，我修习师父新传的法术，不得要领，吐吐血而已。此战我门内长老风主损失惨重，所幸未成仙弟子得以保全。日前，师父与大法师为我等去金鳌岛走了一趟，算是彻底查清了其中缘由。西方二圣为大兴西方不择手段。手下控制了许多大妖，其中就有挑起三教纷争的元凶文道人。此事必须通知门内，加倍戒严。师兄，西坊教让文道人挑拨道门，有什么好处啊？昔年西坊二圣以宏愿成圣，
即向天道带了一大笔功德贷款成圣，并许下大兴西方的宏愿。在道门三教遍布洪荒的今日，西方教根本没有大兴的机会。如果还不上贷款，西方二圣恐怕会面临严峻的天道责罚。既然走正途无法大兴西方，二圣便使出了捞偏门的方式，招揽文道人，挑拨道门三教，削弱道门影响力，从而赚取功德，壮大西方教。他们为了赚功德，竟能做到如此地步。师弟，眼下我们该怎么办？此战既有圣人始，亦须有圣人终。有师傅和大法师出面，西方教短期内不敢作祟。如今，元泽他们的魂魄已被送往六道府转生，三教之争也得以平息。我们只能督促宗门上下勤加修炼，以防西方教再出手。六道府原打算安排元泽转生人族，可谁知元泽和忘忧汤前说了句话。说什么了？他说：“放心吧，转生这般小事，应该出不了问题。”然后呢？他刚喝下忘忧汤，就被六道河的浪花卷起，打入了一旁的畜生道。下一世应该会是一只黑皮豹。是。西方那两位，当真可恨。大法师，这便是渡仙门最近江城的因缘。渡仙门经大战后，人丁损失不少。我有心想助其兴旺，可老师又不准我多收弟子，为胜加速促成道侣，繁衍后代这一条路，只好来麻烦月老您了。大法师，请看。大家都生了情愫，唯独这三星拱月的男弟子没有变化。月老，不如帮帮他。啊，无知钟爱。原来师兄喜欢这样的。灵娥，把我最新研发的吻字经抄写300遍。最近突然心绪纷乱，带我查查典籍。小兽兽，咱这新裙子、新妆容，好看吧？师叔，宗门刚刚经历过一场生死之战，相比起容貌，我们更应该注重提升修为才是啊。长寿师兄，长寿师兄，我有阵法上的问题向你请教。有心师妹，我急着闭关，这是我收藏的阵法典籍，或能为你开导一二。时间紧迫，我先走一步。这位仙门良才似乎过于断情绝爱了些，那他到底想要什么？生来往，莫管情，先已故，难争先。
文静知错，文静办事不力，还请您暂且放过文静一马。文静保证，下次一定完成您交代的任务。女王大人，进来吧。南海那边情况如何？属下奉您之命，在南海打探得知，近日出现了一个功德兴旺的新教派。道门强盛已久，不好对付，不如从这样的新教派下手。西方教此战虽落败，但绝不会就此罢手。复盘此战，我杀了不少业障大妖，应该得了不少功德吧？天道为世间每个生灵设立了个人账户，用于发放功德和业障。为确保安全，我一直随身佩戴获得玉，防助他人推测来历的同时，也将天道发放的功德和业障拦截在个人账户外，待来日一次性接收。业障！我做什么孽了？近日虾妖为祸，杀伤了我神教大量教众，双方交战时竟还误杀了无辜的百姓。虾妖，此事竟然还和龙宫有关，太过分了，这是在挑衅。就是寨主，咱们不能任由他们欺负啊！就是啊，对啊。大家的心情我都明白，我们举办大典，就是为了祈求神的庇佑。大家只需捐出香火钱，将鱼买下放生，神感受到诚意，必会加倍保佑大家。不对呀，卖鱼放生和神有什么关联？况且大部分教众本就以打鱼为生，到处都是鱼，为什么要找寨主买鱼放生？看来是寨主欲借神之名谋利。放生，吉祥！这是妙珠吧？怎么鬼鬼祟祟的和这乌鸦碰头？我们安排在南海龙宫的内应来报，南海龙宫已整装待发，很快就能攻来。鸦神，您放心，经过我的努力，他们现在对南海龙宫可是满腹恨意，定会与之以命相搏。很好，等到双方混战无暇顾及时，我们再派出血赤黑纹吸走功德。届时，女王大人此计真是高明。血赤黑纹，女王大人，又是文道人和西方教的阴谋。他们在熊寨和龙宫分别安插内应，先挑起双方战事，再借机夺取功德，好歹毒的算计！大太子殿下，数日前我们刚整治过他们，今天他们居然还敢举办大典。我已召集所有南海附近的龙族子弟前来相助，好好收拾他们。敖某表兄。你这小矮子怎么来了？敖某表兄，我近日在南海金鳌岛修炼，得知你召集龙族子弟欲进攻熊寨大典。表兄，大典上有许多无辜百姓，贸然开战会给龙族增加更多业障。龙族背负滔天业障数千万年，何惧在天上几笔？南海水军听令，踏平熊寨！奇怪，这些破事
跟我的功德又有什么关系？熊寨的神教，难道就是？保佑我们吧，海神！海神！海神！海神一定会保护我们的。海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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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雕像我不是已经毁了吗？怎么还多了1620座啊？龙族和海神教交战，杀伤百姓就是我产生业障的原因吧？而一旦海神教卷入战争，我这个名义上的海神也会背上一笔滔天的业障。少则引动天罚，多则招致灭世之灾。必须阻止战事发生，之后再想办法解散海神教。指挥军团出发。凭你们也敢自称海神教？那个海神像就交给你砸了。表弟，敖乙，不能砸！他怎么跑到南海来了？糟糕，他认识我的钟柔，现在海神像上还刻着我的大脸。完了，我的身份要暴露了。长寿兄，倘若敖乙将海神是诛仙门弟子李长寿的事泄露出去，文道人、西方二圣诸多恶果找上门来，我怕是要身死道消啊！稳住，长生稳中取，富贵稳中求。入其路，退则进。长寿兄虽说十分优秀，但尚未成仙，更不可能成为什么海神。敖乙兄，不要声张。为了妥善解决南海龙宫与海神教之间的矛盾，请前来详谈。忽悠小龙第一步，以和为贵，方成大业。成什么？海神像你还砸不砸了？长此以往，争端难消。我现在就去见海神。表兄，在我回来前千万不要动手。可笑，龙族才是海上霸主，难道要让这个不知所谓的海神指点我们做龙？多谢长寿兄指点，我竟不知西方教从中挑拨，险些犯下大错。忽悠小龙第二步，知我心者，莫如长寿。龙族世代背负震碎洪荒的庞大业障，我深知你为解此困境付出许多。长寿兄果然懂我。不过这海神教，忽悠小龙第三步，以退为进，演技之王。唉，此事说来话长啊。总之，海神教并非我立起来的，这种身不由己的滋味儿，你应该明白。这就对了，圣人们也需要功德加持，人教圣人不便自己出面，便选中长寿兄来代管海神教。唉，偏偏他这般不慕名利。长寿兄放心，我向天道起誓，此事我绝不会泄露分毫。成了，果然，面对敖乙这种想法很多的龙，留白就是最好的答案。我有个不情之请，不知我能否加入海神教？行善立功，
为我族攒些功德。唉，南海龙宫与海神教又起冲突了，请与我一同平息干戈。表兄住手！尔等休要再徒增杀戮。是海神。海神大人显灵了！这么多！海神大人容禀，南海龙宫与海神教的纷争，皆是受奸人挑拨而起。哎呦，海神大人饶命！我招，我全都招。你敢背叛我族？说，谁收买了你？南海龙宫大太子，本座无意统领海域，功名利禄皆如浮云过眼，唯有导人向善，方是正道。这2个奸人交由你处置，望南海再无纷争。海神大人已与我说清，这一切都是西方教的阴谋。我们可以顺着这2个内应继续追查。海神大人，我不该善用您的名义敛财，求您责罚。念你尚未酿成大祸，解除债主之职，以作惩戒。今后债主便由熊不憨担当，首要任务便是将不法获利尽数归还，可有异议？海神大人看得起我，我一定好好干。总算处理完了。虽然不得已忽悠了敖乙，但避免了冲突和杀戮，也算阻止了龙族的业障加剧。至于他需要的功德，再另为他想办法。总之，先解散海神教再说。今日种种，本座自责难当，力教本非我意，不如圣人。这是天道功德凝成的祥云，天道也被至教有方的海神大人打动了。吉兆啊！天佑海神，天佑海神教！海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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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海神！教宗情绪这么高涨，肯定不会同意解散啊！天道降下这么多功德，看来是要大兴海神教。我再推脱，恐怕会得罪天道老爷。这个海神，我是不当也得当了。稳住！谁说做海神一定要高调？我可以找个形象代言人啊。这个声名在外的小龙就很不错。哼哼。
东海龙宫二太子，今日幸得你相助，不知你可愿加入我教，担任二教主兼护教真龙大护法之职？海神大人对我实在太好了，我敖乙誓将海神教发扬光大。我表兄本性不坏，镇守南海多年，也算经验丰富。您看，敖乙作为二教主发光发热，给他找个助手也好，我可以安心在后方做好一切预防，顺便藏好我的底牌。南海龙宫大太子，你可愿担任我教真龙二护法之职？开什么玩笑！敖某定不辱使命。海神不计前嫌，当真大仁大义。希望教众谨记本教教义，勤俭友善护老幼，不惧艰难得幸果。最重要的是，不要再招惹孽障了！四海平，自家不敌，一定赢！女王大人，接下来，为了像海神大人一样潇洒，我这就启程，寻仙拜师。四眼法术，画中如幻影。这是一种面容模糊术，让人转眼即忘，绝不留把柄。啊，总算给这1621座海神像都化了妆。以后啊，这个形象就代表着海神。希望不会再有人联想到人教弟子李长寿。这位大仙是谁呀？侧杆时都乱码了，他的修为极高。天庭东木宫到访，阁下为何藏头露尾？东木宫，纯阳仙人吕洞宾的前世，如今的天庭南仙之首。我何时招惹了这种大人物啊？你。东木宫来此，有何贵干？天庭授我监察各地宗门教派之职。近日有人控诉海神教通过阴险算计，夺人功德，危及四海。还请阁下跟我走一趟，说个分明。这两个内应果然掌握了关键信息，你的幕后主使杀人灭口。
他们都被控制了。好。女王大人英明，一封无名送状，便令天庭出动牵制海神，再以血赤黑纹控制南海水军，实施灭口。好一招声东击西，死无对证。纪番失利，上头已经逐渐对我失去信任。只有阻止魅影暴露我们的秘密，才能补救。无论如何，我必须成功。鸭神，你亲自去。啊，惨了！东木公一句解释也不听。虽然天庭目前处于初创的艰难时期，但等到封神后期就会一统天地。要想对付我一个小小的海神，简直易如反掌。阁下总算来了，这为何不是真身前来，而是来这一纸人？一眼就识破了，他是谁？身份实力皆高于东木公的，只有从前道祖座下的童子，圣人们的师弟，如今执掌天庭的玉帝陛下。好天！在下以纸人行走洪荒，正如陛下以分身降临凡尘，皆因身不由己，望陛下海涵。阁下如此洞若观火，难怪能被万千教众奉为海神。得天道功德庇佑，又有龙族从旁辅佐，不知这身不由己，从何而来？是谁向天庭举报了我？把玉帝这么难搞的大人物都给招来了，给我惹这么大的事，底牌都要被掀翻了。阁下如此洞若观火，难怪能被万千教众奉为海神，得天道功德庇佑，又有龙族从旁辅佐，不知这身不由己，从何而来？陛下，我故乡有句老话，能力越大，责任越大。你想夸我，还是夸你自己？罢了，你竟能识得我的身份。目识得，心不识得。你何意？众生所认识的玉帝，本该居九重天阙，助道祖维护天道。然而，陛下现凭借一纸诬陷，便轻来捉拿我，实在有损天道威严。所以，心不识得。在海神心里，我应为何故？壮大天庭。六圣拜道祖红军为师，随后道门三圣和西坊二圣各自立教收徒。道祖遂立天庭为天道的执行机构，管理众生，由玉帝您执掌。然三界只闻六圣之名，不知天庭。陛下令不传五洲，法不通四海，所以急需广纳人才，以壮天庭。知吾者，南海海神矣。不错，我曾亲访凡间，发现你备受爱戴，那送状确实是诬告。我此行是否来对？在下斗胆。你懂兵法？兵者，诡道也。故能而示之不能，用而示之不用，何意？用兵之法，其实计策很简单。
关键是戏怎么演。交出骄兵将领，饶你们不死。今日死的是你们！龙族水军现身！啊，有埋伏！接9天10地阵，反围攻！我们揪出了西坊教的内应，他们必不会罢休。到时候，我们用这套兵法对付他们。长寿兄的退敌之法很是周全，此战结束后，我便整理成册，献给父王和节将。尤其是我那个颇为鲁莽的师叔赵公明。妙，丝丝入扣。多谢我蓝星孙武前辈所著的《孙子兵法》。哪怕在洪荒，也是兵学圣典。看来玉帝对兵法非常满意，不如为避免卷入封神大劫，我已在暗中筹备数个方案。这数个方案，因为玉帝的出现，可行性最大的一个已然揭晓。积累一定功德后，入天庭为官。只是结交玉帝有暴露自身不够稳健的风险，但此时可是抱上天庭大腿的最好时机呀！天地不仁，以万物为刍狗。陛下，早前得闻圣人为3界苍生立天庭，不求回报，在下深受感动，遂匆匆写下12件，唯愿献给天庭，效微薄之力。有劳。龙族竟然会暗中设下埋伏，莫非背后有人指点？既然你们执意都到底，我的孩儿们，化形，把他们全部杀光。鸭神，你知道该怎么做？明白。多谢女王大人多年教化，今日一定完成任务，以我之血肉助大军之躯。血池黑纹群，竟能通过吸食血肉强化自身，啊！惨了，我们抓到的2个内应都死了。长寿兄为何一直没来？天庭在此，血赤黑纹，勿再放肆。天庭竟然会救我们？龙族上天，龙族罪孽滔天，且还在怀念远古其霸主之姿，
天庭为何要收服龙族？他们又如何能被收服？敖乙那边形势不明，既然我脱不开身，只能说服陛下。收复龙族有2例：四海3界之重地，龙族远古之大族。虽有天地罪孽，然高手众多。若龙族能入天庭效命，则四海尽归，此1例。若是龙族掌管江河湖海，可扬天庭之威，此2例。想必陛下也已推算到，今日诬告案表面针对我，其实针对龙族。龙族此刻处于危机中，不如……天庭怎么会插手龙族之事？南海海神，又是你，抢我南海功德，又坏我图谋龙族之计，现在还联手天庭折损我大半孩儿。天庭我动不了，一个野神我还杀不得吗？老师又传话了，命运发生了微妙的变动，起因竟是一个人教小弟子。老师，您的意思是，龙族上天是他？还不知海神道号是？唉，如果让玉帝知道海神只是一个人教小弟子，就没神秘感了。但也不可骗。东有启明，西有长庚，长庚行，长庚一同长寿，嘿，好主意。在下道号为长庚道人。长庚。没想到我竟因祸得福。文道人，他怎么亲自来海神庙了？南海海神，受死！什么情况？你是何人？竟敢如此嚣张！不能动了。刚自爆太快，心神被扯得好痛，万不能和他沾上因果。好在本体没有受到损伤。又来人了。24颗定海神珠，你是截教赵公明，为何定住我？南海海神乃是我师侄敖乙的兄弟，道门一家亲，竟逼得海神化身自爆。快打我！他自爆，我也不明白啊。前辈，我是南海海神，真身无碍，你快停手！此事恐会引发西方教与截教之争。那直接杀了他。不可，晚辈有一对策。起来，我要去灵山讨个说法。灵山便是西方2位圣人的居所，一旦闹到那里，2圣为保全西方名声，一定会将我血赤黑纹一族尽数灭杀。碰瓷！我被你震伤了道基，伤势为证。你要不要面皮？我也会。这是海神的法器生影球，恰好记录下你的自残。你可是想借此挑起道门与西方教之争？赵公明，你到底想怎么样？咱们不如小事化了，否则我只能拿它去找各教好友观摩。你看，太精彩了吧！好，我立大道誓言，此事作罢。人教，南海海神，这个弟子有点意思。
贫道截教赵公明，路过此地结识海神，倍感爽快。大哥，虽然你是未来的财神爷，但我不想结识你，更不想跟你义薄云天。你集体荣誉感也太强了些，难怪封神大劫中。算了，后话了。贫道长庚道人。忘了，我还得去找同门商议三教源流大会之事。就此别过。三教源流大会，旨在道门三教一起追根溯源，化解矛盾。师兄，掌门传话，由师兄做弟子领队，3天后随宗门前往三教源流大会。我不去，那里可是整个洪荒因果汇聚之地。去。前辈是？玄都大法师。玄都大法师，据说是女娲娘娘捏造的第一批人族，也是人教太清圣人的唯一一名弟子。那最近大佬们怎么上赶着找我？好慌啊！他为何要我去三教源流大会？长寿兄，多亏了摄神珠摄取西仿教内应的残魂神石，我已发现他们的阴谋。四海海眼的位置尚未找到，他们竟在打四海海眼的主意。海眼凝聚着天地间的业障，每隔数年便会爆发，吞噬生灵。龙族为偿还业障，一直派高手用身躯填补海眼。海眼是龙族软肋，一旦暴露，轻则龙族受制于人，重则有灭族之祸。事关紧急，我必须将此事告知父王，让龙族防备。文静无能，竟给龙族留下把柄，文静一定将其除掉，消除后患。道门的注意力都在三教源流大会上，不会留意东海。三教源流大会本是想缓和产劫关系，但从封神大劫的结果看，三教弟子都被卷入了血战。都说了产劫弟子不得互殴，你们当我人教逍遥仙宗是摆设吗？有点眼熟。熊灵异，他怎么拜入逍遥仙宗了？这么多人在，也不能把他扬了，只能……表妹，终于找到你了！你若暴露我身份，熊占威仪，快喊表兄！表兄，好险！表妹，难得遇到，以后跟着表兄混，修炼吧。长寿师兄的表妹，竟也如此优秀。阐教元始天尊座下，广成子前来赴会。阐教元始天尊座下，云中子前来赴会。
截教通天教主座下，赵公明前来赴会。截教通天教主座下，多宝前来赴会。截教诸位师弟气势汹汹，是要作何？自然是来凑个热闹。如今阐截两教尚是口舌之争，待封神大劫降临，就会成三教混战。阐教仙多被萧旭顶上三化，失了大半道行；截教仙更是死伤无数。三圣下场也无法阻止众弟子被禁锢在正神之位，永受天道操控的命运。我得尽快完成龙族上天，以此抱上天庭大腿，躲过封神大劫。阐教弟子随我见过玄都师兄、礼拜人教太清大师伯。诸位不必多礼，老师和两位师叔，乃大道圣人盘古元神所化，又骑入道祖门下，三教本是一家。师尊收福德深厚者为徒，乃顺天而为，教化众生。众生指所有生灵，凡有向道之心，就该有修道求长生的机会。大法师命我来此，究竟有何要事？此乃江山小设计图，内藏数百法宝，三教年轻弟子皆可入内搜寻。连圣母女娲的法宝江山社稷图都敢仿，云中子不愧是洪荒赝品大师。贫道也添1-2千个法宝做彩头。多宝道人，这位截教大师兄真是人如其名，我就不去给毒仙门丢人了。老师推算出，龙族上天对苍生有利，而李长寿是促成此事的关键。正好借大会探下他的品行和实力。表兄，我一定会守护好你的。想一直躲着可不行。人教扬威，原来大法师想让人教大出风头，但这是有一个专业的人形吸精器更合适。神行符提速，法宝锤做武器。人教弟子前来相助。毒粉已涂至火灵剑，凶手处置即死。有情师妹，放心冲杀。这两位人教道友太强了吧！西北20里有凶手出没。长寿师兄总是默默做下所有事，却把功劳推给别人。友情悬崖，你要竭力出扬，扬人教威名，绝不可辜负长寿师兄的嘱托。凶手可信雄灵力，冰山剑修有其悬崖。
攻防得当，配合默契，人教这2个小弟子未来可期。人教真是出了2个优秀仙苗啊！长寿种种行为，皆是围绕稳字。强为不如无为，强争不如不争。清净可循自然，万法终归妙境。今日倒从长寿身上感悟良多。若他能成为我的小师弟，入兜率宫中处理人教教务，老师定会欣慰。龙族有变，速去救你的二教主。西方交想毁证据，杀龙灭口。二教主，海神教的事，您都知道了。你以为仅凭自己的火德玉，就能拦住所有圣人的推算吗？老师早已知道了你的事情，并亲自出手为你遮掩，否则你早就暴露了。多谢太清圣人庇护。大法师，容弟子留意化身在此，本体随您前往。诸位师弟，贫道有事，先行一步。顾家，摄神珠已碎，我如何让父王相信西方教在查海眼之事？竟是个金仙，但根基不稳。与渡仙门一战珠被血灵强行提升到金仙境的原则一样，看来又是血赤黑纹的算计。虽是伪金仙，但实力远胜你。若能救下敖乙，我便说服老师收你入兜率宫，如何？兜率宫，太清圣人的化身攀上老君的居所，这大腿必须抱。弟子愿往。这是老师的防御至宝，天地玄黄玲珑塔，将它威能借你半个时辰，有它护着，哪怕是大罗金仙手无先天法宝，也伤你不得。真锁血外挂体验版，水遁。今日有我玄都小法师在，谁也伤不得敖乙殿下。从大法师话中可知，锁血外挂并不绝对安全。万一有大罗金仙，比如幕后主使文道人，手持先天法宝突然发难，一下就能给我破防了。玄都小法师，他与玄都大法师有何关系？亦或是故弄玄虚？区区天仙境还想蹭玄都大法师的威名？找死！一系化三浊，这分明是道门神通之剪纸成人。长寿故意喊错，想震慑对方，
抢占先机。但这纸人确实做到了以假乱真。这一气化三重，莫非也是人教秘法？第一重，加速困阵。鬼子纸人善各类奇鬼神通法阵，且是纸人军团中最高战力。第二重，灭魂杀阵。第三重，惊雷毒阵。只有他用的是上等法宝，应该就是本体。道门神通，血金成法，急！中计了！纸人放纸人，纸人何其多！一门剪纸成人，搞出这么多花样，若换成天罡36法之撒豆成兵，岂不是能做出更多新玩意儿？看来在渡仙门坏我好事的，也是这位玄都小法师。区区妖物，也敢在我玄都小法师面前逞凶？三位护法，处理残魂。唉，金仙当真是不好杀。除掉伪金仙，救下敖乙，总算完成了大法师交付的任务。首先，天地玄黄玲珑塔。他真是玄都小法师，太清圣人什么时候又收了个徒弟？
这就走了？还好有大法师给的这层外挂。二太子殿下，二太子殿下，臣护驾来迟。原来道友是人教高手，也定要禀明父王，好好答谢。贫道还要找陛下复命。敖乙殿下，咱们就此别过。陛下，除龙族外，洪荒有此称呼的。天庭的玉帝陛下。不直接点出救兵是玉帝小师叔派来的，而是让敖乙自己退出，既降低龙族警惕性，又增加天庭好感度，这分寸拿捏得很到位。龙族上天的重任非你不可，我赠你一门神通，此为天罡36法之撒豆成兵。另外，日后若有麻烦，可亮此牌。保命底牌加1，我这玄都小法师也算是持证上梗了。弟子谨记。不过也不用太担心，西仿教暂时不敢对道门出手。他们豢养血赤黑纹，残害道门弟子之事，我已告知老师和阐劫两教的圣人师叔。大批血赤黑纹突然出现，西仿教此时将他们放出，难道是孽畜？准提师叔竟亲自出手灭杀了血赤黑纹，既撇清了他们与西仿教的瓜葛，又给道门一个交代，真是好算计。如今圣迹昭显，三教弟子应该都已知晓。族文被害，文道人绝不可能无动于衷。你挑拨道门失利，攫取功德不成，还暴露了龙族内应。如今刺杀敖乙也失败。我灭你3成族文，在人前划清界限，以示手下留情。之后我会另派人来接手，你不可妄动。但凭圣人吩咐。我受尔等驱使，去反造灭族之嫌。那不如拼死一搏，救出族文，离开洪荒。杀点蚊子就算完了，必须让西仿教付出点代价。多宝师兄，大会快结束了，师弟先行一步。总算回来了，多谢表妹和友情师妹为我护法，我们出去吧。怎么刚和大法师分别就有事交代了？不对，是他师父太清圣人。这对师徒怎么都爱突然传信啊？不过大法师只会发短信，太清圣人已经开通5级发视频了，修为高低一目了然。西仿教镇教之宝。开天辟地后，天地功德凝成的12品功德金莲，这不是封神大劫中文道人啃金莲的情形吗？太清圣人这都能推演出来，不愧是洪荒战力天花板级别的大佬。但为何把画面传给我呢？
根据计算机解析的《封神大劫》剧情，文道人啃金莲是因，道门得存是果。难道是我多次破坏了文道人计划，改变了他的命数，影响了未来？渡仙门，太清圣人定是算到了这个变数，才让我出面干预。为确保他能在封神大劫时啃金莲，道友留步，我最好将他收归己用。南海海神，那天我去海神庙杀你不成，已经自己送上门来了。道友被西坊教当众割席的滋味，如何？怎么，你是来落井下石的？不敢，道友只是明白，我们有共同的敌人，不如联手。区区一个南海野神，你有资格和我谈合作？道友曾3败于我，我算计你海神教只有1次，何来的3次？胡搅蛮缠！数个时辰前我们刚见过，道友莫非忘了？你是玄都小法师？此前渡仙门一役，轻易苍庞也是死于我手。南海海神，玄都小法师。背靠人教圣人，原来自始至终，我都败于你一人之手。现在，我们可以聊聊了吗？好，我且和他聊聊。若真有问题，直接杀了他。文道人的修为远在我之上，稍一不慎，我恐怕就会大祸临头。他为何带我来人族地盘？不怕我出手杀人？除非是陷阱。这里人流密集，能消除他的戒备，方便我进一步套话。接下来，哎呀，这就要动手吗？一点征兆也没有啊！道友，不累吗？他发现了我，那他为何不躲？苍天啊！我说这个有什么用啊？他还不是要分分钟碎了我！看他神情如此淡定，难道还有后手？等等，这招有用？众生有玲珑心，故有千百张面孔。道友且看，世人为生存奔波，为衣食烦恼，被迫摆出虚伪的面孔，咱们又何尝不是如此？洪荒如棋，圣人之子。你我皆是棋子，道友和你的族文不也因此受制于西方？少给我来这一套！你竟敢坏我大事，让我在教主前颜面扫地！我要把你抽筋剥皮，吸干你的骨血，让你永世不得超生！我要吃掉你的伙伴和信众，让他们直到最后一刻都后悔认识你这样的神！我要让你灰飞烟灭，魂飞魄散！让你的海神教荡然无存。那如果我可以用我的手段扳倒西坊教，为你文族报仇雪恨呢？那你会成为我最好的朋友。既如此，那就让我看看你的筹码。万物有阴有阳，此地要崛起，除了明面的威仪，还需暗处的锋锐。你若能回到西坊教，与我里应外合，
我自可助你脱离苦海。西方教自以为做事滴水不漏，但这南海海神背后的太清圣人早已察觉，并反过来算计西方教。人教真可怕，南海海神真可怕。我什么都没说，这是你自己想的。我可以答应你。总算用天庭稳住了文道人，但他这把毒刃若用不好，反伤自身。但有一个条件。什么条件？截教赵公明和他那个二妹，最近一直在找西方教的麻烦，我也深受其害。你若能阻止他们，我便信你。赵大爷不会又去碰瓷了吧？二妹、琼霄、三霄中的老二，这仨姐妹可是在封神大劫中削去阐教12金仙顶上3花的大狠人啊！看来要去三仙岛走一趟了。如果赵大爷和琼霄继续搞事，不但会影响到与文静的合作，还会激化西方教与道门的矛盾。我请不动通天教主，多宝道人威慑力不够，那就只有三霄中的大姐，赵公明的义妹云霄仙子。以云雾为阵基，看似柔和，实则遍布杀机。三霄不愧是能布下九曲黄河大阵硬刚圣人的大能，这阵法，神识探进去也只能看到一片白茫茫，根本找不到入口。在下海神，字号长庚，求见云霄仙子。在下海神，字号长庚，求见云霄仙子。无人应门，只好噪音扰灵了。人自制人，吹拉弹唱小分队，出！公明道友，琼霄仙子，你们好惨呐！呸呸呸！晦气！我大哥和二姐好得很，何须你们哭丧？碧霄仙子，在下已将事情经过写在拜帖中，还请转交云霄仙子。碧霄，琼霄仙子的双胞胎妹妹，三霄中的老妖，据说是个古灵精怪的整蛊专家，必须小心应对。你等着，要是敢骗我大姐，我非教训你一顿不可！哼！这是在给我指路？这里就是三仙岛，神识还是无法向外查看，似是被某种阵势挡住了。这就吓死了！海神竟然这么脆弱，我还给你们安排了进错院子嫁对郎的戏码呢，可惜啊，可惜！好你个海神，敢用纸人化身戏耍我，我这就把你本体找出来大杀了！碧霄仙子，在下真有要事。公明道友正与琼霄仙子向西坊教寻仇，须得请云霄仙子出面阻止，不然西坊二圣怕是会对他们下手。这么严重，我去找大姐。搞
半天，他也是用云人化身和我的纸人化身飙戏，个个都是戏精啊！这次该见到云霄了吧？海神长庚拜见云霄仙子。北方有佳人，绝世而独立，这就是三霄之首，截教第一仙子云霄。拜帖我已看过，劳烦长庚道友特来告知。有些激动，怎么回事？难道中了什么摄魂术？不，周围没有法力波动，这不是法术，是我的因果在变动。避开！必须避开这个大因果。长庚道友真是洒脱不羁，正说这话，怎么突然躺下了？在下多有冒犯，望仙子恕罪。无妨，还请长庚道友带路，我这便寻回大哥二妹。云霄重情重义，可惜有3位兄妹做拖油瓶，终究会卷入封神大劫。要接近公民道友，还需麻烦仙子这般。西方道友，何故偷袭伤我？我并未碰到你分毫。大哥，大哥，大哥，你伤得好重啊！西方教欺人太甚。我兄妹定要找西方二圣讨个公道，这次就拿你来祭旗，拿命来！穷枭，3枭中的老二，人称洪荒滚火暴徒，连碰瓷都能被他搞成虎皮。大妹，大姐。跪下！四面树敌，徒增冤孽。你们2个都给我回3仙道，闭关思过。干脆利落，不愧是云霄。解决完赵公明他们，应当能和文道人初步达成合作意向了吧？能把赵公明和穷枭关在3仙道，那海神倒是有点本事。西方二圣派来的竟是他，圣人弟子。他与海神，我该如何压住？好。今日幸得长庚道友相助，容我以此建议图，表表谢意。好妙的笔墨，里面隐隐透露无穷道韵。高尚动员，物生九天，截教圣人，通天教主。莫非图中剑意是出自通天教主的杀伐至宝清平剑？好厉害的悟性，只看一眼就能感受到师尊剑中道韵。
运不断涌入体内，修为暴增。这具纸人化身要撑爆了！表兄，你怎么了，表兄？不好，修为已至天仙境巅峰，再这么下去，可就要冲击金仙劫了。长寿师兄是纸人，连我也没看出他是具化身，还藏有如此道运。这个弟子不简单。浩瀚天威，劫云将至，长庚道友这是要突破了。我还没做渡劫准备啊喂！绝对不能突破！金仙劫远比成仙天劫更恐怖，天雷将直击道心，稍有差池，道心破碎，仙路断绝。近万年没有几个熬过金仙劫的，我这不是送死吗？道花修之不易，道友何苦自伤？在下有幸参悟圣人道运，却未参透真意，自斩道花，重新修行，以求大道圆满。原来如此，是我唐突。天雷来了，仙子快退开！长庚道友莫怕，我来助你。行道多歧途，不为自劫通天路。混元金斗，开！这就是号称装进乾坤并四海的顶级法宝，在封神大劫里，捉龙鸦、求阳锏，生擒阐教12金仙，逼圣人出手的混元金斗。凌霄仙子，多谢。斩道明本真，一斩道基错漏之处。二斩晦涩不明之处。三斩虚浮不定之处。完了，欠了这么大一个人情，因果已经结下。好在已经恢复成原本的修为，接下来还得去了结一下都仙门那边纸人暴露的事。掌门，弟子刚刚有所感悟，恐惊扰到诸位，就放置了纸人在此地，自身遁去云中参悟修行。你悟到何事？化身竟散发深邃道运？长寿竟有此渊源？放心，贫道定会为你保守秘密。启动玄都大法师保护伞，问：道运就是大法师的？
掌门倒是意外的好忽悠，但有毒这家伙好像又发现了什么不得了的东西。啊？怎么突然传音过来了？长寿师兄，当日渡仙门遇袭，有2位义士救渡仙门于危难，他们自证神魂时的反应与纸人很是相似。这2位义士可是师兄的纸人？今天累死了，好些了。是。我本以为刻苦修行，便能在前路等师兄，却不曾想，我从未真正看到过师兄的背影。今后，师兄依然是玄雅的指路明灯。太社死了吧！以后还是得多准备底牌，以防纸人身份暴露。海眼关火龙族命脉，岂容西坊就觊觎？陛下，末将这便调遣大军严守海眼。不可，西坊教内应已渗透龙宫，万一军中也有内应，反而会暴露海眼所在。本无旨意，召开四海盟会，集结四海真龙，共布万龙阵。陛下英明，万龙阵乃祖龙所创先天大阵，有移海擎天之能。一旦结成，西坊教休想染指海眼。第二，届时将那南海海神也请来，他既敢顶着海神名号，便该为四海出一份力。将通天教主的敬意图挂在庙中，有圣人之威罩着，海神这个身份又安全了许多。通天教主的道运，海神背后除了人教圣人，还有截教圣人。难道太清通天教主在利用海神算计西坊二圣？好大的阴谋，但亦可利用。哼，南海海神，今后是你收服我，还是我取代你，尚未可知。文道人，这么快就适应间谍身份了？西坊二圣派遣了一位弟子前来主持四海事宜。圣人弟子是谁？他与我同是上古凶妖，却不知为何入了二圣法眼，将他收为记名弟子，予以功德豢养，命其名为金蝉。金蝉不就是东土大唐那位玉帝哥哥的前世身？他有何打算？离间四海。海二太子，丞相大人，快禀报陛下，东海二太子私闯北海，刺杀北海丞相。陛下，北海在东海龙宫外陈兵3000。勒令交出二太子殿下为北海丞相赔命，否则便踏平东海龙宫。四海龙族之间向来关系和睦，而陛下您因年纪较长，四海龙族都以您为尊。如今北海丞相遇刺一案，尚未确认真凶，北海却直接发兵，陛下这不合理呀！不合理的不止这一处，女儿日前还在与我商讨筹备四海盟会，不可能去北海行刺。我等寻找数日，仍然没有下落。
北海那边也加紧了搜查，务必在他们之前找到伊儿。是。一定要找到奥义，让东海给个交代。长寿兄，我没有杀北海丞相，有人要毁我名声。西坊教制定了离间四海龙宫的毒计，此事必是他们所为。你的凶手身份一旦坐实，北海、东海便会反目，不仅四海盟会开不成，四海还会分崩离析。西坊教，对，四海不稳，万龙阵未成，他们便可趁机图谋海眼。四海分裂，龙族上天一事也会落空，我就上不了天庭。那封神大劫，必须抓住真凶，洗清你的嫌疑。长寿兄懂我。事发后，我曾暗中追查假扮我的贼子。他最后一次现身是在天涯阁，我原想进去直接拿下，可天涯阁是方圆百里最受欢迎的女子武馆，由洪荒富户卞氏家族所创，唯一能进出的男子，只有天涯阁少阁主卞庄。天涯阁背后势力不小，不可贸然进入。不过，那贼子是怎么混进去的？他用了化形的技巧。不会吧，长寿兄，你不会是要……事到如今，这大概是唯一的办法。我奥义绝不可能你。长得好好看呀！是啊，好好看。记住，现在开始，我叫姜思儿，你叫科勒尔。我们听闻天涯阁大名已久，想进去观摩。姜思可乐，驱寒暖胃，好喝不贵。知道了，长寿兄，姜思儿。原来不是武馆，是武馆。我天涯阁意在聚集洪荒女炼气士，切磋对战，共同进步，增强对大道的感悟与理解。天涯阁当真只接受女兵？当真。如果有男兵进来了呢？何事吵嚷？是时候用风雨术探听周遭信息。他不是死了吗？你的慌乱与别人都不相同。是否以为你剑下的亡魂重现于世，你就是凶手？都别过来！再过来，我杀了他！少阁主，姑娘，有话好说。是八爪巨伤，难怪能变成别人的模样形似。快随我与科勒尔返回天庭，听候发落。很好，这波路人舆论算是拿下了。
顺便给天庭刷了一波好感。感谢二位相救。那个，我乃天涯阁少阁主卞庄，敢问科勒尔仙子芳名？芳龄？我是说，仙子可有道侣？滚！这般奇女子，只是看一眼就让人割舍不下。科勒尔，乐乐，真是病得不轻。什么北海丞相？我不知道。此物唤作摄神珠，可以搜集元神内的所有记忆。即便你畏罪自杀，摄神珠照样可以读取你生前的记忆。我说，还好我多备了几颗摄神珠，派上大用场。究竟是何人指使的你？西坊教金蝉有无参与其中？没人指使我，金蝉只是帮了我们而已。巫妖大战后，我们妖庭后裔无处容身，只好躲入深海，却常年遭到龙族欺辱，这才假扮敖乙刺杀北海丞相。明明是你们深海妖族挑衅在先。西坊教煽动深海妖族出手，自己却摘了个干净。好在你我乔装入天涯阁，他们暂时没查到你。快将他带回龙宫吧。虽不能问罪西坊教，但可助你洗清嫌疑。长寿兄，这次北海与东海的事情闹那么大，北海与东海会不会也被西坊教渗透了？极有可能。我这就去禀告父王。3日后照常举办四海盟会。叶儿，你做得不错。谢父王夸奖。父王，北海丞相遇刺一案，乃西坊教从中挑拨，儿臣已将疑似内贼的人选记在册中，还望父王严查，以防四海盟会生变。父王，你只需照常筹备四海盟会，记得多请些宾客。海神，你那些截教同门都可一并邀约，这才是要事。金蝉突然召集这么多金仙，难道又有什么大动作？此次挑拨四海之计不成，还招来了天体。你们中有些人是不是透露了风声，自己心里清楚？糟糕，金蝉开始起疑了。当然，四海盟会举办在即，我不会同你们计较。只要你们好好表现，届时定有丰收。是。金蝉大人，四海的内应已全部就位，只等你一声令下。好，此次行动兵分12路，每路妖军则由在座各位统帅。我这一路就有10万兵马。四海盟会照常举行，龙王陛下却不愿排查内贼。果然，东海龙王这类远古高手，都主打一个面厚心黑。龙王陛下是要让西坊教放下戒心，更是在等一个将内贼一网打尽的机会。你是说，四海盟会？不错，西坊教想破坏盟会，龙王陛下将计就计，把藏在四海的西坊教内贼引出来，
趁机查出西坊教谋夺海饮的根本目的。四海盟会必有一场大战，我所请来的宾客，将是保护海饮安全的关键。敖义兄，阐教12金仙里，就有位龙族的远古高手，黄龙真人。龙族虽因旧事与他断绝往来，但在龙族危难时刻，他定会出手救援。龙族乃是贫道之根教，落叶归根，贫道如何能容忍西坊教这般算计？截教圣人弟子公明道人，以义薄云天著称，亦可请他出面。师之放心，我定如期赴约。此外，我已向天庭写奏表，禀明西坊教谋算海饮之事，请天庭为龙族主持公道。长庚爱卿实乃良才，竟已在西坊教内安插了暗棋。木工，挑选精锐天兵天将，择日兵发四海。多谢长寿兄。你是我海神教的二教主，这都是应该的。二教主，那以后我也不叫你长寿兄了，就叫你教主哥哥吧。这称呼真别致。3日来，金蝉一直在筹备进攻四海盟会之事，我根本没有机会传信给海神。此次进攻四海盟会，各军行动路线、进攻目标，都只有所属金仙知晓。倘若有泄密者，二圣必将亲手抹杀。糟了，要隐藏卧底身份，就绝不能向海神泄露这次的计划。可这般阵仗，再加上金蝉这个圣人记名弟子暗中出手，海神应付得来吗？应对西坊教，光靠人脉是不够的，必须研制装载撒豆成兵神通的法器。原版的撒豆成兵看着不太聪明的样子。待我魔改一番。或许是看在玄都大法师的面子上，掌门将熊灵帝从逍遥天尊过户到渡仙门，并收作记名弟子，安排他住在小泉峰，倒也方便了我魔改撒豆成兵。万长老也出力不少。成功了！自研法器，仙斗加特林，届时配合天庭大军，嘿嘿嘿。今日就是四海盟会了，文道人那边怎么一直没动静？迎南海海神光临四海盟会。东海龙宫已经戒严，不知骄兵中有多少内贼，搞不好那4位老龙王里也有西坊教内应。近日始终没收到文道人消息，才刚被策反，不会转脸就倒戈了吧？
千百万年来，我龙族为镇守四海，不断用祖龙直系血脉填补海眼，以消解其中所纳的天地业障。今却有深海妖族觊觎海眼，不惜挑拨四海龙族情谊。幸有大哥明察秋毫，免我北海与东海手足相残。我东海特召四海盟会，共商重启万龙大阵，便是要龙族团结御敌，护卫海眼。大哥高义，我西海必当跟随。我南海亦追随大哥，共守海眼安危。教主哥哥，你我请来的帮手都已就位。金蝉随时可能发动袭击，按计划行事。海灵之劫将至，不知长寿能否妥善应对，顺势推动龙族上天。妖族攻入西海！报！南海遭深海妖族袭击！报！北海被深海妖族包围！张狂！竟趁我等离宫之日偷袭！大哥，我等这就前去平乱。来人，点齐兵马，跟随三海龙王前去清剿凶妖。三海皆有动乱，金蝉为何还没现身？除非三海只是佯攻，那金蝉真正的目标就是东海。敖义兄，你务必守好海眼。龙族暴虐无道，四海苦龙族久矣。今日杀龙王，夺龙宫，以正四海清明。金蝉大人，海眼情报我已掌握，我来带路。二太子殿下，海眼位置为真龙可治，况且您已请黄龙真人相助，应当无虞。但愿海眼无恙。八爪巨兽怎么逃出来了？救他的是金蝉。迎敌！有我东海二太子在此，谁都别想染指海眼。龙族当真没落了，竟如此不堪一击。刚才传音，敖乙没有回应，出事了。龙族远古为祸洪荒，为赎罪孽，只得不断用祖龙血脉填补四海海眼。
以致如今血脉凋零。我开启海眼，为龙族求得解脱。你应当感激。海眼封印天地业障，一旦开启，业障倾泻，洪荒必将生灵涂炭。龙族更是要举足以命相填，直至血脉断绝。我绝不会让你得逞。龙宫兵力被我分往四海，你父亲东海龙王亦被我派深海妖族围困于龙宫，没有援兵，凭你一条未成金仙的小龙，还妄想守住海眼？金蝉，你好大的胆子！贫道乃南海海神，你胆敢图谋海眼，贫道特来替天行道。区南海野神，连神位都未得封，倒管上东海的闲事了。闻道人说过，金蝉修为已在大罗，大罗自身知道真于圆满，实力更在金仙之上，这一击我恐怕接不住。南海海神不过如此。道友莫要得意太早。你怎么没死？当然是我纸人带的够多。应凭寿散太低，五行轮转，合而归一，水自长流，生生不绝。水遁，行跑。好厉害的生活攻击，可能降速，胜过别人了。海眼已开，功德灵珠。功德灵珠，金蝉真正的目的是吸取龙族填海眼的功德。别这样，海燕怎么回事？
海神道友说，有人要来扰袭海盐，没看到人呢。还也是假的。啊！海燕有真龙镇守，遍地白骨轮魂。我的确探听到，海燕就在此处。啊！中计还不自知，蠢货！这里一切布置都比照真海盐，唯有海盐本身是假。故意松懈地牢戒备，让我救出八爪巨烧，就是为了借他之口，引我来这假海盐。哼，南海海神，是我小瞧你了。已经陷入重围，金蝉却毫不慌张，他还有其他帮手。海神老弟要我埋伏在这条西方教前往东海的必经之路，不知何人会来。西方教执法长老白莲道人，他的修为已在大罗，表面笑脸迎人，下手却极其狠辣，更有一本命法宝莲花，颇为锋锐，可不好对付。熊妖，哪里跑？西方二圣命我等前往龙宫救援，请道友莫要阻拦。天道在此纪要，你们为何伤我？你们损我道基，我要找我师尊通天教主评理。大胆叛军！今日我东海龙宫就要清理门户，永绝后患。奉东海龙王令，清理龙宫内贼，剿灭深海妖族。提前埋伏兵，预备将内贼和深海妖族尽数捉拿。这帮龙也不是太蠢。文静，白莲长老也赶往东海，你现在进宫，方便长老施救龙族。白莲长老也来了，金蝉的计划倒是瞒了我许多，不过还要本女王出手。看来金蝉在海眼并不顺利，能让金蝉栽跟头，海神还真有点本事。深海妖族还有后手？不是血池黑纹，他们怎会埋伏在此？难道深海妖族与之勾结了？南海海神，你以为你这就赢了吗？金蝉，原话奉还。你以为请来高手相助，就能万无一失吗？木工，请天庭施救龙族。今武混天将军画傲天听命，四海有难，玉帝陛下特命尔等前去清剿凶妖。天兵天将听令，斩妖除魔，护四海生灵，凡妖邪，杀无赦。天道在此纪要，你们为何伤我？赵公明，我等何曾动过你？莫要阻拦贫道6人前往东海。先偷袭再营救，手段这么脏，休想得逞！
西方教的词我碰定了。你竟有暗劲偷袭，幸好被声音球录下了。胡说，贫道根本没用力。来呀，打我呀，给你随时录下来。道友伤重难行，贫道6人送你一场。住口！他们是打算杀人灭口。贫道告辞。赵公明，你竟敢坏我教大计！不必追，我们的对手是设局之人。深海妖族与血池黑纹联手，再打下去，龙宫肯定失守。金武混天将军，化傲天听令。他怎么来了？玉帝陛下，特命尔等前去清剿凶妖。我且不告诉长寿，看他能否认出。设计海眼，套取我教目的，再设伏阻拦白莲长老，最后让天庭登场，获取龙族好感。海神，你以为凭4万天兵就能扭转颓势？再加12万呢？寒空斗兵，放箭！神盾斗兵，掩护进攻！凭空多出数倍兵力，天庭哪来的如此神通？天罡36法之撒豆成兵，长寿将此法献给天庭，确实能减少天兵折损。仙斗加特林，开火！竟能让斗兵发挥如此威力，长寿这脑子装了不少鬼主意。上！金蝉，你输了。南海海神，我们还会再见。收兵，不必再追。灾乱平息，吾要摆宴庆祝。不知天庭诸位可否留下？能逼金蝉撤兵，海神有点本事。本女王赠你个消息，此战你为何没提前传信？金蝉疑心太重，我也才刚脱身，他接下来会对付你。我知道了，西方教开始正视我对龙族的影响，只是东海一战，虽能让龙族对天庭产生些许好感，却不足以令他们俯首称臣。如今对龙族而言，最迫切的事，便是用功德洗清自身业障，从而摆脱天道让他们填补海眼的惩罚。若我奏请玉帝，
以功德相佑。龙族护佑四海生灵有功，想来天庭定会降下不少天道功德。这个化傲天不简单，不仅有征战东海的实力，还有洞悉龙族困境的见识。我从未听说过天庭有这般人物，他到底是何人？化傲天刚说完，功德就来了。玉帝派发功德之事，连天庭重臣东木宫事先都不知，他又从何处得来？难不成化傲天就是玉帝？天道降下功德，佑我龙族。奇怪，明明有6道功德落下，这第6道功德去了何处？今念龙族与南海海神长庚平息四海之乱，护佑生灵有功，开此特例。3日后降下神位，尔当恪尽职守，永承亲命。神位一到手，我就有机会跳出这个为遴选正神开启的封神大劫了。上天庭计划迈出重要第1步。长庚，教主哥哥真正的道行，果然高深莫测。以仙斗斩凶妖，以妙计安四海。玉帝陛下得海神相助，果幸事矣。天庭大运如此，我不敢居功。陛下要装，我也装。多亏天庭义助，方能清除叛党。如今四海海眼已被万龙阵封藏，暂时无虞，龙族不胜感激。长庚爱卿，东海龙王好像认出吾了，快帮吾挡一挡。陛下，不知玉帝有何喜好，吾明日便备一份厚礼。吾这化身在天庭为官数万年，若被当众爆出，有损玉帝威仪。原来化傲天是玉帝藏在百官之中，监察天庭各处的化身。龙王若再上前，便是冒犯天威了。多谢龙王美意，天庭虽刚起步，却是秉天道、立秩序之地。而今四海生灵惨遭劫难，陛下特遣华将军维护天地清明。那吾便以此酒谢华将军，谢天庭相助。长寿果然认出玉帝小师叔了。这小子行事周全，既截胡西方算计，又促成天庭与龙族的往来。但此诏既出，长寿拆台西访教一事，便瞒不住了。海神乃龙族和天庭的桥梁，若他得封正神，或天道法器加持，必会成为我教收复龙族的阻碍。小金蝉，白莲长老，明明你看起来比谁都小。海神背后势力庞杂，未免惹祸上身，最好是借他人之手除之。
小妹，公明师兄与白莲道人起冲突，乃是遭人算计，为的是让两教斗起来。此事已经在岛上传遍了。东海一战，公明师叔拦截白莲道人，是为破坏西方教计划，怎么传到金鳌岛就变样了？敢算计公明师兄，这是没把咱们金鳌岛10天军放在眼里。金光师叔是公明师叔的忠实维护者，秦完师叔又最疼爱金光师叔这个小妹。据白莲道人说，幕后之人是南海海神。教主哥哥，又是西方教在搞鬼。一个野神也敢算计公明师兄，大哥，我们去会一会他。不好，教主哥哥麻烦大了，这2位师叔我可拦不住，只能……是你算计我截教外门大弟子赵公明？大哥，何必多问？白莲道人亲口所说，还能有假？秦完、金光圣母，这2个可都是在封神大街中武石绝阵的狠人，竟然这么容易被煽动？绝无此事，还请看在通天教主建议图上，听贫道解释几句。好啊，还从公明师兄处骗来了师尊的建议图。这是送的。若有此图，我等供着都来不及，怎会送人？你好草率的推理！为了公明师兄的声誉，大哥，绑了骗话狂徒，送去西方谢罪。那我还要命活？秦完最善不杀之，小命要紧。土遁，地裂阵。会这么多遁术，果然是个贼。寒冰阵。妙啊，阵法还能被遁术破解。再试下其他阵。看我的！根本打不过。要不子阳的这句指认，但谣言的事也没解决。住手！还好以师侄传信及时，2位师弟师妹莫要听信谣言。长庚乃我挚友。多谢2位。原来是误会，还请长庚道友给贫道一个赔罪的机会，咱顺便到镇里逛。长庚道友，都是我的错。你是公明师兄的挚友，便是我的挚友。今日起，谁敢说你，便是与我作对。金光圣母难不成是赵大爷的铁粉？误会虽结，但还需到金鳌岛彻底澄清谣言。云霄仙子竟险些将我看透。长庚道友能想出劫溪、九龙、应天庭，自然能看破谣言背后的算计。一切小心。如此聪慧之人，却仍在封神大劫时选择主动应劫，可敬可悲之处，皆在正情正义。唉，最近得加倍小心，以防西方教后手。谣言这么快就被澄清，看来借刀杀人的法子行不通，那就只能用最直接的手段了。海神外出皆用化身，想杀他，必须找到本体。此物可捕捉化身体内的神识，从而追踪到本体。
2天后便是海神册封大典，想要击杀海神，这2天是唯一的机会。你先想办法将他的化身引出，然后再用这锁神追魂碟。是。当我傻的，我若真杀死了海神，玄都大法师肯定不会放过我。且慢，姿势体大，我亲自为你护法。不好，金蝉还是不信我。愣着干什么？是，金蝉大人。在他眼皮子底下，我根本没法统治海神。凶战出事了！南海海神，你再不现身，我就杀了他们！利用血池黑纹攻击，既能防止金蝉怀疑，又可向海神暗示我的身份。是文静，他叛变了。不，东海一战后，他刚给我传过情报。应该不会，先观察下。神子之人，出！灭魂杀阵。血池黑纹，为何伤及无辜？蝶能捕捉神识，并追踪到我的本体。纸人触发时自爆程序，启动。那海神化身不过是个天仙，你的血纹傀儡可是个金仙，如此轻易就让那海神化身自爆逃脱，文静，你很难不让我怀疑。请大人再给属下一次机会。海神，对不住了。文静刚才似乎有意放我一马。否则，我的纸人化身绝不会如此轻易的自爆成功。难道我明白了？怪不得文静行为有疑，定是金蝉在旁威逼，试探文静，取我性命。好歹毒！追过来了。我安插在外的纸人全都被这蝴蝶找到了，再这样下去，迟早会被他找到本体。锁神追魂蝶竟连续找错了18次，不过没关系，他已捕捉了海神大量的神识，接下来才是他真正展现威力的时候。不好！所有我神识存在的地方都会形成血界，一旦确认我的本体，蝴蝶将会被直接传送过来，而我只能用纸人不断的掩护本体。这蝴蝶变强了。利用血茧刚出现，但还没将蝴蝶传送过来的时间差了。不断的扔出纸人，不断的自爆。屠盾。
只要拖满2天就有希望，既保住文静这个暗器，又保住我的本体，这是唯一的办法。总算结束了，没想到竟在金蝉手下保住了一命。海神为助我掩护身份，连扎了2天的化身，倒真有几分本事。3681个纸人，2天竟然自爆了3681个纸人，浪费呀！我花了多少个日夜才打造出来的？苍天啊！应对这次危机紧急预案太少，对抗蝴蝶的法宝不足，回去之后一定要好好复盘。他背后有天庭，我背后亦有灵山。灵山，他要去找尊提圣人，我必须马上通知海神。金蝉竟请动尊提出手推演我本体所在。太极图，不过谁背后还没个圣人呢？太清师兄在为他遮掩。哼，前面就是海神册封大典的现场了，先受封成为海神，再做打算。他也来了。恭喜海神！恭喜海神！云霄师妹一向在3仙岛闭关，鲜少外出，连我都未见过几面呐。啊，我与公明前辈交好，仙子许是看在公明前辈的面子上。哎，这可跟我没关系啊！大妹她确实是被我劝过来的。各位师弟师妹，别来无恙。玄都师兄，师兄怎的也来了？海神是我人教子弟，我自是要过来的，也要多谢各位师弟师妹前来观礼。教主哥哥竟然能请来玄都大法师，真厉害！我目前只是个真仙，想要振兴龙族，往后还要向教主哥哥多学习才是。海神听风。经过此次海神册封大典，我被正式封为天庭海神，主要统管四海斗、温、冰、火之事，从此享受天庭待遇，每年都会有固定的功德收入。敖乙则成了四海大将军，协助我收服四海。玉帝还赐下龙族16神位，分别由16位龙族真龙获得。
龙族的业障。他们从出生之日起就背负的龙族业障，被功德全部洗净，业障被清空了，我龙族有救了。从今日起，我长庚道人终于成为天庭海神了。一场声势浩大的海神册封大典，一来震慑龙族，为其指明上天之路；二来警示西方教，令他们不敢轻易出手。仙子冰雪聪明，对海神册封大典背后的风云涌动了若指掌。但我始终不明，你为何如此忌惮西方教？你背靠人教，西方教便是一教双圣，也应不会为难你。未成圣者，在圣人面前，终究是蝼蚁，不可大意。你所言不无道理。唉，实在不忍云霄仙子殒命封神大劫之下，忍不住出言提醒，也不知是否真的能影响到仙子。24，现在该怎么办？南海海神已正式获封天庭正神，我们轻易动他不得。杀海神是手段，不是目的。目的只有一个，而手段可以有很多。您是说，龙族？我且问你，通过这场海神册封大典，你看到了什么？天庭自龙族16神位，龙族挑选了16条出身高贵、毫无实际的真龙受封。此间颇有功劳的低等骄兵，反而未得封赏，无怪乎龙族叛党四起了。四海龙王为何没来观礼？海神册封大典，龙族高层一个都没来，这对龙族而言，是一步可进可退之棋。哦，进可促成龙族上天，退可延续其海中的霸主地位。以今日局势来看，想要让四海龙王都臣服于天庭，恐怕还有很长一段路要走。表面上来看，龙族似有上天意愿，但实际上，龙族对天庭更像是一种观望态度。他们仍然是可以被争取的。很好，你知道该怎么做了。多谢二师尊提点，我们安插在阐教的暗棋可以发挥作用了。不愧是老师看重之人，真是一点就透。明日你去天庭报道后，来一趟兜率宫，老师要见你。兜率宫要去见太清圣人的化身太上老君。太好了，这可是抱上圣人大腿的最好时机。是。此次入凌霄宝殿听宣，感觉如何？
玉帝陛下厚待龙族，已感激万分。海神，敖乙将军，请留步。陛下听闻老君传召海神，特命我送海神前往兜率宫。谢穆公，谢玉帝陛下。海神初入天庭，就得封4阶神位，陛下当真对海神轻言有加。4阶，天庭神位划分清晰，想来穆公出力不少。这都是陛下妙思。陛下将天庭神位分为6阶，第1阶为陛下与王母，第2阶为十全封疆大神仙，唯有1位例外。例外就是超1阶隐藏大佬，太清圣人住于天庭的化身，太上老君。第3阶为各部主神，星君、真君，月老也在其中。第4阶为各部正神、大将，海神神位便在此列。第5、6阶为辅神，负责辅佐前4阶正神。敖乙将军正是5阶。陛下看重海神与龙族，除封赏外，亦赐下诸多宝物，2位前途不可限量。前面是天庭为普及海神的撒豆成兵之法，特意培育的仙豆苗田，兜率宫就在仙豆苗田之后。仙豆苗成熟之后，就会结成仙豆，届时天兵天将皆可使用撒豆成兵之术，天庭必能战力大增。啊！我乃天涯阁少阁主卞庄，仙子可有道侣？他怎会在此？敖乙将军认得卞庄？贼眉鼠眼，一看就不是好人，我不认得。此人为何会在兜率宫前种豆？前不久，卞庄在南天门外苦求，言说未能配上心爱之人，定要入天庭建功立业。陛下感其心诚，将他招揽，命他在此担任种豆天将一职。此乃悬上无缺，四海大神长庚，及四海水军大将军敖乙。竟与乐儿仙子这般相像。将军可有妹妹名叫柯乐儿？卞庄思慕乐儿仙子已久，只求能与仙子喜结连理。若仙子真为将军之妹，还请大舅哥成全我与乐乐这段缘分。成全，就凭你，看我怎么教训你！大舅哥，这是为何？息怒啊，大舅哥！兜率宫前，许久不曾这般热闹了。见过大法师。见过大法师。一位是四海水军大将军，一位是天庭种豆小天将，同为天庭效力，不宜结下仇怨。我先要你二人握手言和，你们可愿意？他把我耕地的木锄都弄断了。这是兜率宫中闲置的耙子，你若不嫌弃，就用这个打理豆田吧。多谢大法师赏赐。卞庄运气着实不错，进入天庭为将，又得了兜率宫中的宝物。看这银耙生有9齿，等等，9齿钉耙，
难道卞庄就是今后的天蓬元帅，西天取经的二师兄？这么个大英国留在东帅宫外种豆啊，得小心应对。跟我来吧。老师已等了你半日。哇，紫金八卦炉，《西游记》里炼出孙大圣的火眼金睛，炉砖落下凡能燃起800里火焰山。从炉火到炉砖，皆威力无穷，堪称洪荒丹修炼气士的梦中情炉。斗水空中，竟一草一木都内蕴无穷。这些仙人未来都会卷入封神大劫。太上老君给我看这个，是想告诉我什么？这么年轻，是画下图，还是太星圣人未显区别，特意用了这般化身？怎么愣住了？弟子李长寿，拜见老君。坐。劫难将至，生机在天。根据我在蓝星的记忆，封神大劫是为给天庭选拔正神，太上老君要我相助天庭填补神位，避免大劫降下，以此保全道门。但我修为只在天仙境，如何能担此重任？今日传你丹道3篇。刚想着修为不够，太上老君就要传道。潜心悟道，勿要打扰。是，老师。一次性得受这么多丹道感悟，我怕是金仙劫也要提前。修为提升太快，道技不够夯实，现在渡劫无异送死，必须再燃道花。又来！得老师传道，境界大增，确需夯实道技，再考虑渡劫之事。但我行走洪荒多年，就没见过为了夯实道阶而自斩道花的。长寿行事也太过谨慎。108瓣道花透彻到近乎透明，难怪老师会格外关注长寿。这家伙不只是谋略过人，本身也有跻身道门高手之列的潜质。道技已足够夯实。道基如此圆满，金仙劫定凶险万分，稍有不慎，就是生死斗消。你的金仙劫来了，
我从老师那里求来2颗九转金丹，一切收好，随时报到。传说中逆转生死、斡旋造化的九转金丹，只要不是被瞬间劈成灰，服下就能满血复活。弟子事先已择了渡劫地点，此次想请大法师为弟子护法。九转金丹怕是不够，你先前往渡劫点等候，我去就来。哎，我等得了，姐等不了啊！大法师，你要去哪儿啊？金仙劫又称长生劫，是生灵跳脱生死的必经之路，比成仙天劫更为凶险。劫运已在凝聚，大法师怎么还不来？斩刀花也没用，修为实在降不下来。长寿，原来这就是他真正的名字。长庚、长寿，不一个意思吗？这家伙也太怕死了。大法师，你怎么就暴露了我的真名啊？因云霄师妹的混元金斗能助你安稳渡劫，我才特去将师妹请来。此前几次与长庚道友交谈，云霄颇有感悟，心中对道友很是敬重。海神真是好大的面子，大姐一向不问外事，这次竟然……多谢云霄仙子。云霄仙子真是人美心善，九转金丹加混元金斗，内服外用双保险，渡劫成功率提升至98%。劫云这么快又来了，长庚道友，我和玄都师兄会在劫云外守着，若你察觉不对，可随时呼救。绝对不需要，就让我耍个帅吧。啊，道祖！啊，看来是我渡成仙劫时各种意外，晃了天道太多次，触发人工服务，道祖来亲自确认了。竟然惊动了道祖，他又渡的劫得多厉害！渡。渡。道门弟子李长寿，精气苍天。弟子入道门修行至今，历经艰险，终得道境。天苍地明，我道长明。今日成道于此，祈请苍天落下金仙之劫，降长生机缘。这是金仙劫排名第1的万灵天劫，再往上，唯有道祖亲自降下的紫霄劫了。竟修出了一个无极大圆满的道基，无极圆满乃成圣之夫。这般道基引来的万灵天劫，自古就未显露过几次，更鲜有生灵能撑过去。长庚道友，今日只怕危险重重。所以这一次，得做好在金仙劫下抢人的准备。阐教那枚暗旗快要出关，届时可为我们所用。小金蝉，想要把控龙族，光有暗旗可不够。上次在东海海眼，海神的撒豆成兵让你吃了大亏，你可想好应对之法了？看来你有妙计。传闻地底的血海有一至宝即将现世，若有此宝，
必能破了那撒豆成兵之术，而将来在收服龙族一事上，我西坊教也会占据更多主动权。这些景象乃天雷画化，威力极强，不能应接。道门神通之血晶惩罚。紫炎符咒，护体金光符。还是暴露了。原来这才是你本来的模样。这人心眼那么多，怎么是个不到200岁的小娃娃？长庚身处大教之争，错一步，便是万劫不复。故此，玄都师兄放心，我等不会将他的真容泄露出去。这是要跟天劫开战？纸人军团先斗大军出动！全是金心境的实力，以我的修为，根本撑不过。只能五行轮转，天地乾坤，九霄穿云，瞬息雷动，雷遁。他对进了天雷，借天雷之力来击碎龙凤虚影。自古以来，从未有生灵这般做过。从未有过。便不能吗？这小子的鬼主意，倒也真是多。他怎么站着不动了？这是心结，乃心魔所化。若道心不坚定，便无法从中脱离，直到被天雷劈成灰烬。啊，师父！孽徒，你果然隐瞒了修为。您都知道了。我带你入渡仙门，盼你成为人族之榜样，莫以弱小而欺，莫因豪强而惧。可你呢？弟子隐瞒修为，只是不愿沾因果。未曾害人。群妖攻山时，以你之能，本可救下诸多同门，但平心而论，你可有竭力去救？你事事计较，考量得失，见义而不行，有何资格成仙？为师今日便清理门户。他伤势太重。再不醒来，就真被劈成渣了。我去救人。再等等，天劫既是利缘，也是机缘。若出手干预，只怕会耽搁他的修行。不受死！行了行了，总之你没事就好。师父会气我，骂我，打我。
不会杀我。你不是他。因果循环，自有其道。世间之事，并非先知先觉为好。啊！我度过惊仙劫了。天地与我相敬，万物与我共生，命数与我无数，大道与我共鸣。自此跃出六道，人殊无此姓名。五行阴阳同生，炼神还须自在。他修行进阶太快，且渡劫时遁入天雷，违背天道。那劫云为何还未散？谢天道责罚，还来！慧元金斗，看！天道当真容不下他。待我推算一番。道祖，桃花斩9次了吗？这是来算账了！为了迎返金仙劫的到来，我用斩道花之法晃了天道9次。弟子是想稳妥点。9成8的把握在渡是吧？你咋不10成把握飞升大国？惯得你了！都是太文惹的祸。玄都师兄，如何了？天机不可泄露，但有9转金丹在，天罚只能重伤他。这番渡劫，当真不易。陛下，天庭正神的慰劳举措已整理完毕。哦，对了，再添一条，若入天庭为正神，可免1道天罚；金仙劫时，亦可免1重天雷。刚9死1生渡劫成功，天庭就新增了正神渡劫福利，平白多挨了天罚和天雷。3年悟丹道，12年飞升金仙，15年过去，还好我在小琼峰、海神教和天庭都留了指认，没人发现我失踪。云霄仙子，
我已无碍。这12年，感谢仙子守关。你也曾助我兄妹，而今玄都师兄将你托付于我，我亦当尽心。我常以化身走动各处，有诸多隐情。金仙节之事，放心，我知你与西坊教不断交手，颇为不易。我已叮嘱2位妹妹，绝不外传。如此真心待人，我亏欠他的因果也越发多了。既然我能通过上天庭来跳出封神大劫，或许也能帮助他摆脱入劫的宿命。云霄是因义兄赵公明之死而入劫，若我能帮助赵公明躲过死劫，那他……你无事时也可来三仙岛小坐。玄都师兄对你之才智赞不绝口，我也想与你论道一二，不知是否会有启发。多谢降妖，倘若时机合适，我必会造访。二姐，他们在说什么？一会儿抓起来问问就知道了。这怎么突然要灭口了？不知琼霄前辈、碧霄前辈有何指教？这是真言宝珠，宝珠为绿色，证明你说的是真话。若变为红色，小心我金角剪无情。你是男的？是。为何总以化身示人？怕死。胆子这么小，还敢接近我大姐？可是受玄都师兄指使。原来他们是怕自家姐姐太过单纯，被人算计。这方式可以狠3小。不是，你对我大姐可有非分之想？没有。你说谎了。晚辈还能如何回答？难不成要说对云霄前辈有非分之想？那你是承认对我大姐有非分之想了？不要慌，年轻人。毕竟我大姐那么温婉，虽然有时候很唠叨，还总管我们，随便禁足就是几万年。她凶起来更可怕，喝醉了还爱跳舞，舞姿，不好说。跪下！人呢？三霄仙子的性格果然很让人措手不及。如今我已修成金仙，且有了天庭神位，是时候启动上天庭方案第2步了——小琼峰流浪计划。帮小琼峰全员谋神职，流浪到天庭，最好是能把小琼峰也搬上去，挨着兜帅宫，这样就能和太上老君做邻居，安全感简直爆棚。到时候一起躲过封神大劫。天庭招人的基本要求是突破到真仙境。以师妹和熊灵力的天赋，倒是不难达到，而师父要上天庭，就比较棘手。晚江与师伯之死，始终是师父的心结，也是他修为无法突破的原因。想要帮助师父提升到真仙境，就得先找到晚师伯。我曾在蒯斯的记忆中，看见晚师伯仍有魂魄留存于世。或可设法寻找他的残魂，了却因果。长寿，怎么师姐之事，连掌门都被惊动了？我们人脉太少，要在偌大天地间找一丝残魂，只能请掌门出面。师父，咱们这是去哪儿啊？寻残魂，需去6道府。
巫妖大战时期，生灵一批批惨死，无数孤魂在世间徘徊。巫族祖巫后土娘娘于心不忍，化作六道转生盘，镇压在洪荒大地深处，率巫族高手建立六道府，掌管众生魂魄。这要怎么去六道府找到师姐的残魂？那些战士都是巫，小心，他们杀过来了。快撤！巫在和谁打仗？毒箭又是谁放的？此战涉及地底的两大种族，是两族之争。一是从盘古圣人尸身中诞生的巫族，具有盘古肉身之力，其壮猛远超常人。壮猛，倒是和熊战的风格有些像。一是由盘古圣人巫血所造化的修罗族，深藏剧毒。刚才那些带有血煞之毒的剑士，便是他们的收获。这两族为争夺地底霸权，已然打了数万年。六道府由巫族执掌，要入府寻晚世伯残魂，就绝不可得罪巫族，更不可卷入两族战事。大家隐藏好气息，紧跟在掌门身后。这里就是巫族的六道府吗？怎么一个守兵都没有？都出去打仗了？此巫非同寻常，是参与过3次巫妖大战的远古战士巫牛。搁这儿发言，本帅削死你！地底有座六道府，铁面判官殿中间，巫牛巫马站身边。大名鼎鼎的勾魂元帅巫牛，就是眼前这个口音很重的家伙。巫牛元帅，贫道乃渡仙门掌门，今日前来并非寻衅，而是想请六道府助我们寻找一缕残魂。还请元帅看在道门圣人老爷的面子上，行个方便。用圣人压我？这里是六道府，后土娘娘庇护之地。本帅不吃这套，谁知道你们是不是修罗族打算假扮的？不准欺负我师父！奇怪，他身上怎么有巫的气息？巫牛这是有意为难我们。哎呀，完了完了！掌门怒气值飙升，要是和六道府闹翻，再想找晚世伯残魂就难了。掌门，冤家宜解不宜结，请容弟子一试。单枪匹马过来，你很狂啊！
横寿！出现了，师兄的地术战术。晚辈长寿，见过乌牛元帅。你小子玩我呢！天道法器，这不是天庭才有的吗？元帅，可听说过天庭海神？就是那个给东海找来天兵的海神。没错，他是我朋友，此物便是他赠予我的。他说玉帝陛下正有意帮扶巫族，若让他为六道府美言几句，或可请100万天兵助六道府抗衡修罗族。长寿，你可是六道府的贵客，把这儿当自己家。倒也不必。长寿他是怎么做到的？毕竟他可是玄都大法师的私生，是为可造之材的仙苗。好重的阴气，连风都像带着哭声和惨叫。阴气似乎都来自这些井。这便是我六道府的回魂井，每口井都连接着五部洲各地，也是本帅捉拿魂魄的通道。但凡还有一丝魂魄，这里都能找到。师姐亡于北居五洲，我们需要找到对应那片区域的井。万世波的残魂在那儿。六道镇上，勾魂拘魄。虽是残魂，但若用蕴养魂魄的丹药炼化，还能补全，聚集魂魄。就可托乌牛元帅送他转生，只是这丹药极难炼制。弟子为渡劫筹备了不少丹药，或可一用。好家伙，这么多宝药，难道都是大法师传给他的家底？千毒百金炉，起！正好可以用上太清圣人传授的丹道：6不忘入，3不忘出，先着进去，真气徜徉。来晚了，师弟，是我不争气，这些年只修成浊仙，苍老成这样，给师姐丢人了。谁说你老了？师弟分明是长大了。师姐，我好像总是差一步，距离门内前10差一步，距离成仙差一步。
明明只差一步，但好像永远都追不上。急什么？修道本就应顺其自然，切不可执迷。况且，师姐我会帮你的。奈桥转生路，一去不回头，再见亦陌路。他因你而死，过桥也相隔今生来世。你追不上，永远都追不上。师姐，当年快死要杀的是我，该死的明明是我，该过奈桥的也是我。我与你一起。缘起自有缘灭时，此生既过，不必执着。可来世我亦会修仙求道，到那时，师弟该是真仙了吧？漫漫仙途，你我终有重逢之日。喝下忘忧汤，忘却红尘万丈。我定会活到与师姐重逢的那时。师父和婉师伯这一生太苦了，情之一字，牵扯出多少因果。所幸师父总算解开心结，只要突破至真仙，就能进入天庭，避开大劫。届时师父与婉师伯，总有再续前缘的机会。太清圣人传消息来了。那颗珠子又是什么？有人要向海神下手。海神，我家老爷要见你，速速让本体现身。你家老爷是何方神圣？我家老爷，12金仙称师长，道法乾坤大神通，圆觉洞内燃道火，灵鹫山中有明灯。燃灯道人，阐教的副教主，《封神演义》里将玲珑宝塔传给李靖的大能。他与阐教圣人元始天尊亦师亦友，即便是玄多大法师，也要尊称他一声大爷。太清圣人算到我将遇险，难道就是因为他？小神没空，请便不送。不知燃灯寻我所为何事，得找人打听一下。黄龙真人是阐教12金仙之一，他应当知道些消息。副教主受西坊教一位圣人弟子所请，要做担保之人，带你去商谈龙族事宜。他替西坊教担保？此前西坊教派文道人挑拨道门三教内斗，引发三教震怒。我人教的玄都大法师一状告到三圣面前，逼西坊教与文道人划清界限。截教的公民前辈差点冲上灵山寻仇，好在有云霄仙子出面阻拦。阐教的副教主怎么……我也觉得奇怪，大家都对西坊教不满，不知副教主怎么想的，竟和西坊教圣人弟子交起了朋友。燃灯在封神大劫后，带着几位阐教金仙叛出道门，摇身一变成为西坊教的燃灯果实。他身上恐怕藏着很多秘密，与他交好的
圣人弟子，莫非是金蝉？不瞒黄龙前辈，因东海之事，西方教金蝉已经记恨于我，还曾派锁神蝶追查我的根脚。如今染灯副教主又让我本体现身，他莫不是想替金蝉害你性命？我去找他理论。黄龙前辈别急，稍后染灯副教主应当会亲自来寻我，还需麻烦前辈躲在暗处，用声影球将我与他的会面尽数记下来。冰冷刺骨的灯光，将我留在纸人体内的神识也冻住。这就是燃灯的本命法宝灵柩灯吗？好一个棺材灯！糟糕，我的神识被吸走了。有阐教副教主出手，海神，你我终将再会。海神神识被灵柩灯吸走，声影球就没法记录他和副教主的谈话内容了，不会出事吧？你赶跑了我的童子，我就只好用灵柩灯将你带来了。我们且聊聊，若聊得不痛快，反正灵柩灯已收，你随时走便是。我现在走了，反而落下个不尊长辈的名声，先与他周旋一二。原来您真是染灯副教主，晚辈看着童子面露奸诈，还以为是什么歹人。怎么也无法将他与品格清高的阐教副教主联系到一起啊！我好心邀请你，是你怎么？是我天庭不成你阐教的情，还是我挑起天庭与阐教的纷争？前辈，你这童子话没说几句，就给我扣了个挑拨的帽子。你那童子一向嚣张跋扈，是该有人制止他。你想与海神聊聊龙族之事，我便答应替你做担保。好不容易把他邀来，你便翻脸不认人了。这两人，龙族尚未加入天庭，要聊龙族之事，你找错人了。若龙族有难，道友也打算袖手旁观吗？你什么意思？帝玺！师兄罗祖，他们不是一直待在地底的血海里吗？怎会突然进攻我龙族？教主哥哥提前安排的仙斗鞭，竟都被腐蚀了。修罗族此时进攻东海龙宫，必是金蝉的手笔。神字指人，奏请玉帝出兵。是八臂修罗。传闻修罗族修为高低与臂膀数量有关，臂膀越多，则修为越高，最多可修炼至8臂。这名8臂修罗，少说也已达到了金仙境巅峰。金仙境巅峰，我目前只有真仙境，龙族大半高手又都在守护万龙阵，我难以抽调人手。攻过来了！
芭比修罗好厉害，和他一个人打，像是同时在和8个人打一样。护持大阵！紫炎符阵，3元玄火剑阵。不愧是天庭，一出手就逆转了局势。多谢冉登副教主盛情款待，晚辈先告辞了。战场胜负未分，你怎知我们没有商谈的余地？第4诀即护持大阵，好险！好厉害的毒物，那珠子到底是什么来历？不好！这毒物竟能腐蚀元神，至人体内虽只有我的神识，但神识毕竟是元神的一部分，神识被腐蚀，元神易遭到波及，轻则断了修炼之路，重则有性命之忧。海神道友，你没事吧？可能是有点上火吧。唉，龙族危机未解，难怪海神小友会有此症，这是忧思过重啊。我有办法。如今龙族有4海龙宫，我们取西、南，道友取东、北。道友若答应，龙族之危可解，道友的上火之症自然也就痊愈了。如何？不就是上火吗？随便止点血就行了，没那么严重。你看，这不就好了吗？哦，是了，你人脉极广，尤其与那阐教的黄龙真人关系匪浅。若求助于他，这怎么能行？海神小友若请阐教之人前去相助龙族，岂非借道门之手成就他的升职之路？我冉登第一个不答应。这就是金蝉请来冉登的真正目的，他们早就串通好了，来我这儿唱红白脸。先是利用修罗族在正面战场的优势向我施压，再配合冉登逼我和谈。金蝉此招实在阴毒，怎么办？东海的护持大阵只能拖延一时，修罗族迟早会攻过来。到时有冉登在，我根本无法请动3教好友出手。我自身又元神有损，若不设法修补，连性命都保不住，还谈什么龙族上天？今日当真是死局吗？这点小事怎么可能麻烦3教好友？说不定喝点绿茶，吃点白莲就好了。不，会有办法的，一定有办法的。金蝉此去的核心是那颗宝珠。对了，宝珠既然是修罗族带来的，那和修罗族打了几万年交道的6道府，对此是不是会有了解？天字之源，出。我可以给道友一点时间考虑，道友，可千万别让我失望。什么？千万不要吃葱姜蒜。他已油尽灯枯，看他能装疯卖傻到何时？放心吧，程少，既是海神的忙，那我们一定帮。这是我马哥，嘿嘿，勾魂元帅乌马。上
此物乃修罗族瑰宝，名唤血煞宝珠。它上一次出现，还是在数万年前巫族与修罗族的那场战斗中。那一战，巫族后土娘娘与修罗族先祖打得轰天动地，后修罗族先祖败退，修罗族也近乎被全灭。最后，他们发动了血煞宝珠才挽回颓势，修罗族因此苟活至今。血煞宝珠也在那场大战中受损，没想到如今却忽然现世了。他们这是下了大手笔。何出此言？听闻此珠需修罗族以其全族之力提炼体内盘古巫血炼成，盘古巫血与血煞之毒的融合，制成了当世顶级的毒珠。若染上此珠之毒，可有对策？没有。那你们还说那么久？长寿啊，血煞宝珠毕竟是提炼盘古巫血所凝成的，除非能够请动道祖出手，发动天罚。可当世又有几人能见到道祖呢？天罚，天罚，天罚是我想找就能找来的吗？渡劫的时候遭了那么多天罚，这会儿怎么就不来了？或者把天罚引过来？古籍记载，倘若炼出逆天法宝，天道便会降下天罚将其毁掉。逆天法宝，我如今是金仙境，倘若我将原版的剪纸成人术魔改一番，研制出与我本身相同级别的金仙境纸人，算不算逆天？这是唯一的办法了。我的酒啊！哦，再来。这是地脉内灵气冲撞所产生的灵爆。长寿，你究竟在修习何种神通？再闹下去，我也难以为你遮掩了。成功了！天罚果然来了，去吧。不应该毁掉纸人吗？怎么一直在劈我？不妙啊！再这么被天罚劈下去，我的本体根本承受不住啊！纸人毁了可以再炼，命没了是真的没了。生存游戏根本没办法重来啊！
啊，那是我来啦！是天罚，怎会突然出现在东海？既然这样，就只能由我的本体把天罚引来了。所有人听令，进攻修罗族！道祖让我代替纸人挨天罚，意味着从此以后，道祖认可了我的金仙境纸人，这波不亏。多谢二位款待，我的上火之症已经缓解，告辞。中计了，竟能设法引动天罚，回去血煞宝珠。海神真是个可怕的对手。那是，我来啦！所有人听令，进攻修罗族！撤！天罚成功击毁血煞宝珠，我的本体也该回去了，剩下的就交给神字之人了。游龙探云步。别让他跑了！想抓我？做梦！金乌混天将军华傲天，奉玉帝之命，在此恭候多时了。多谢华将军。嚯，咱们的玉帝陛下气瘾又犯了。血煞宝珠已碎，修罗族又被天庭伏兵清剿。金蝉，你今日设局，想胁迫海神分龙而食，结果却是满盘皆输。我与海神的博弈还没结束，你现在下棋，为时尚早。多谢海神与华将军相助东海龙宫击退修罗族，东海必不忘天庭恩义。龙王客气，这些修罗族我就带回天庭，交由玉帝陛下定罪。距离功德金身更进一步，稳稳的安全感。上次派深海妖族偷袭海野，这次派修罗族进攻龙宫。诚如长庚你此前所言，西坊教若不能与天庭分龙而食，便不惜将龙族覆灭。龙族屡遭危难，幸有天庭庇护，东海龙宫之危告一段落。接下来天庭只需秉公处理这批修罗族战犯，应当不会再有变故。盘古陨落，左眼化为太阳星，接
金乌从中画射，而后巫妖大战，妖族百族汇聚不周山顶，组建上古妖庭。金乌一族被奉为百族之首，可大战后妖庭破碎，金乌族销声匿迹，怎会今日突然出现？我与金乌族从无交集。何人在此装神弄鬼？前途深海妖族，后脚修罗族。海神，谁给你的胆子，敢凌驾于我妖庭百族之上？陆牙，妖庭陨落后，那个不知所踪的妖庭太子，他竟然还活着。妖庭太子陆牙，封神大劫中以钉头七剑书诛杀赵公明的陆压道人，他原身竟是三族金乌。是你！红葫芦，白毫光，光中显露眼眸，这是斩仙飞刀。不好，人身法力皆被白光封住了。陆压现身时想置我于死地，现在却转头攻击化昊天。景宝贝转身，他认出了化昊天是玉帝化身。斩仙飞刀能直接斩杀元神，而洪荒普遍的化身之法，皆需在化身上寄托一缕元神。若化昊天被斩，玉帝元神受损，我的罪过就大了。因果循环，自有其道。风，我好像忘记了什么非常重要的事。你敢掌握天庭海神？当务之急是对付陆压。天庭乃道祖所立，道有这般敌对天庭，莫非是要与道祖过不去？将死之人，废话太多。传说中，妖庭金乌10太子均为准圣，只差一线契机，便能成就圣人。我才成金仙，化昊天也未到大罗，实力太过悬殊，不能正面硬抗。冰水溯源，六合困阵。三族金乌属火，我这海神正好与之属性相克。以为这就能困住我？太阳真言，金乌一族的本源神通，连大罗金仙的元神都能烧毁。景宝贝转身。糟了！世间兴衰，各行其路。陆压，
勿要强逆天命。道祖红军竟然亲自出手，幸有道祖相护，否则今日之事难以善终。虽说道祖维护玉帝，却也并未计较陆压谋害玉帝化身的罪责，就放了陆压离开，总觉得这背后另有深意。你不能小玩，紫霄神雷警告。天地间若大战再起，必将生灵涂炭。天庭今后当慎重行事。是。陛下，道祖要天庭今后慎重，这话是何意？当初龙凤麒麟震碎洪荒，道祖为护住洪荒天地，补全天道，将自身与天道融合，从此代表天道意志，监管众生，最为公允。道祖此言，只为提点天庭行事，并无他意。道祖是否也因以身合天道，才未能与同时代的盘古一般，成就混元大道之境？盘古自混沌中开天辟地，天道由此而生。道祖虽失了与盘古比肩修为境界的契机，但代表天道，又为当今六圣之师，自是非凡。六圣皆为道祖弟子，却不尽相同。西方二圣为难天庭，幸而天庭背后有六圣中实力最强的太清圣人庇护。这是何物？此乃思维导图，小神思索事物时，便靠此物整理思绪。爱卿总有这些巧思。六圣中，人教太清圣人派出化身太上老君驻于兜率宫，为支持天庭之意。阐教圣人元始天尊，截教圣人通天教主，虽与太清圣人同为道门三圣，却对天庭不甚亲近。西方二圣已在收龙之事上，处处与天庭作对。圣母女娲常年闭门圣母宫，立场不明。而阐教副教主冉登，显然是助西方教敌对天庭之人。此次配合金蝉进攻东海龙宫的修罗族，也必然听命于西方教。长庚爱卿，你认为修罗族为什么会听命于西方教？小神也不知。目前六道府与修罗族战事吃紧，西方教如果没有在此战中相助修罗族，那必定是从其他方面入了手。你此番让修罗族损失惨重，合作怕是要破裂了吧？我手上还有能让修罗族继续听命于我的宝物，不劳冉登副教主费心。况且我以为，比起修罗族，你会更关心突然现身的陆压。陆压乃妖庭太子，与道门无冤无仇，我何须烦恼？倒是天庭，本就根基不稳，如今陆压公然敌对，咱们这位玉帝陛下可如何是好啊？既然天庭形同虚设，那不如……西方教仅是拉拢了深海妖族与修罗族，就已重创龙族。若西方教能拉拢妖庭太子陆压，更可借陆压之手号令妖庭百族，后果不堪设想。果然，我一现身，西方教就迫不及待找我联手。
妖族气运微薄如那西山日暮，妖庭太子，你定然心有不甘吧？日有暮去朝来时，天命所归何处，尚未可知。西坊教愿助太子，耀日换乾坤，重铸妖庭，入主洪荒。昊天，有这么多人想要你的命，你这玉帝之位也坐不长久。我们走着瞧。陆压存活一日，妖庭余孽亡无天庭之心，一日不死，必将掀起无端战火。大能之战，动辄翻天覆地，若战事爆发，小琼峰必受牵连。而今道祖勒令天庭谨慎行事，不可再起争端。杀陆压之重任，唯有交托长庚案情，务必秘密诛灭叛贼，复安社稷。特书此诏父亲，月后即焚。月后即焚？诏书都不留下啊！万一我杀陆压不成，反被他杀了，天庭只怕都不会承认我是奉诏行事。一个江仙去杀准圣，李长寿，你可以改名李妖寿了。冷静，不慌，要除掉陆压，得先对付他的法宝——斩仙飞刀。斩仙飞刀是物理攻击技能，但钉头七剑书却是诅咒技能，隔空便能将赵公明那样的准圣咒死了。若想解决他，只有找到他的克星——落宝铜钱。此宝本是人皇大禹确立俗世买卖之事时打造的钱币，后因天道降下大量功德，使他有了大威能，可落除先天至宝和兵器以外一切的宝物。要寻得此宝，需拜访人皇大禹。前方便是火云洞，历代人皇隐居修炼之处。居然设置了进洞密码，还得破解藏在里面的卦象。上阳下潜是火在天上之卦，人皇用此卦做密码，似乎暗藏玄机。晚辈长庚，现为天庭海神，特来拜会本族先皇。海神既是东周人族，为何以纸人行事？是不信人族，还是不信你身后的天庭？太清圣人为我遮掩根脚，还能被他看穿我来自东周？这人是谁？晚辈实力低微，不敢以真身行走洪荒。你是海神，我这却是湖泽之地，你我并非同路人。他是觉得我被天庭用官职收买，变成出卖人族的奸贼，不配为人。江河聚雨露，百川终归海。做海神，才能更好地为天下百姓服务。我问你3个问题，若答错或撒谎，我亲自去东周取你性命。澎湃的杀意锁定了我。第1个问题，你乃天庭重臣，若天庭对人族降下灾祸，
你当如何？怎么回事？我没有法力了。妖皇陛下，让老天爷听一听雨吧。9年大雨，粮食颗粒无收，我们连住的地方都没有了。妖皇？难道我回到了妖庭执掌天地的时候？老伯，小心！小伙子，别浪费力气，人是跑不过洪水，跑不过天的。附近没有修筑河堤吗？9年来，河堤塌了又建，建了又塌，都是天意呀。这些人怎么不逃？在挖什么？是了，决山泄洪，排水入海。老伯，人无法决定天灾，但能以人力度灾祸。你看，他们都在和天搏命。胜天，是我们胜了。率领人族开山治水13年，敢问前辈，可是大禹陛下？我已非人皇，不过山中缩力翁。幻境解除，妖庭借天道之力施伐人族，你认为人该不该与天争？当争。既如此，你何敢弃人而归天？因时制宜，争议有道。何意？妖庭暴虐，人族要争生路，必得举兵伐之。但当今天庭大兴人族，人族要争的是长久，天人合一才是长久之道。天人合一？哼！天道无常，合一合起来。这第一个考验，我好像是通过了。第二个问题，假如你与你夫人有了分歧，是该隐忍让步，还是就此断情？夫人，话题跳得这么快吗？啊！人皇大禹的夫人涂山皇后，也是涂山狐族的首领。这个问题实际上问的是人族与狐族，或者与百族的关系处理。青丘狐族包围了，我青丘仙祖乃圣母宫上仙，外戚涂山氏是人皇大禹的皇后，你们竟敢私自囚禁我族功德狐女，速速将她交出来，否则我们便请圣母女娲、涂山皇后来主持公道。功德狐女是那狐妖小兰，当初我假扮成师傅，与九巫师叔打杀了一伙食人精气的妖怪，小兰就是他们的大姐。
因他身怀祖传功德，不可斩杀，至今仍镇压在门内。这才是第二问的真正考验。若我加剧人族与狐族的矛盾，只怕要引来圣母娘娘、涂山皇后、人皇大禹的3重围杀。师妹看好师傅，切勿走出隔绝阵。收到。臭老头，你害我妹妹们的时候多威风呀！不出口恶气，我可不会离开渡仙门。季掌门，你看着办了。你威胁我们？奴家可不敢，但青丘狐族敢不敢？那就不一定了。道友心中恶气来自何处？你未约束姊妹作恶，导致他们业障缠身，此事你可认？我是有错，但杀了他们的人是你姊妹都已洗清业障转生，来世重回正途修行，可算善果。倒也有理。不对，你们还关了我这么多年。闭关思过乃是修行常事，你真正怨恨的是深夜漫漫，你独处其中，没了身旁小妖阿谀奉承，没了世俗繁华之景。道友，可是如此？所以我恨的不是你们，是寂寞。我真的寂寞吗？师兄，我一点也不寂寞。去抄《稳字经》3000遍。和平调解完人狐矛盾，第2个问题也算有了答案。凡事以和为贵，一族不稳，族族不稳。是谈判促和，还是妥协求和？你自当清楚。不妙，这次打得悬了。第3个问题，倘若大劫将至，人族当如何求生？大禹前辈何来此问？你上天庭的真正目的，不就是为了躲避大劫吗？你能避劫，天下凡人却不能。你可知大劫到来，人族会如何？自古以来，每次大劫都会毁灭当代最为兴盛的族群。龙凤麒麟大劫，远古3大族几近灭绝；巫妖大劫，巫妖2族一蹶不振。而今人族大兴，若大劫来临，仙人尚且九死一生，那些手无寸铁的凡人，天下人陷于水火，唯你独善其身。长庚，这是你想要的吗？不，我想活命，也想更多人能活下去。可我还是太弱了，借力谋划100年，也才刚刚触及天庭的门槛。在圣人，在天道面前，我始终都是蝼蚁。兄长们曾说，人字一撇一捺，撇是羸弱之躯，捺是铮铮傲骨。天不与光，遂人兄钻木取火，妖绝人路，伏羲兄自古虔诚。瘟疫祸乱，神农兄尝百草著医书，武纵强敌，轩辕兄举剑伐之。吾等便是人族之心火，心火不息，人族不灭。心火，
以火燎原。若拿到落宝铜钱，除掉陆压，和封神大劫关联的情节必然会改变。有了变数，就有了生机。晚辈现下正追杀一个足以影响大劫的人，一旦事成，大劫来临时，人族或可出现求生之机。只是要杀此人，晚辈还需寻到一件法宝。这一问，你回答得很好。伏羲兄早已算到你前来之事，你所求法宝尚未出世，他为你卜了一卦，将卦象留在洞口。你可凭此卦寻觅法宝降世之处。人皇伏羲，据说他知天术、明占卜，还是圣母女娲兄长的转生人身。他竟然早就算到我在找落宝铜钱，洞口的卦象难道就是上离下乾，是我在天上之卦，我势破天，正如落宝铜钱破大劫。大禹前辈的3问，除了判断我这个海神对于人族的立场，更想指引我看清落宝铜钱对于人族的意义。长庚，你在天庭亦是前路艰难，里面是我从前的治水之物，许能助你治理四海。切记，你是人族，亦是星火。晚辈铭记于心，多谢大禹前辈。西仿教利用妖庭百足多次，我凭何信你？一个法宝，一段机缘。二师尊推演出太子的未来，将因一个法宝而产生变数。如今此宝将到出世之时。根据人皇伏羲的卦象可知，落宝铜钱的大概方位在北周，但要在短时间内找到它，还得借助另一个人——截教大师兄多宝道人。感知宝物是他的天赋，搜集宝物是他的爱好，哪里有宝寻哪里，堪称洪荒专业寻宝户。只要我暗中放出北周有重宝即将现世的消息，他定会忍不住去寻。身体无法穿过，神识也被隔绝在外，看来此地另有乾坤。对了，多宝文体乃天地间第一只寻宝鼠。打洞，这是什么神通？竟能越过隔绝大阵？那我不也能借道溜进去？行走在这土洞之中，仿若自己已超出天地间，不存于五行中。隔绝大阵如同虚设，这就是截教大师兄真正的实力吗？这世间除圣人之宝外，我倒不知有何法宝能影响到我的命数。此物取自我教镇教之宝12品功德金莲，可望因果变吉凶。太子不妨一观。这是顶头七剑书。顶头七剑书集众位妖庭高手之力，耗费1000万年，方于近日炼成。哪怕圣人也未必知晓此书，竟然的那一幕，莫非真
变数。此宝将在何处现世？你们调查的挺清楚。磁铁城，妖庭百族中磁铁妖族的据点。落宝铜钱在妖庭的地盘。城主，尔等注意巡查。好险，磁铁城主的修为已到金仙境巅峰，而且警惕性极高。接下来必须小心行事。殿下是陆压，如此大规模的打造兵器，明显是要整治妖变，为反攻天庭做准备。陆压的存在已严重威胁到天庭，他出手刺杀玉帝化身，就是一种明确的恐吓和示威。难怪玉帝会下命令要除掉他。哼！金莲有凶煞之气，预示此宝即将被取走，而太子的未来必将因此发生变动。那我便提前绝了这个可能，抢先拿到此宝。妖庭的底蕴当真丰厚。减脂成人，同属道门，你为何要跟踪贫道？原来前辈早发现了，晚辈就是想跟着您寻些宝贝。你也是来寻那件重宝的吧？放弃吧，贫道肯定会比你先找到。这速度，不愧是专业寻宝货。找到了！海神，原来是你小子！靠着海神积攒的人情，看看能不能和平解决珍宝问题。实不相瞒，晚辈承人皇指点，得知此宝与我人族颇有渊源。哦，原来是这样啊，老弟。寻宝这事儿，贫道只讲先来后到。
能闹出一点动静，这才叫专业，懂吗？懂，前辈，对不住了。来人呐！有人盗宝啊！天庭海神，倒是辛苦你费尽心力寻得重宝，如此我也省了不少麻烦。莫非这就是改变我未来因果的法宝？前辈，看在一同盗宝的情分上，咱杀了海神，夺回宝物。竟敢盗我磁铁长枪吧，找死！海神，此阵是这位妖庭太子所设，至少也得大罗金仙方能破开。金仙禁止。不过贫道所辟之洞，却可游走于天地之外，避开隔绝大阵。交出法宝，我可以让你死得不那么痛苦。看在同属道门的份上，贫道可以帮你，但法宝得归贫道。大罗，前辈要不要打个赌，赌晚辈能不能破阵？你最多不过金仙境巅峰的修为，别说破阵，能不能活下来还另说。前辈不敢赌啊？哟，还有余力激我？行，贫道跟你赌。若你真能破阵，贫道不仅不要法宝，还助你离开北周，如何？一言为定。鲁鸦，你重组妖庭余党，意图行逆天之举，怎么这么怕被传出去吗？妖庭太子的实力也不过如此，自寻死路。真仙飞刀，不好，是宝物。想借力打力，那也得看你能否活下来。假的！追！慢着，本体还在城内。
宝锁没了，兵器法宝全没了。你什么时候换的法宝？群妖涌进宝库时，晚辈趁乱藏起了钱币和纸人，然后故意用假钱币制造混乱，将妖怪的注意力从宝库转移。嘿，好小子，果然够贼。前辈厉害，一下就看穿了晚辈的算计。别恭维了，虽说贫道对妖庭没什么好感，但你直接摸空人家宝库，着实可恨。这些法宝原是送给前辈报答救命之恩，既然您不喜欢，晚辈就还回去了。啊，哎，难得出来一趟，岂能空手而归呀？来，给贫道看看这些宝物。盗取磁铁城中的兵器，虽能在一定程度降低妖庭对天庭的威胁，但陆家蛰伏多年，定然收拢了不少妖庭势力。磁铁城对他而言，或许只是冰山一角。好在落宝铜钱已经到手，接下来必须尽快除掉陆家。即便错失了宝物，西方教还想与我合作？若能复兴妖庭，太子的因果自可扶正。但这一切的前提，是让天道认为妖庭比天庭更有实力掌控洪荒，而我西方教则会助太子收四海、统六道、育人族，让洪荒天地改头换面。西方教行此谋天之举，所图为何？我教有一大兴之计，名为西游，而道门是这个计划最大的阻碍。今日事关龙族存亡，还请教主哥哥相助。长庚爱卿，你有何对策？仓促之下，我只准备了98个应敌方案。你小子还真是狡诈啊！是稳健，稳健。长庚道友，需要我们做些什么？有危险，快！吴昊天既为玉帝，愿为苍生故。禀陛下，小臣日前追踪妖庭余孽陆压的下落，意外在磁铁城发现了妖族据点。原来陆压这些年来为复辟妖庭，一直在暗中打造兵器，整治妖兵。该据点戒备森严，在截教多宝道人相助下，小神已将据点内兵器全部没收，详细清单已列在奏折中，请陛下过目。陆压储备良久，此番磁铁城失利，必定不会甘心。长庚爱卿，往后行事还需谨慎。是。我教有一大兴之计，名为西游。就在不久前，二位师尊算到西海龙宫内有一机缘。西海三太子乃是西游计划的关键人物之一，这便是你们屡次向龙族下手的真正原因。是，也不是。目下龙族有意加入天庭，这于我教而言相当不利。想来这也并不是太子您愿意看到的。太子不妨考虑与我教合作。你们西方教当真思虑周全，连龙族之事也替我想好了。那我麾下的妖族，你们是不是也要管上一管？太子多虑，我教定不会干涉妖庭内务。金蝉，上一次想开东海海眼的人是你吧？所谓此一时彼一时，您若与我教合作，龙族之事自可协商。龙族之事轮不到你们西方教插手，我很快就会去找龙族接洽。想合作就拿一些有价值的东西出来。金蝉去见了陆压。是的。我知道了，
你回去后继续盯住金蝉，这是重瞳3头蜘蛛丝，可以辅助你监视他的行踪。多谢海神大人。我说这陆压怎么早不出现晚不出现，偏偏在我取落宝铜钱的时候出现，看来多数和金蝉有关。他们很可能已经达成合作，要杀陆压就得先找到他，但他向来行踪诡秘，没人能找到他，所以关键在于陆压接下来到底要做什么。他们达成合作后要做的第一件事又是什么？太子殿下高明，通过宣示龙族主权施压西方教，这在我们后续与西方教的合作中将会占据更多优势。我妖庭与西方教拥有共同的敌人，合作是必然的，但那并不意味着我们就要听人摆布。不过金蝉倒是提醒了我，龙族的确是重中之重，即便不能为我所有，也万不能被天庭拿去。长老，以我之名，秘密约见四海龙王。是龙族。西方教此前曾多次阻挠龙族上天，显然这对他们而言是现阶段最重要的事。而龙族作为曾经的妖庭客卿，陆压现身后，也极有可能第一时间拉拢他们。更重要的是，因西方教此前与龙族交恶，他们若有心与龙族走近，刚好可借陆压之手。教主哥哥，你来的不巧。几个时辰前，父王和其他3海的叔叔们刚离开，他们去了哪里？不清楚。他们这次外出很隐秘，好像是接到了什么传信才过去的。晚了一步，四海龙王极有可能已收到陆压传信，并前往赴会。可是赴会地点在哪儿？在这偌大的洪荒天地，我又该去哪里找他们？若诸位叔伯愿助我妖庭，来日妖庭复辟，我便设法令龙族无需世代以性命填海眼，如何？这焦离产自我妖庭，还望叔伯们莫忘我妖庭昔年之恩。大哥，陆压太子给出的条件非常诱人，真要跟他合作，但风险也很大。万一复辟妖庭失败，天庭恐怕还要追责我龙族。回丞相，将陆压与我龙族会晤的消息散播出去，越快越好。大哥的意思是，目下正是龙族上天的关键时刻。妖庭陆压已经给出了他的价码，我倒要看看天庭玉帝又会开出什么条件。好一个陆压，好一个龙族！陆压要拉拢他，龙族就去了。吾将下16神位。海神册封大典，这些龙王一个都不来，转头就去和陆压勾结。他们到底将我天庭放在何处？陛下息怒，此前小神收到线人消息，陆压与西方教金蝉会晤，二者很可能已达成合作。此次接洽，应是他们2人制定的计划。此事你事先知道，为何不告诉吾？完了，李妖兽，你被玉帝怀疑了。小神事先并不知情，只是根据线人来报，私下揣测，因没有实证，便决定先搜查证据，再向您汇报。陛下，如今龙族与陆压接洽的消息满天飞。必定有人在暗中推波助澜，
不错。倘若是龙族所为，其目的必是借机抬高身价，向天庭攫取更多利益。若是陆压，则是借此施压龙族。妖庭既然赠龙族交离，我天庭是否也需表明态度？不错，长庚爱卿，传吾旨意。天庭瑶池即将举办蟠桃宴，邀四海龙王出席。这场蟠桃宴就交给长庚爱卿，你来主持。小神领命。若龙族心甘情愿归顺天庭，吾便不举斩龙之剑；若他们还有一心不识天命，吾会亲去紫霄宫中，求道祖降下天法，拿龙族试问。原来这就是陛下举办蟠桃宴的真正目的。父王真糊涂，怎么能和陆压见面呢？教主哥哥，陛下定会猜疑龙族与妖庭勾结，有逆天谋位之嫌。而今龙族已是在悬崖之上，一步走错，蟠桃宴上怕是会粉身碎骨。还请教主哥哥救我龙族。我有一计，乃是攻心，施以强压，围海惊龙。海神，这就是陛下钦点的天河水军副统领卞庄，往后他便由你差遣。末将卞庄，愿为海神效追仙子，不是，愿为海神效犬马之劳。这个卞庄怎么看起来不是很正常？无妨，请卞统领率10万天河水军前往四海操练，扬天庭之威。天庭先是下旨召开蟠桃宴，又令天河水军在龙宫外操练，好一手恩威并施。我故意透出龙族与陆压会晤是交离之事，天庭便立时要召开蟠桃宴，接下来就该加码了。回丞相，将第2重消息放出去。是。长庚爱卿，你有何对策？小神斗胆，此乃人皇大禹赠予的治水图，其上标注着南赡部洲各路江河湖泽。不若将南赡部洲的江河湖泽之神位委以龙族，龙族一旦获封神位，便可洗清自身业障，自然也就摆脱了镇守海眼之责。这样一来，南赡部洲水势皆纳入天庭管辖，亦可补天庭神位之空缺。但这些神位对龙族而言还是太少了。陛下，小神听闻天庭神位历来有轮换一说。吾若将这批龙族神位设为1000年一轮换，便可册封更多龙神。终有一日，龙族将不再需要镇守海眼。妖庭开下空头支票，天庭许诺分期付款。这圣旨上已盖上印玺，若写上文字，旨意便可立刻凝成。你立刻将这道空白圣旨带去龙族。陛下，您若在此时给出空白圣旨，万一龙族在蟠桃宴时进一步抬价，或是妖庭又有变故。的确，长庚爱卿真是深谋远虑。这样吧，你将这大禹治水图带去龙族，
告诉他们，此图上江河湖泽，皆可分封神位。小神领命。总算成功引导玉帝分封神位，不但天庭藏有底牌，龙族那边还能获得更多神位，对峙妖庭也更有把握。唉，这下应该算是打消了玉帝的猜忌吧。长庚爱卿，可愿收个徒弟？啊！龙吉，进来。龙吉拜见父皇，拜见海神老师。龙吉，不就是死后上封神榜的红鸾星君？她不是玉帝和王母的女儿吗？堂堂公主跑来当我的徒弟？等等，莫非她是玉帝派来的督军？玉帝根本没有打消对我的怀疑。承蒙陛下厚爱，那小神就厚着面皮接下这份差事。以后龙吉就跟着老师混啦。老师出门做任何事的时候，记得带上龙吉哦。果然是督军没错，往后行事还是要更加稳健，避免引起玉帝猜忌。南州有多少江河湖泽，我龙族便有多少神位，还能轮换。这海很宽，可封海神。好像哪里不太对。此河吾命名为乾隆河，可封河神。这好像是条小溪吧？好深的深渊啊！此地等封个江神。那是村里人自己打的井啊，国！这个龙族，居然在我妖庭和天庭之间左右摇摆，利用我开出的价码自抬身价。太子殿下息怒，龙族既然不仁，那就别怪我们不义。不错，毕竟早在妖庭时，我便已知道龙族最大的秘密。一旦我破开海眼外的万龙阵，天庭和妖庭争龙之事愈演愈烈，玉帝要借蟠桃宴收龙，陆压必有后手。仓促之下，我只准备了98个应对方案，但愿能起到作用吧。经禅倒是上道，竟愿将西方教安插在龙族的内应派来，供太子驱使。蟠桃宴在即，我迟迟不肯合作，他当然着急。只是没想到这内应是敖氏，见过太子殿下，这是您要的东西。很好，不过我还需要你在蟠桃宴上再做一件事。事成之后，你就会是四海龙族的王。敖氏定不负太子所托。龙族这么爱自抬身价，我就让他们抬个够。抬到身价飞涨，抬到昊天发怒，那时天庭将成为我妖庭最锋利的刀。与您会面之事，不知怎么传了出去。明日蟠桃宴，天庭怕是要逼龙族上天。各位叔伯放心，妖庭绝不会弃各位于不顾。蟠桃宴你们想去便只管去。倘若加入天庭是龙族最好的选择，我陆压也会举双手赞成。但若是在天庭待倦了，妖庭随时欢迎四位叔伯。
陆压太子顾念旧情，是个好人好妖啊！想当初，妖庭如日中天，可是将我等尊为客卿，位列2阶正神。天庭让我等听一个4阶海神之命，相比之下，我更倾向妖庭。巫妖大战后，妖皇帝俊、东皇太乙接连陨落，妖庭百族四分五裂。哪怕陆压靠着妖庭太子的名号能重聚百族，又有几分把握对抗天庭，对抗天道？说到底，妖庭许诺的好处虽多，但风险也高。天庭开价不高，但胜在稳健。总之，有妖庭包底，龙族不会吃亏。明日且去蟠桃宴，看看天庭是否加码。老实说，蟠桃宴将有大事发生，可能会危及洪荒。而你是蟠桃宴的操办者，更需小心。长寿，接塔。天地间最强的防御至宝之一，天地玲珑玄黄塔，真是熟悉的安全感。放开心神，让本塔把你元神也护上。谁在说话？想啥呢？麻溜的，让本塔进入元神。咱是暂时借你用一下子，别以为就你这点道行就能使唤咱了。上次本塔一履为能，就保了你小命儿。这次大爷亲自罩着你。他能说话？本塔是天灵灵宝，有什么是灵宝？还快！灵宝灵性充足，能用灵念跟执掌者的元神交流。老师的这些宝物平日里闷久了，跟老师交流也都被老师拒绝，所以显得话多了些。快给我削他！快开大，开大呀！围住他！跟他这个大哥，巴适得很，不能细想，连教大佬滤镜要碎了。多谢塔前辈前来相助。哎，这还懂点事儿？你看，小玩意儿，你这腰杆挺直点啊！有本大爷在，那什么桃子宴上，你想干啥就干啥。何人在外窥探？原来是你，血赤黑纹。他应当是来向我汇报西坊教的消息，以便安排蟠桃宴之事。我如今是越来越放心，让你来处理咱们人教事务了。大法师性情温和，你不必如此惧怕。这般强大的味道，这般令闻生畏的感觉，第一个人族的纯阳之血啊，让本女王都有些兴奋过头，止不住的流口水呢。冷静点，说人话。金蝉下一步有什么计划？撺掇龙族继续抬价。这是想激怒玉帝，发兵四海，强行收拢。到时龙族就会主动投向妖庭。龙族想坐地起价，必是笃定天庭要招揽他们。陛下要掌握话语权，不如回避蟠桃宴，冷落龙族，以此
先挫掉他们的锐气。原来你没那么重要，就是爱卿驯龙的第一步。好，吾听你的便是。蟠桃宴关乎龙族存亡，务必按计划行事。参加蟠桃宴者，还请呈上请柬。表弟，连表兄也认不出吗？啊，请柬不慎丢失了，我这便向玉帝告罪。请诛邪两天剑。驯龙第二步，爱出风头就要挨打。我龙族从未受过如此欺辱。海神你，敖义兄，且随我去迎产劫两教的前辈。一切都是为了让龙族顺利上天。驯龙第三步，我们的选择不止你们一个。海神老弟，海神道友，好久不见，好久不见。贫道倒是和海神小友刚见。大师兄何时与长庚道友这般相熟了？寻宝偶遇。海神老师人脉之广，当真是产劫两教通吃。海神将我等晾在此处，却与道门攀谈，这是何意？难道龙族只是天庭的备选？他们最想合作的其实是道门。既然天庭无意与龙族交好，此宴不去也罢。天庭招待不周，还请见谅。吾给诸位赔礼了。见过师叔。娘娘不可。算起来，王母可是六圣的师妹，总不好驳她的面。驯龙第四步，天庭的背后还有道门。宴席已在瑶池备好，各位请。玉帝不在瑶池，天庭如此冷落龙族，莫非是觉得龙族毫不重要？陛下尚有公务在身，不过特意叮嘱，绝不可轻慢龙族。待龙族上天后，如今天庭之依仗，日后也会成为龙族之助力。请入座。这么看来，天庭还是想要招揽龙族。如今我族对归顺天庭尚有诸多争议，龙族子弟遍及四海，但神位却千年轮转一次，只怕……听闻西坊教多次袭杀四海，欲将龙族化作手中利刃，或贪图龙族多年积累。可天庭却是真的看重龙族才能，才会许以江河湖海之神旨。每次提及价码，王母便转移话题。看来此前许诺的神位轮转，已是天庭开出的最高价码了。龙王既已落座，便是天庭的宾客。倘若现在离开，可就不好说了。天庭这是打算逼龙族效忠？西坊教
愿助太子一臂之力。贫道6人奉西坊教2位圣人之令，特来赴蟠桃盛宴。王母与6圣是同门，自然不会厚此薄彼。道门弟子能入，我等自然也能入。让他们进来。西坊教每次现身，我龙族都要遭殃。这次准是又没好事。西坊教来的真是时候。听闻龙族将入天庭，贫道6人先恭喜龙族，马上就会被赦免，填补海眼罪责。你在嘲弄我族？贫道并无此意，莫非天庭并未赦免龙族？这是撺掇龙族抬价不成，要亲自来抬了吗？龙族之罪乃天道所定，而玉帝却可调天道之力，赦免之事无非是降道旨意。敢问王母，此言可当真？你是在质问天庭？这里可不是四海。王母对龙族动了杀心，白莲在逼天庭选择，降旨是让玉帝冒着失德之险对抗天道，不降，龙族定心生不满，不愿效忠。怎么说，西坊教都立于不败之地。荒谬！若今日因龙族上天便免其罪责，那么来日是否也能因别的事再降罪责？远古时，龙族打碎洪荒，累积万灵生死，自然要罚。而今时今日，龙族若能以自身之道庇佑一方生灵，当然也要赏。还是海神老弟会说啊！如此赏罚分明的天庭，才能令洪荒幸福。龙王以为呢？海神此言，振聋发聩，是无一时糊涂，在王母面前失仪了。谁？是谁在看我？啊，这目光温暖柔和。如今天庭唯有海神一人想要保全龙族，连王母也对他们失了耐心。早逝，你还在等什么？长庚爱卿说的对，无知天庭就是要公正无私，赏罚分明。驯龙计划的最后一步，还是要玉帝来做，才能令龙族幸福。龙族镇守四海海眼，护天地生灵久矣，当有一份功劳。此诏得天道认可，这便是吾对龙族的嘉奖。如此，可信了天庭。龙族上天在即，白莲等人却没有异动，一切太过平静，反而不正常。我总感觉危机正在逼近。
龙族上天已成定局，哪怕杀了海神，亦无济于事。你以为我要杀的是海神？不，我的目标一直都是瑶池内定然还有潜在危险，危险到底来自哪里呢？产劫两教和天庭都是我安排的，西方教也没有动静，一定是龙族。没有异样。教主哥哥，怎么了？你父王有危险，快！父王，你们还是晚了一步。敖广的元神已经被射离此地，父王的元神在溃散。敖氏，你到底想做什么？做什么？我龙族乃远古霸主，如何能向天庭卑躬屈膝？你这个逆子！我劝你们赶紧放了我，否则敖广必死无疑。你当众袭杀龙王，不敬天庭，若放你离开，天威何存？龙族还未归顺天庭，敖氏作为西海二太子，怎么算都该交由龙族处置。大哥受伤之时，定与妖庭脱不了干系。陆牙行事狠辣，即便我等归入妖庭，也难保日后他不会对龙族出手。三位叔父，如何处置敖氏暂且不论，当务之急是救我父王。无论敖氏背后是谁，其目的都是要破坏龙族上天。一旦龙王在天庭出事，四海必乱，得尽快找到解救之法。待火焰燃尽，敖广的元神就会被彻底吞噬，这就是背叛我妖庭的下场。隔空取龙王性命，陆压斩法宝，当真诡异。只怕龙王未必能撑到海神想到施救之法。混元金斗可疗伤补元，能延缓元神溃散的速度。多谢云霄仙说。龙王乃大罗金仙，元神强横，本不该这么快就出现溃散之象。除非是来不及反击，或根本没有反击之力，能做到如此程度，究竟是……一件法宝。太上老君此时现身，明显在给海神撑腰。陆压的钉头七剑书，洪荒最阴毒恐怖的诅咒法宝。施咒时，先以摄神符将对方元神摄入书中祭坛，慢慢焚化，中咒者痛苦不堪，直到元神被钉头七剑书彻底吞噬，诅咒方算完成。得赶紧找到此地，救出父王。
父王！来不及了。这是在磁铁城争抢的那件宝贝。老君在警告我等，不得再干预龙族之事。落宝铜钱能落出先天法宝外的任何多兵器类法宝，包括钉头七剑术。这钱币竟能让钉头七剑术失效。如今想来，海神不惜潜入磁铁城，或许早知此宝能威胁到太子。落宝铜钱已暴露，陆压定会有所戒备，日后再想对付他就难了。义兄，龙王刚醒，可扶他暂到一旁歇息。接下来要处置罪魁祸首。敖氏虽是龙族，但在天庭便要受天规约束。敖乙听令，着天兵将敖氏拖去天罚殿，斩龙首，变神魂。放开我！我身负祖龙血脉，乃真龙之身，天庭怎敢杀我？这次多谢海神出手相救，敖氏犯上作乱，弑杀亲族，哪怕回到龙宫也是要斩的，否则种族威信全无。但海神愿以天庭名义将其斩杀，倒避免了一场亲父杀子的悲剧，同时也保全了四海龙族颜面。吾在此谢过。幸得天庭不弃，吾敖广，龙族之族长，愿率西海龙族归顺天庭，扬天庭天威。好，传吾旨意，将海神神权一分为4，封四海龙王为四海海神，授4阶神位，加授东海龙王敖广为3阶神位，总领四海海事。终有一日，我龙族所有子弟都会挣脱业障枷锁，不再受天不海眼之苦。龙族上天，海神老弟居功甚伟，怎么还被分走了神权？令晋升长庚爱卿为天庭水神，位列3阶，总领洪荒水势，另赐水神府邸1座。小神，谢陛下。
什么功德是剑法的形状？海神，待我了结龙族之事，下一个除掉的就是他。想必太子已拿到那件能够摧毁龙族的东西吧？敖氏给你传了不少消息啊。知己知彼，不就能更好的配合太子？这是最后一次警告你，不要来干涉我的事。大法师，老君此前推算出的那件能危及洪荒的大事，是否已经避开？没有，而且危机已经在逼近。西方教和妖庭还有别的谋划？龙王节哀，不过我需要查看一下敖氏太子的元神记忆。西海可有一位三太子？西海三太子，未来的白龙马。西方教现在就开始谋划西游新教了。必有龙鳞，此物非同小可。必有龙鳞给了陆压，逆子！你就将龙族卖给了妖庭，那不是用来锁定杀龙者元神的吗？如今敖氏已死，龙王还找他作何？必有龙鳞是打开万龙阵的钥匙，倘若被窥伺龙族者得到，那海眼……近古时，妖庭便已知晓龙族所有秘密。庇佑龙鳞，能庇佑龙族，亦能毁掉龙族。原本我并不打算对龙族出手，但你们背叛了妖庭，那就没有留下的必要了。万龙阵已破，海眼就交给你了。待海眼一破，天地业障便会倾覆洪荒大地，将所有生灵葬下。海眼开了。东海海眼开了！陛下，东海海眼被破，有一人向南逃窜。手持神秘法宝，隐匿身形，无法判别身份。东海的远古战龙已命填海眼，损伤惨重。远古战龙是龙族最古老的真龙，实力深不可测，多年来一直镇守四海海眼。什么人竟能在他们眼皮子底下破海眼？难道是陆压？他先用庇佑龙鳞开万龙阵，接着就破了海眼。陆压向来猖狂，上回还当众刺杀天庭之人，怎么会用法宝隐匿行径？这不像他的行事作风。海眼已开，龙族必死无疑。太子殿下高明，您破了万龙阵后，故意让此人来开海眼，
不但报复龙族，事后天庭也不能追责到我们妖庭头上。反正他们图谋海眼已久，我何不顺水推舟？陛下，镇守海眼乃我龙族使命，四海龙王先行告辞。今日事关龙族存亡，还请教主哥哥相助。龙族既已归顺天庭，天庭不会坐视不理。长庚，吾将此事全权交由你，再派华傲天将军率天兵从旁辅佐，你们务必守住海眼。小神领命。今日海眼灾祸，还需诸位道友帮忙。不知三位仙子能否？多谢云霄仙子，那我与云霄仙子随东海龙王前往东海平息海眼。万龙阵被破，作乱之人不会轻易收手。北海就交给公明道友、碧霄仙子、琼霄仙子防守。此人很可能要去开南海海眼，我去南海拦他。木工，你率其余天兵天将前往四海救援遭难凡人。看来他们已经中计，大部分人手都去了东海。此人倒也有些巧思，故意留下线索指向南海，而真正危险的是西海。有那件法宝在，西海海眼，你们要怎么使？急如风，烈如火，烽火蒲团，起！我当是什么法宝？原来是昔日修罗族老祖那把不沾因果的元图剑。你以为凭此剑隐藏身形，防他人推演来历，就能为所欲为了？玄都，他去了西海。他竟没中计，多亏长庚提醒，果真在西海海眼逮到了真凶。大法师，弟子以为凶手接下来极有可能要开西海海眼。哦，可天兵来报，说此人向南逃窜。一个利用神秘法宝隐匿自己身形的人，怎会轻易泄露自己的下一步行踪？除非他想故意误导我们。原来如此，你小子还真是狡诈。是稳健，稳健。还请大法师前往西海海眼拦截此人。依你便是。孽障，还不束手就擒！乾坤遁法，银汉迢迢，移星换斗。海眼中怎么会有饕餮？这并非真正的饕餮。海眼开启，必须龙族以命相填。任何他族之人靠近，海眼中的业障便会凝成此类凶兽，将其阻拦。看来我们必须先解决凶兽，才能设法填补海眼。
愧是云霄仙子，一出手就能扭转战局。那是又来一只混沌，莫非海眼中的业障能不停化出凶兽？若真如此，恐怕不等将凶兽铲除，我等就要先法力耗尽。师尊，仙域真境必有精，三峰宝剑号清平。海眼遭难，我师尊通天教主特赐此清平剑，助东海平定乱局。长庚，太清圣人，就这？海眼灾祸为功德可平，此定海神针于你。定海神针，太上老君亲手炼制，曾借于大禹治水，测定江河湖海深浅。今夜就让这件功德法宝再平定那回东海暴动，弟子定不负所托。你若有灵，当显灵性。这是定海神针上的功德金光。莫非海眼不是要龙族填命，而是因龙族业障缠身，并无功德，才要龙族用填海眼的方式获取功德，以抵消海眼中的天地业障。太上老君所言功德，原来是这个意思。怎么回事？此前已有那么多龙族填进海眼，现在加上定海神针，难道功德还不够？那是功德灵珠。长寿，功德灵珠是金蝉。原来先前填海眼的功德被金蝉暗中窃走了部分，功德灵珠也被我击中受损，无法再吸取你们填海眼的功德。看来现在只剩下一个办法。
长庚道友，需要我们做些什么？云霄仙子，我已参悟出填补海眼之法，只要有足量功德，就能终结今日大祸。分守各海的三教道友，请速来东海，注入功德，即可平息海眼暴动。大家的功德都快耗尽了。还是不够，怎么办？有劳诸位为我龙族费心至此。龙王，你海眼被破，我敖广身为龙王，难辞其咎，所有罪责我一力承担。您得天庭神位，自身业障尽消，已不必再以身填补海眼。既如此，我便献出神位，为族中子民承担宿命。父王，我敖已愿替父献出神位，护佑东海龙族。一枚填海眼，虽是龙族自古必须承担的宿命，但龙族先辈犯下的罪，真的要龙族世代偿还，直到血脉断绝才能还清吗？啊！若天道不管，我该怎么办？剩下的交给吾来做吧。陛下，您功德今生已成，何不调天庭功德？迟疑片刻，便是生灵涂炭。吴昊天，既为玉帝，愿为苍生故。水神大人，那位天将士？他是玉帝陛下器重的一位将领，名为华傲天。未经道祖应允，私自动用功德金身填海眼，道祖必会降罚于你。师妹，你可还记得道祖将吾等立为天庭帝后那日？吾等从前只是守门童子，哪里做过什么帝后？天庭空空荡荡，吾不知自己该做什么，也不知这玉帝之位具体为何。今日你可明了？玉帝周旋，吾心有恨意。吾天庭之四海，何以被妖天余孽如此欺凌？大能动辄兜转乾坤，吾须去约束；天地与生灵，吾须去掌控。吾知天庭
便是要让强者不可恒强，弱者可安天命。师妹，儿可愿随吾前行？前路漫漫，愿与师兄执手共剑。风有徐徐，也有静寂；云有舒举，也有注记。既以海眼祸害苍生，吾必当还之以雷霆。昊天，你为了收复龙族，还真是舍得下血本。太子殿下息怒，海眼虽被平息，但龙族死伤惨重，天庭亦有折损。此举仍是我们技高一筹。只是那人已逃至血海，不知是否还会生变。哼，是金蝉觊觎海眼，招致玄都追杀。即使生变，与我妖庭何干？金蝉开启海眼，其罪当诛。若修罗族要做他的帮凶，贫道当以同罪论处。血海不枯，修罗不死，玄都大法师能奈我何？老师，弟子明白了，水火同归元，乾坤引焚逆。不好，金蝉利用修罗族拖住大法师，趁机逃脱了。你回去后继续叮嘱金蝉，这是重通三头蜘蛛丝，可以辅助你监视他的行踪。大法师，有位线人能暗中助我们找到金蝉。还真是线人。文静，金蝉可有何异常？他身上的功德之力在急速增加，几乎快要凝成金身。怎么回事？他竟没把功德灵珠上交给西方教，就自己偷偷用了。不对，西方教、妖庭、修罗族都在为金蝉做掩护，这背后一定有一个极其隐秘且更为宏大的计划，而这个计划的核心就是金蝉。西海可有一位三太子？金蝉在找西海三太子，白龙马，加上他自己。西游，一旦金蝉修成金身，转世后的灵童便是取经人。西行之路一起，西方教大兴必成定局。麻烦啦！我填在东海的定海神针，不就是大圣未来的金箍棒吗？怎么封神大劫还没开始，西游就要登场了？难道西方教要提前大兴？道门要提前出局？危险！快离开！文静，文静，能令他如此恐惧，还能瞬间瓦解他全部法力的灵神。金蝉逃去了西方二圣的道场。
灵山乃西坊二圣清净之地，何人敢来生事？经禅用元图剑开启东海海野，玄都大法师祸害无数生灵，何该由贫道斩灭？专题是书，为何阻我？一叶障目，七宝妙术。大法师这么快就杀去了灵山，还和西坊教专题圣人的七宝妙术刚起来了。京城是西游的关键，西坊二圣定会全力保他。哎，太清老爷传消息来了，去灵山杀金蝉，这就是太清圣人的破局之法。硬拼的话，太清圣人息怒，弟子刚修成金仙，金蝉却已是大罗，况且他还有元图剑，背后还有西坊教2位圣人。我一个小小金仙，如何当着2个圣人的面杀一个大罗？别说帮到大法师，起码不能给大法师拖后腿啊！哎呀，你这怕啥呀？那金银天天搁外头溜达，搞什么玩意儿普度众生？灵山里也就专题1个圣人，那本塔照你以后咱就干呗。截图。好深邃的道语，这是？瞧真亮了啊！这是咱太清老爷的开天至宝太极图。图老大可是盘古开天神符的符柄所化，能令地、水、火、风演化万象。图老大最呢，图老大最呢道，图老大最强，图老大牛逼！走，咱去笑那尊体那小混哉，给小玄子出气。啊，用老子等等喽，想啥腔调？十万火急，开启摇人模式。既来灵山，远离颠倒妄想，因果可灭。玄都是指离开吧。若弟子拒绝呢？如此，吾便只有带太清师兄度化师之一番了。圣人亲自出手，玄都，纵使你道境高深又如何？万劫化妙术，庄严明清。一度你，目不视恶物。二度，耳不闻恶声。他想封闭我的五感。九灵玄，三度，口不言恶。
大法师得罪。玄都失职，静心明真知，一臂万戟，剑气清平。是截教通天教主的清平剑。清平剑制，如通天教主亲临。大法师身处险境，还望诸位出手相助。若与师尊赐下的清平剑相拼，或可助玄都师兄进山一战。西方教将凶手藏在了山里，还敢对玄都师兄动手？赵凤鸣绝不答应！不向灵山讨回公道，我对不住死去的东海龙族。截教熬野，哪怕血溅于此，也必要替龙族报仇雪恨。此时不出手，更待何时？多宝师兄，你我阐结两教，放下过往芥蒂，如何？截教多宝，亲完。金光，来支援玄都师兄。阐教广成子，奉师尊元始天尊之盘古幡，问责海眼事宜。人教渡恶，率人教弟子助阵我教玄都大师兄。小叔叔传信说大法师摊上事儿了，大家跟着我一起上。啥呀？我们是来凑人数的，真打起来可别犯傻。摇来的人越多，事情闹得越大，胜率越高。人教弟子天庭水神，领太清圣元，玉帝陛下法旨，前来相助玄都大法师。今日道门三教前辈俱在，我们何不以大义对灵山施压？只要三教一心，便可借道门三圣之威，震慑西方教圣人。冲啊！给他们看看我们人教的威风！人阐结三教弟子居然都来了。历来劫难，道门三位师兄皆做壁上观，而今观获西方大兴，他们倒是坐不住了。大家小心！二教主，专提圣人的法相，这就是圣人的压迫感。二教主，道门欺人太甚，玄都大法师闯我灵山在先，三教弟子大张旗鼓来犯在后。
他们这是要联手打压西方教，扬道门声威啊！此言差矣。玄都师兄前来，是为缉拿与元图剑开启海眼的真凶金蝉。仙子凭何断定元图剑在金蝉手中？又如何证明他开了海眼？你把金蝉交出来，我等搜魂一遍，真相自知。污蔑金蝉的是诸位，自然该由诸位拿出证据。若拿不出，还请二教主为我等做主。好个白莲，他故意偷换概念，把缉拿海眼凶手之事说成是道门挑衅西方教，就是为了给春提圣人铺路，让他随时可以弑杀冒犯圣人的三教弟子。大法师，我有一个计划，趁春提圣人将心神放在此处，我潜入灵山捉出金蝉，请大法师务必吸引住圣人的注意力。捉蝉就捉蝉，躲着干啥呀？没怂呢！小苍，本事嘛没啥，偷都进偷来。春提圣人用法阵遮阳了整座灵山，若强行突破，只怕要惊动他。小事体。涂老大别冲动。太极图的气息。大法师，快掩护我！春提师叔，我向老师借来一缕太极图微脑，可推演出此间真相。究竟是师叔的记名弟子金蝉蓄意谋划海眼劫难，还是我等执意冒犯圣人威严？在吾面前，你当场推算，若算不出来，污蔑金蝉、冒犯灵山的罪名，你一人承担。依太极图推演，的确是元图剑祸乱海眼，但这与小金蝉何干？大法师，你如何能证明操纵元图剑行凶之人是金蝉？春提圣人，这是要下杀手！舅舅师叔，咱们不是来凑人数的吗？谁要动手啊？待会儿看我手势行动。小叔叔摇我们过来，他自己躲哪去了？气死人！赤人军团入山巡禅，快！找到了！不好，他的功德金身就要凝成了，必须在瞬息之间斩了金蝉，不给他半点向圣人求援的时机。你是何人？我乃玄都小法师，奉太清圣人之命来杀你。人教太清圣人的开天至宝太极图，太清何时有多了位弟子？瞬移神通，金蝉脱壳，好快！太极图的杀招居然追不上他。哼，太极图虽强，你却太弱，白白浪费了他的威能。一气辟乾坤，混元小世界。凭空划破乾坤，开辟混元小世界，这就是大罗级别的神通吗？开！糟糕，他把太极图隔绝在混元小世界之外，只能靠自己了。
在我的混元小世界里，阴阳、五行、方位，皆由我来制定。我就是天地，根本无路可逃。必须得破了这个混元小世界。小法师，你的死期到了。72金仙境纸人，出！这些纸人，不对，你不是小法师，你是水神。纸人1队顺时针方向运动，纸人2队逆时针方向运动。升温准备。提速，提到光速，瞄准，撞击！这是什么？分明是纸人对撞，却能在瞬间产生出堪比太阳星的能量。不对，纸人灵爆阵，推动，踏前辈，护！太阳星在坍塌、爆炸。我的混元小世界要被撕裂了！他受伤后，速度变慢了。趁现在，胡老大！两仪分日月，太极归无极。还没死透，赶紧补刀！灵气宝妙术都到了，也就是说，准提圣人来了。妄造杀孽，扰我灵山清净地，你好大的胆子！玄黄塔，太极图。今日有我玄都小法师在，谁也伤不得敖乙殿下。是他。专题师叔，元图剑残片在此，足以证明金蝉就是操控元图剑引发海眼之乱的罪魁祸首。事关海眼劫难与天下苍生安危，还望圣人严查。
切莫被金蝉这个心术不正的鸡鸣弟子所累，污了圣人威名。尊提，你敢当着三教的面杀人灭口吗？大法师，小法师，太清师兄真是收了2个好弟子。我们被圣人的力量逐出了灵山。既是猎徒生事，吾自当施以惩戒，让他为我西方教大兴献出法身。今日之因果，随着猎徒消逝，一并了断。圣人的力量好恐怖！那位玄都小法师真厉害，竟敢打进灵山，落圣人面皮。倒是不知他和玄都师兄有何渊源。孙生死。道友曾说，未成圣者，在圣人面前，终究是蝼蚁，不可大意。道友亦要珍重自身。他认出了我。多亏道友将那金蝉绳之以法，已感激不尽。是我失手，未能彻底斩杀金蝉。圣人神通高深莫测，绝非凭借至宝就可战胜。况且，你已然将金蝉打回原形，击进深陨道消，他即便恢复元气，也要上万年。西方教想让金蝉转生成取经人，以西游之势大兴西方，只怕也要等万年以后了。文静，潜伏待命。都杀到灵山了，还要潜伏？水神想叫我做什么？这差事越来越刺激。哪怕有功德保持温养，也没有丝毫生气。萧金蝉彻底废了，道门这是要毁了我西方教大兴的机缘。如今道门已至巅峰，往后必是由盛而衰。见证这般强大的道门渐渐淹没于洪荒的尘埃中，岂非幸事？二师尊，机缘虽散，但因果未定。弟子尚有转圜之法。谛听，谛听，聆听万物心意。主人，找到了。灵山一战虽未能斩杀金蝉，但亦震慑了西方。长庚爱卿辛苦了。此次海眼被破，龙族死伤惨重，终究是小神谋算不足，请陛下降罪。爱卿已尽全力，何必将罪过包揽于自身？若要论罪，此战罪在妖庭余孽祸乱生民，罪在西方教仗势欺龙，更罪在天庭势单力薄，给不了可用之力。陛下，不久后，吾便会去下界历劫，届时天庭事宜会暂交王母处置。如今天庭刚刚步入正轨，又有妖庭在旁虎视眈眈，陛下此举无疑是将自身与天庭置于险境。小神斗胆，您
可是有不得已的苦衷。果然，瞒不住爱情。海眼破开之时，按天道之意，必须由龙族以命取天。哪怕龙族已归顺天庭，却还是得不到天道的垂怜吗？天庭本应顺应天道，但无以功德金身镇压海眼，违逆天道，自当受到责罚。可陛下此举，庇佑了无数生灵，如何能？这就是天意，这就是天道。连玉帝都无法撼动天道吗？历劫一世，便是100年。陆压早知华傲天乃无之化身，而且他是妖庭太子，熟悉天道规则，下界之事瞒不过他。100年内，妖庭必有所动。天庭唯有快速壮大，方能震慑群妖，令其不敢再生反叛之心。陛下所言甚是。眼下天庭要强大，就必须先强兵。说得好，今日你我不论君臣，好好聊一聊这强兵之路。昊天私自动用功德金身填补海眼，必会被罚去下界。上次盗走红军拦我，是为保护昊天，而今昊天将暂离天庭，正是妖庭举兵伐天的大好时机。东西何时能炼成？尚需100年。100年？那时昊天早已归位。不行，此物关乎伐天大计，必须设法尽快炼成。西榜教地藏前来拜会陆压太子。地藏，你怎知我在此地？难不成西方教一直在跟踪我？贫道在3000世界及5部洲游历多年，自有寻踪之法。殿下，此人应是西方教结阴圣人最为青睐的那位弟子。据说他为感悟天地、亲近众生，遂踏遍3000世界，游访5大部洲，最终开悟明道，修得无垢道心。西方教派他过来，只怕所图不小。太子不必如此戒备。贫道此来是为接替金蝉师弟与妖庭商谈合作事宜。我灵山需要借妖族之名义，以报天庭道门所辱之恨。我与西方教的合作，并非互帮互助，而是各取所需。要让妖庭冒着被多方势力针对的风险，灵山能给什么？太子记挂的那件东西，贫道有一法，可助其早日炼成。千米屋悄没声的就死了，还啥都没查着。再整下去，咱6道府的雾全没了。你是说找天庭水神？与陛下促膝长谈，总算完善了招兵计划，但高端战力空缺仍是大问题。咱来找长寿，也不好吓着他的同门。头套。乌牛乌马。
他们找我干嘛？此事不宜惊扰门内。长寿，我，你牛哥，嘿嘿，咱这次来是有事相求。六道府有难处，元帅尽管言明，只要力所能及，我定斟酌而为。哎，力所能及后面，不应该是全力以赴吗？是这样的，我们巫族肉身强大，连修罗族的毒都能硬抗，更别说生病了。但最近常有巫莫名死去，蹊跷吧？修罗族一直与巫族打仗，这事有没有可能是他们所为？你们人教大法师刚虐了那帮杂碎，他们现在还泡在血海养伤。我们本打算乘胜追击，却不想出了这档子事，只能休战。我们此来是请你拜托水神，去跟天道求个情。元帅认为是天道在施罚巫族。这事说起来老尴尬了。巫妖大战时，祖屋共工撞破不周山，致使天柱倾塌，天河之水泛滥成灾，祸及众生。天地间满是散不去的冤魂。我等追随后土娘娘入六道府为巫族赎罪，也不知这些年有没有还清。天道施法，陛下应当知道，但并未听他提起。此事只怕另有蹊跷。不过，六道府的巫实力强悍，若能收编他们，正可弥补天庭高端战力的空缺。两位放心，我这便告知水神，得去六道府走一遭了。做兄弟，转生不避己。六道府欢迎水神。我已切身感受到巫族似火般的热情。这个，我已请教过玉帝陛下，六道府之事并非天道降下的惩处，不过陛下对巫族颇为关注。命我彻查到底。这回妥了，判官大人从没夸过人，连夸您城府深沉，诡计多端。我说的是，水神足智多谋，动手前就胸有成竹。请。那桥也有巫出事了，快！如水神所见，这便是巫族现在的情况。看来，巫牛、巫马先前都是强作幻想。巫族的情况实在是不容乐观，没有外伤，也并非病症，这些都是突然就死了吗？我们排查许久，未发现异样。这才将其归于天法。这种情况持续了多久？最先出问题的是哪些巫？约有月余。最初只是些寿元将尽的巫，但后面死的远未到人书生死簿中记载的寿数。此事确实透着诡异，眼下只能一个个排查了。诸位，请检查一下六道府的水源、食物以及制衣材料。可有投毒迹象？出问题的是整个六道府，要覆盖如此大的范围，只有阵法。六道府内可有阵法痕迹？可否带我去看一下那些巫的死亡地点？这些路线看着并无规律。这里怎么会有精魄？
塔确实不在六道府内，而是在外面。那些巫的精魄经由地脉，被阵法吸到了别处。我进去探查，这里便交由各位了。已遵照您的吩咐，在地脉设下诸多禁制，严防外敌闯入。这条地脉是唯一一条连通六道府所有地脉的主干，巫族精魄也都归于此脉。沿着它搜寻，定能找到问题根源。地脉中怎么有一股奇怪的道韵？这里被改动过，似是接续了一段新的地脉。这是引导神识探查的禁制，方才那股道韵是故意放出去的。五行之力，用不了五行遁法。地脉是唯一的线索，无论如何，必须在它消失前到达终点。竟又接续了这么多地脉，如此大的工程量，足以证明此事非同小可。找到了，这么多巫族精魄，幕后黑手究竟想要干什么？神识被隔绝在外，看不到阵内，如此，便只能借太极图一关了。这是陆压的地盘。用巫族精魄熔炼，速度比以往快了数倍，距离成件还需数倍。有噬天剑在手，便可无惧天道之力，破开天庭各大天门，杀入凌霄宝殿。主人，使臣来了。陆压在此处搜集了大量巫族精魄，还派这么多妖兵镇守，到底在谋划什么？要找回六道府巫族的精魄，我必须进去一探究竟。殿下来讯，谨防有人擅闯大阵，都给我警醒点儿。是。
是。此地妖兵粗略估计有10万之数。看来上回我端掉磁铁成兵器后，漏牙反听的贼心不死，便在这里重新整饬妖兵。只是这与巫族有何关系？水神已进入妖生山。哦，我这坐骑唤作谛听，可探查万物心声，包括太子。水神潜入妖生山，且不说山外大阵何等精密，以我的神识也未能察觉，他怎可能探查？水神潜入妖生山，且不说山外大阵何等精妙，以我的神识也未能察觉，他怎可能探查到？谛听既有如此神通，为何不早些告知？弟子，你故意将水神放入妖生山，这就是你们西坊教的诚意？竟从一开始就在探听我的心声，好一个谛听，好一个地藏！若非眼下是炼制噬天剑的紧要关头，真想除绝这个祸害。承蒙您看得起，竟然对贫道这坐骑起了杀心。谛听探查万物心声，不过是为了防护妖生山。这期间，虽说不慎听见了太子的心声，但说到底，也是在帮您呢。若您有办法屏蔽谛听的探查神通，那自是两全其美；若没有，恐怕还得委屈您一下了。主人，太子，水神已到祭坛外。殿下，我等特来回禀巡查情况。炼剑精魄，这里是个祭坛。路牙通过地脉吸收了大量巫族精魄，并将其献祭，用以炼制这把充满阴煞之气的凶剑。他为什么要炼这把剑？难道是为了对付天庭？路牙，他竟然在这儿！被发现了！什么时候？地底深处还有纸人。不好！没道理呀！路亚的神识再强，也不可能找出纸人所有的藏身处。他怎么使？神识搜捕、视觉洞穿，还是听觉探查？路亚旁边的一人一狗，看着装颇具西方教风格。
莫非是京城的妓院？西方教派来与陆衙接洽的？西方教听觉探查，难道？糟了！不能多想，不能多想，不能多想！太清圣人的道场斗帅宫，一定能避开这探听神通。大法师，救救我啊！地藏，我这就用太极图推演一番。此人是西房二圣最为看重的弟子，如今已迈入准圣境，刚从外游历归来。他有一坐骑，名唤谛听，可探听洪荒生灵之心声和对话。果然是他们！一想到西方教有善探听者，我便立时想到谛听。此兽的探听神通极其厉害，《西游记》中他就曾凭此神通辨别真假猴王，也难怪我的指认尽数暴露了。大法师，谛听的探听神通可有办法应对？他头上的那只角，应是其施展神通的关键。角？难道是类似于信号发射器一类的东西？我有办法炼制法宝对付谛听，只不过渡仙门内恐怕不太安全。你小子，不就是想在兜帅宫炼法宝吗？放心吧，老师此前已叮嘱过我，你若想用紫金八卦炉，尽管用便是。传闻除太清圣人外，只有大法师用过紫金八卦炉，太清圣人竟答应给我用。我原本只想留在兜帅宫躲避谛听探查，没想到太清圣人竟然那么大方。不止如此，太清圣人将紫金八卦炉借给我，代表了他对陆押炼剑之事颇为重视。看来此事不仅仅是涉及巫妖两族恩怨那么简单，背后恐怕另有隐情。谢太清圣人，谢大法师。竟然跑去了兜帅宫，太子殿下，此事若惊动太清圣人，洪荒诸事瞒不过圣人。之所以未及时出手，或是心中另有计较，或是不便亲自出手。水神既然求助兜帅宫，太清圣人必会提供不小的帮助。终究并非圣人直接出手，也许这便是可乘之机。太子放心，贫道还有一计，可助太子加速炼制噬天剑。倘若我打造出屏蔽探听心声的心声屏蔽仪，能否对付谛听？师兄，不好了！症状和六道府巫族一模一样，怎么连熊灵力也……熊寨怎么也出事了？陆押不是只吸血巫的奸货吗？为什么连熊寨也……他身上怎么有巫的气息？我懂了，怪不得熊寨寨民和熊灵力的身形如此伟岸，因为他们是巫和人的混血后裔，体内有巫的血脉。兜帅宫中一草一木，尽都内源无穷。
地藏和地庭应该是强化了祭坛，通过地脉吸取了更多精魄。再这样下去，不止六道府，整个熊寨乃至熊灵力都会有灭顶之灾。要阻止陆压炼剑，拯救巫族，必须先尽快打造出新生屏蔽仪，否则我的每一步将被陆压知晓，那就永远失去了获胜的可能。成功了！新生屏蔽仪能够阻止别人探听的法宝。殿下，谛听已经很久未听到水神的心声，看来他是躲在兜率宫内，不敢外出了。哼，谅他也不敢轻举妄动。综合小指人的监视，陆压与地藏地听目前应该是分头行动。陆压专心在祭坛炼剑，而洪荒各处出现的大量祭坛，应是地藏和地听的手里。熊寨死伤的家具也与此有关。眼下重点仍然是阻止陆压炼剑。陆压现在半步不离祭坛，我不可能在他眼皮子底下动手脚。水神有动静了，他已前往六道府和天庭整治军队，准备兵发妖生山。传音给陆压，妖族陆压竟用我巫族金魄炼制凶剑，好歹毒！实不相瞒，此前我为探查巫族金魄一事潜入此山，也不知那陆压用了什么法子，我竟屡屡被他发现，暗中潜入不行，就只能强攻入此山后再夺剑了。今日仰仗诸位。水神尽管放心，我族目前可用的兵力虽不多，但他们都是参与过巫妖大战的远古战士，实力不容小觑。趁我等还未受到陆压炼剑的影响，愿立即举兵，随您攻入山去。教主哥哥，敖乙也愿往。水神大人，殿中也愿听令。好，今夜子时攻山。是。今夜子时攻山。殿下，水神这是走投无路，要明抢了。妖生山内兵力充足，我陆压何惧不战？这么久没听见水神心声，这下却突然要攻妖生山，谛听，你不觉得奇怪吗？主人，谛听不可能听错。如果他故意让你听错了，攻山在即，这大阵却是个麻烦。
有敖乙在场，倘若我用太极图，恐怕会有掉马甲的风险。毕竟太极图和玄黄塔是玄都小法师的标配。此山外大阵十分精妙，难以攻破。我有一计。大家都打起精神来，马上就要回山了，不能懈怠。什么人？世间竟有如此出尘绝艳之女子！乐儿，莫要任性，随我回天庭复命。我的姻缘，我自己做主，我才不回去。这可由不得你。仙子莫怕，我看仙子浑身是伤，不如去我洞府休息。多谢。哼，敖乙兄，记住，现在我们是兄妹，你叫柯乐儿，我是你的哥哥，名叫……得取个姓柯的名字，最好能响亮点儿。柯什么呢？柯有了，江南七怪之首。我叫柯震恶。届时我与你配合，以4级接近妖兵。众军听令，等他开阵，随时准备攻山。是。是美人计就可以偷袭妖生山，柯震恶，或者我该叫你水神。教主哥哥，他是怎么知道我们计划的？主人，御史前说进攻妖生山是水神故意误导我的，可是妖生山现在真的打起来了。他不可能毫无准备来攻山，只怕其中还有别的手段。已经感受到了浑厚的盘古之力，噬天诀很快就要练成了。有了它，定能助太子攻破各大天门，重建妖庭。恭喜长老！巫族乃盘古尸身所化，路牙通过性劫巫族精魄炼噬天界，是想借盘古之力对抗由天道之力所庇佑的各大天门。那些是巫族的。
帝听很快就会察觉此处的异样，我必须抓紧时间。此剑关乎天庭，我不仅要重掌一剑，更要将其夺回。不好！大前辈救我！放心，他来了！哎呦我去！哎呀，这斩仙飞刀明明是后天炼制的，这咋拿得怪疼呢？哎呀！好你个水神，早就想办法躲过了帝听的探听神通。六阳宫妖圣山引我外出，在4级潜伏到处偷剑，当真是好计谋。一面设法躲避我的探听神通，一面又透假消息给我们。主人，这水神的心眼子跟你一样多。不，他比你多。能遇上这么一个对手，倒也是一种幸事。太阳真言，太子，您先设法夺回噬天剑，贫道在此处重建祭坛，等您会合。这个西方教，关键时候一点用都没有。主人，你是让陆压自求多福吗？妖庭与西方教并非互帮互助，而是各取所需。这可是陆压亲口说的。眼下陆压正势在必得，情况危急，诸位立即带兵撤出妖神山。这时候撤？我们才刚打了没多久啊！众天兵听令，撤！要不要搭个云？巫族联手也不过如此，快追！所有人已经安全撤离。水神，你根本逃不掉。人灵报刃，核爆，起灵，不好！大前辈，太阳星，这人怎么能达到这种威力？上次杀金蝉后，我将纸人灵爆阵进一步改良。将自爆纸人通过高强度压缩的方式挤压进球中，以达到更强的挤压爆破效果。之前攻入此山后，
我便立刻安排了大量小纸人在山内埋下灵爆阵，看起来效果还不错。若能灭妖生山内10万妖兵，必能保天庭百年安稳。总算，祭坛被毁后，噬天剑上的妖族禁制已破。其内金魄撑不了多久，得赶紧将他们送去转生。五行运生，聚灵合一。不行，这些金魄承受不了聚灵阵的法力波动。六道府诸位。还请通过回魂脚将这些精魄捞回，送往六道转生盘。快停手！尸神，这些精魄太虚弱了，聚魂所触之则散。怎么办？对了，还有酝酿精魄的丹药，还是不行。莫非这一次我要失信于巫族？不，一定有办法的。这些精魄太过脆弱，什么东西不会影响到他们？上善若水，水利万物而不争。天下莫柔弱于水，而攻坚强者莫之能胜。弟子明白了，谢太清圣人传水德之道，虽无法离开水的庇护，但今后未灭，尚有转生之机。妖族战败必会退离，此地终会成为人族地盘。我再为你们加一道天道之力，应该能安稳不少。天庭水神长庚以神权宝器为证，订立此地规则。今后有饮下此地之水者，则受益精魄，孕育为婴孩，并得天庭庇佑，无病无灾，安度一生。这次行动不仅粉碎了妖庭的算计，还能拉一波巫族的好感，顺便收获了一笔不菲的功德。主人，现在的结局是你想要的吗？陆压得胜，与我较有利；陆压落败，我较亦得利。陆压能在洪荒潜藏这么多年，其后必有圣人相护。也许我们可借机一探究竟。陆压太子，你既已离开圣母宫，私逃回五部洲，便是无意再受圣母娘娘庇护，如今又为何回来？请仙子代我向娘娘解释。陆压深感昔日恩情，若非娘娘出手，我早已亡于巫族大义剑下。只是陆压身负妖庭大业，
不敢苟且偷生。我有拼死一搏，也为妖庭移民之志。圣母娘娘有言，太子一日不放下过往，他一日不再见你。太子，请回吧。吾祖射杀我兄弟，逼死我父母，我向他们报仇，有错吗？那天庭水神灭我妖生山10万妖兵，我妖族难道天地不容？该当自绝。求娘娘为我，为妖族指条明路。唉，圣母娘娘，从前种种，譬如昨日死。路牙，吾受故人之托，照拂于你，这是最后一次。主人，路牙为何要用装可怜的手段？手段罢了，能达成目的，便是好算计。主动示弱，就可唤醒圣母女娲的故人之情，还可借圣母之手铲除水神，何乐而不为？天庭重地，仙子止步。留个联系方式啊。我乃圣母宫上仙，奉圣母女娲法旨，请水神过去商议妖生山之事。上仙，这边请。完了，圣母女娲可是出身妖族。大舅哥，水神刚在妖生山阴了妖族一棒，圣母不会是来找水神算账吧？得派人报个信。长庚爱卿此番大胜，不仅得巫族之心，未来可将巫族纳入强兵计划，更重创10万妖兵，令妖庭余孽一蹶不振。而今，吾方能安心下界历劫。报！圣母传来旨意，命水神前往圣母宫商谈妖生山事宜。女娲师姐早已得到超脱，素来隐居天外，竟指明要找长庚爱卿，恐怕来者不善啊。圣母要见的是你，你来找我作甚？弟子近来读史书时有些疑惑。史书中记载，巫妖大战时期，妖族常有屠戮人族之事。那时圣母该何其为难？一方是亲手造化的人族，一方又是自身本族。我猜你真正想问的是人族与妖族起冲突时，圣母会偏帮何方吧？果然瞒不过大法师。圣母乃是6圣中与天道关联最深的圣人，从不插手世间族群纷争。你呀，莫要胡乱揣摩圣人心意。也就是说，以往圣母既不帮人族，也不帮妖族，那她现在为妖生山之事下场，明显是要为路亚出头。路亚定对圣母有着非同寻常的意义，能与她匹敌的唯有……啊，大法师，您是圣母亲手捏的第一批人族吧？不错。大法师许久不见圣母，一定很想念吧？不如……玄都师兄当真对水神在意的紧呢，连圣母娘娘召见他，师兄也要亲自护送。我多年未曾去圣母宫中拜见，这次刚好有机会，便一同去了。
飞离五步洲这么远，横渡天外虚空还是第一次。但即便跃出洪荒这片天元地方的乾坤，仍然能感受到浩瀚的天道之力，在维持着天外虚空的秩序。前方便是圣母宫。启禀圣母娘娘，水神已带到，玄都师兄也跟来了。玄都去别处玩耍，吾只见水神一人。玩耍？只见我？圣母这是几个意思？有什么话题不能当着大法师的面聊吗？长寿小心，宫殿内有陆压的气息，我会在暗处为你护法。切记，勿要冲撞圣母。玄都大法师的面子也不顶用了。圣母竟如此袒护陆压，难不成真的要在这圣母宫里对我下杀手？瞬间充满了整座宫殿。这个女子就是圣母女王。娘娘，灭杀10万妖兵的柯镇恶，就是这个天庭水神的化身。破我妖生山大阵的，就是他妹妹柯乐儿。请娘娘为妖族做主。各族消长自有定数。人妖之争自有定理，不必多提。陆压，退下吧。圣母表面阻止陆压问罪天庭，但其实也在阻止天庭问罪陆压。见过圣母。水神不必多礼。柯镇恶的妹妹不应叫韩小莹，为何会是柯乐儿？得取个姓柯的名字，柯什么呢？有了，江南七怪之首，韩小莹，《射雕英雄传》里柯镇恶的义妹。但问题是，韩小莹这名字怎么从圣母口里蹦出来了？很多蓝星人都不一定知道吧？自我意外脱离蓝星所在的世界，误入这个由洪荒神话所构建的世界，我曾试图探索2个世界之间的关联，找寻重返蓝星的办法，却一无所获。为什么神话世界里的女王竟会知道与她毫无关联的蓝星世界里一本武侠小说里的角色名字？不对，只怕圣母是在试探我。柯乐尔乃是敖乙将军给自己所取的化名，小神为与他配合，
达成卧龙凤雏之计，故而取名柯镇恶，意为震慑恶煞。至于韩小莹，小神从未听过此人。卧龙凤雏这种蓝星人才懂的梗，圣母会察觉吗？未曾听过，只是巧合吗？没有反应。他是蓝星人的概率极低，但知道韩小莹，说明他必定接触过蓝星文化。是他曾经去过蓝星世界，还是他认识另一个蓝星人？他又为何要试探我？一，确认我来自蓝星，然后杀了我，防止蓝星的秘密被更多人知道。二，确认我来自蓝星后和我结盟，确保我能为他所用。木秀于林，风必摧之。无论是哪一种，都会给我招致灾祸。保险起见，绝对不能承认我是蓝星人。圣母至宝红绣球，他用此宝引来天道之力，要推演我的过往。一股极其强大的威能，将太极图镇压。比六圣之首太心更强的，只有道祖了。老师，道祖也希望圣母查我吗？还是说，道祖也想确定我的身份？抓到你了！底牌被掀翻了，救命！我不会为难你。你的经历虽然特殊，但能修成金仙，证明道祖与天道已经认可了你的存在。况且，无知故人也是如你这般的变数。圣母的故人和我一样来自蓝星，早在我之前就有蓝星前辈进入这个神话世界了。他会是谁？如今又去了何处？其他几位圣人也认识他吗？圣母，您的故人……水神如此聪明伶俐，大可自己去猜。这是他指点我捏泥人时所唱的歌。可惜，你不是他。指点女娲去造人，那位蓝星前辈的行事这么浪漫，干脆叫他浪前辈算了。圣母找我就是想印证我是不是浪前辈，连圣母也寻不到，莫非浪前辈已遇难，还是化成了其他模样在躲着圣母？浪前辈如此张扬，天道、道祖和圣人们都有可能知晓蓝星的事，或者浪前辈就藏在他们之中。我的蓝星身份可能早就暴露，甚至已经被利用。苍天呐，事情越来越复杂了。
若圣母想要寻找故人，小神可奏请玉帝陛下，天庭众神定竭力相助。不急，你今日期满我，要想不追究你的罪过，需为吾完成一件要事。果然来了，确认我是蓝星人后，圣母要发布秘密任务。《射雕英雄传》《神雕侠侣》《小李飞剑》《明教教手山口集》，这不是漫画书《快乐水》？这些画册吾已翻阅了数万年，可惜作画的故人不在，吾始终看不到结尾。待水神为所有画册续完结局，便可离开。冷前辈把宅文化也传给圣母了。你与圣母谈得如何？总算是保住了小命，还莫名其妙画了几万页漫画，几万页啊！宅区圣人真的太可怕了，那位浪前辈实在太浪了。是我执着了，他不可能是你。圣母是在拜师道祖后才造化出人族。那时与圣母密切交往的大能，有他的老师道祖红军，和他的师兄道门三圣。那位故人，莫非就在这4位之中？道门三圣里，明面上最像浪前辈的，就是太清圣人。他知晓未来文道人的反叛，知晓封神大劫，乃至西游。而且他还将玄黄塔太极图放入我心神之中，既是保护，也是监视。恐怕他早已看破我是蓝星人。劫难将至，生机在天。难道他当初召我入兜率宫，就是想利用我的蓝星记忆来办事？至于圣母的老师道祖红军，他的确有资本指点圣母去造人。而且，世间兴衰，各行其路。路亚，勿要强逆天命。路亚袭杀玉帝时，道祖虽出言劝阻，却未曾追究罪责，似有维护之意。道祖也希望圣母查我吗？还是说，道祖也想确定我的身份？若道祖是浪前辈，他试探出我的身份后，为何迟迟没有后续行动？你的经历虽然特殊，但能修成金仙，证明道祖与天道已经认可了你的存在。若道祖不是浪前辈，他允许我这个蓝星人在洪荒行走，是源于对生灵的悲悯之心，还是另有目的？稳健起见，以不变应万变才是保命之道。眼下娘娘严令我不可再与天庭作对，既不能走明路，那便施以暗器。听殿下的意思，妖庭与我西坊教还有进一步合作的空间。若水神已从圣母宫归来，还请速往天庭，陛下有要事相商。长庚爱卿，此次女娲师姐召你前去圣母宫，可有为妖生山一事责怪于你？圣母深明大义，非但没有怪罪小神，反而对小神多加勉励。有女娲师姐约束，路亚应当会有所收敛。吾也可安心下界历劫。天庭不可无人坐镇，小神斗胆，
敢问陛下打算如何安排天庭事宜？吾此番将以神魂下凡，天庭诸事交由王母决断。长庚与木工从旁辅佐，龙吉就跟随2位爱卿多多学习取经。吾还留下一件天道法器，若妖庭生乱，王母可权宜动用。稍后便由吾与水神、龙吉一道护送陛下神魂前往六道府。陛下此前已有收复六道府之意，吾也可趁此番契机为陛下探查六道府内详情。凌霄宝殿受天道之力庇佑，谛听无从探知此间之事。加之我已将新生平利益改造升级为范围项目，进入六道府后也能有所保障。昊天下凡历劫之日就在今天，你如何得知？西方教广结善缘，自然有得道仙人知恩图报。贫道深知妖生山一战中，殿下因贫道未能及时出手应对水神的灵爆大阵，而对贫道颇有微词，故贫道得此消息，特来将功补过。将功补过。众生由六道府牵绊，入转生盘转世，谁都不能例外。不若我们趁此机会，让玉帝折损于历劫，永世不得归位。你想打六道转生盘的主意？不错，只是转生盘为后土肉身所化，唯有血海那朵可凭业火之力焚杀万物的12品业火红莲之莲子能够对付。贫道不才，还请殿下出手。请我出手，还是又想诓骗我，为你西方教做嫁衣？殿下这是何意？地藏，你真以为我没发现，妖生山祭坛上，你暗中昧了什么吗？先私扣巫族魂魄，再设计六道转生盘。你们西方教所图不小啊！殿下这话，贫道着实惶恐。不必装傻，既是将功补过，就该拿出点诚意来。莲子我可以给你，但这回我妖庭不会出一兵一卒。若你和你这只红毛狗再不能成事，别怪我翻脸无情。高明，假意向陆牙低头，实则借陆牙之名行自己的算计。陆牙确实警惕，也有几分聪明，能觉察到我西方大计，但他绝不会想到，有劳判官为此神魂牵绊。这就是天地人三书中的人书生死簿。据说生死簿记载众生生卒年月时辰，一旦命格敲定，大罗金仙也无法逃脱。我总算见到真容。此神魂已由天道判罚，可直接引忘忧汤，过奈桥，入六道转生盘。我领诸位前去。这就是大德后土肉身化作的六道转生盘吗？盘古劈开混沌，天地阴阳初分，往后世间
皆寻此理。12祖由盘古肉身演化，后土娘娘遵盘古遗志，神化转生盘时取男女阴阳，化生万物之意，故变作了如此模样。大德后土果如传闻那般，大德慈悲，仁爱无疆。虽为历劫转世，不得入天道，但也该入人道才对，怎会是畜生道？这明明该是人道，转生盘竟出了差错。转生盘有异，娘娘小心！母亲的神魂与父亲的神魂一并被6道转生盘射进去了。母亲，一下得罪3个天庭大佬，咱这是要宣战！这可是天庭全神祖三思啊！祖，莫非早已化身6道转生盘的大德后土，还能与外界沟通？龙吉殿下，你先带娘娘离开。6道府此举是要与天庭为敌，巫族对天庭感激还来不及，怎会有敌对之意？妈说的没错，后土娘娘是我们巫族最温柔的族，这肯定是误会。送你进畜生道，陪他们如何？你想做鸡鸭鱼，还是猪牛羊？烤起来老香了。态度转变如此大，可与6道转生盘上的阴暖浑浊之气有关。塔前辈，这不是神通，也不是法术，因果循环，自然孽障。激在天，负面情绪在被放大。稳住！生来往，莫关心。这气息是后土。你为何还不跪拜？我们巫族最温柔的族。天庭水神见过。你不愿意，那就烤了吧。画风突变呐！这孩子地底待的脾气咋变这么差呢？吾乃大地之主，妖庭怎敢反吾？灭掉可恶的妖！我明白了。把妖魂全投入幽冥道，让他们永受折磨。此举若成，6道转生盘会有崩坏之险，地下和能量的神魂必会受累。前辈，不经人书生死簿直接审判，会扰乱转生之路。且此举违逆天道，巫族必遭天罚。跟我何事？没了记忆，仍会保留一丝微弱的情绪。
莫非这些残存的情绪会被后土前辈所感知？不错，生灵之七情，或喜，或怒，或哀，或惧，或爱，或恶，或欲。日积月累之下，后土的七情之念外溢，六道转生盘便走出一具化身，它承载着七情之爱。这是人格分裂啊！而且各人格还有情绪传染之能。哼。随后又出现了七情之欲和恶，为维持六道转生盘的稳定，后土只能将其封印。此番脱困，应是大德后土出手。只是，既已封印，为何又演化出了七情之怒？众生魂魄不断转生，七情之念只会不断增强，封印镇不住是迟早的事。倘若七情具现，该当如何？全部抹杀。主人，后土七情真的不该存在吗？你已听到巫族心声，自当明白，如此方能杜绝徇私之弊端，让生灵转生更加公允。后土娘娘可是大善无啊！安静。这一次，我倒要看看水神如何应对。可后土前辈会彻底沦为天道法器。这是保护生灵转生不受影响最有效的办法。但你与我们不同，或许你能帮他。你若能想出办法帮后土度过这次危机，天道定会给你降下大笔功德。这是在暗示道祖默许我相助后土。稳妥起见，得拉上大法师一起干，然后再多请些道门高手来助阵，实力强的高手，道心稳的高手，不为七情所扰的高手，还有，齐了，出发！大德后土曾封印过七情化身，眼下唯有进入六道转生盘，找他问出封印之法。放心，包在我们身上。多宝师弟莫不是忘了，来的可不止你们截教。原以为有上次在灵山的合作，产劫关系会有所缓和，结果七情化身为保全自己，必会趁机阻拦，到时还望诸位前辈出手相助。长庚道友，六道转生盘是大德后土以自身所创的转生大道为根基，构建出的独立于洪荒的小世界。化身进入其中，便会与本体直接失去感应。哎，小子，这次你可用不了化身了。让本体进入一个未知的、陌生的、绝对封闭的空间，太稳健了。来了，做好战斗准备，七情之哀现身了。仅一声呜咽，就险些让我道心失衡。好在大家足够坚韧。贫道想起我龙族昔日惨状，这泪实在忍不住呀。我们也撑不住了。阵亡加散。
你们先退后，与哀拉开距离。哀的情绪感染力虽强，但看着似乎并无攻击性。能否请前辈挪一下，让我等去救大德后土？天帝亦是囚笼，他活着就要继续受苦，悲伤那么大，救又有何意义？寻宝有什么可快乐的？贫道也不太行。我也是。阵亡再加3，好在云霄仙子情绪尚算稳定。前辈执意不动，我等只能将您抬走了。你们在意的，终究只是他，谁在意我呢？我拥有的只有泪。前辈，你与大德后土本就互为一体，救他其实意在救您，得罪了。不，为什么要这样对我？我不要！说救我，又把我关了起来，这悲凉的世界呀！唉，吃饱喝足，就静静地等着毁灭吧。云霄仙子的道心果然够稳。仙子，我最近劳心劳力，肩颈酸痛，你看能不能帮我按摩下？我这是在说什么？这到底是什么情况？早说过，靠哭哭啼啼可搞不定。不过也好，毕竟欲望是难以抑制的，努力一把，才知道什么是绝望。七情之欲。不过，普通生灵确实难抵挡欲望，但我身边这位可是道门大师兄。那个，长庚啊，后面先交给你了。为美梦与安眠，不可辜负。别睡呀，起来打怪呀，大法师！您的欲望就只是睡觉吗？没点别的追求吗？我很好奇，你的欲望是什么？你小子今天怎么回事啊？吃错药了？怎么不躲啊？老师早已知道了你的事情，并亲自出手为你遮掩。我便说服老师收你入兜率宫。长庚道友真是洒脱不羁，正说这话，怎么突然躺下了？找到了。让我看看你的真面目。啊！你一个几百岁的小娃娃，权力、法术、神通什么的不想要，却渴望追求一个吻。前辈，晚辈的欲望您看也看了，不如挪个地方，让晚辈见见大德后土。放心，七情化身交给我们，一切小心。果然，精魄入转生盘会被引去六道大门，而本体
则会去往后土的神石之海。你来了。那应是现世的七行之力吧？前辈早知晚辈会来。这是人教对我的许诺。如今七情脱离封印，一切正到了应验之时。前辈，晚辈要如何做，才能助您镇压七行化身？此物生于不周山，乃先天灵根之一，可用来封印七情化身。这是先天10大灵根之首的葫芦藤，据说此藤共结下7个葫芦，每一个都是先天灵宝，而且还成为了圣人的随身之物。其中就有用来收孙大圣的紫金红葫芦。先前灵藤不知何故突然枯竭，致使七情化身从封印脱出。偏偏赶在玉帝转生之时，我以清净元神之力将此修复，或可助你们封印七情化身。晚辈定不负前辈所托，只是七行化身如此厉害，晚辈应当如何应对？稍后你们可进入我的元神查看。你需在那里设法均衡七行化身之力，并用灵藤将他们收束。你们进入我元神之事，必定瞒不过他们，务必小心。晚辈明白。若不能封印七情化身，6道转生盘将会受损，世间亡者将再也无法安息。一切都交给你们了。大娃头，你再睡觉儿都没得喽。怎么这么吵啊？是什么情况？长寿？诸位，咱们此处乃大德后土的元神之所。按大德后土的指引，我们需要均衡七行化身之力，才能将他们彻底封印。请问您是？贫道乃阐教玉鼎真人，是广成子师兄请我来帮忙的。玉鼎真人，不就是劈山那位杨二郎之师？广成子竟然将这位大佬也请来了，甚好甚好。此时七行之力中，恶最强，小哀、欲、怒次之，其后是惧，最后是爱与喜。我们要做的是分头行动，弱化恶、哀、欲这3个化身的同时，维持怒惧的现状，并强化爱喜这2个化身。当这灵堂上的7颗珠子同时亮起，便代表七行化身已被封印。今日仰仗诸位了。天地运转，冥冥中自有定数。修仙之人，真能摆脱命运的掌控吗？吾辈炼气时，便如同这漫天狂沙一般，
随风而逝。唯有以坚韧之心，悟天地之道，方可超脱一切。就在这里开始吧。非要在这里奚落我一个伤心人吗？你们有你们的快乐，我有我的伤悲，你们就不可以换个地方笑吗？喂，你说我们要怎么对付喜爱这两个七情化身啊？那还不简单？抓起来狠狠揍一顿就行了。看，在那里。小姐姐，你们是来找我们的吗？你们跟我们一样是双生。来，姐姐跟我们一起玩耍吧。这也太好笑了吧！是啊，我们是来干什么的来着？不妙啊！这喜之化身根本没我们想的那么弱。互相理解有必要吗？真的有人想要去理解对方吗？不过是为了得到回应，才去假装做出一副理解别人的模样吧？不累吗？你此前说过，所有的一切都源自于生灵对外界的感知，一切都不存在任何意义。但这些意义又是谁在定义呢？是你吗？你不就是真实存在的吗？可我的存在是需要被抹除的，依然是虚假的，不能让我就这样消失吗？对你自身而言，或许没有意义，但对于需要你们相助的人，很有意义。一直躲在这里不敢走出去，怕伤害到别人的你，与那个背负了一切苦难，还想着去帮助旁人的他，终究只是同一个生灵罢了，一样的温柔啊。我能帮上他什么？我只是一个只知道悲伤和绝望的废物罢了。情绪稳定如仙子，也开始受到哀之化身的影响。不愧是七情中排名第2的小哀。再这样下去，不要说就大得后土，我们本身就要永远陷在这场哀伤的风暴中了。来了。师弟，我们得想办法激怒他。师弟，唉，这个化身也太弱了，要不咱们放了他吧？欺负这种小不点儿也没意思。你说谁？是小不点！别自卑，相信自己，你会变强的，慢慢来嘛，相信我。黄龙师弟平时沉默寡言，没想到一开口竟然是这样的人。
大师兄，你别光看着呀！哎呀，我这张老脸呐，不要也罢。好可爱呀！既然喜那么强，我们就让他喜极而泣，乐极生悲。水神老弟说的对，这个最好对付。你渴望什么？玉之化身变化万千，对于不同炼器师而言，它可以很强，也可以很弱。它会主动撩拨你我心底的渴望，只要被它所趁，道心就会走火入魔。哼，我刚好带着一些让道心宁静的法器，各位若是在交手时被玉之化身影响到，可以拿出来看看。你莫非在见我姐姐前，多看一眼自己这些大作？这不过是防身之用，我又何须防备云霄仙子？水神小友能常人之所不能，非常人矣。多亏有此物在。道友，还请过我这关。就凭你？自在化生，方正圆融。你竟能挡我！七情拆解，无非心意；六欲所指，皆由心生。哟！这口鼎便是贫道的道心。有了，来，你我做个简单的游戏，或许会对你有所帮助。这是我的一份快乐，你也拿出自己同等的悲伤出来。
你说这里面是愉悦还是悲伤？都不是，是情绪的混沌。混沌生阴阳，所以就有50%可能是悲伤，50%可能是愉悦，对吗？似乎是这样。那假如这块黑布你一直不去掀开，悲伤和愉悦可以算是同时存在的，对吗？也可以这么说。所以在此刻，悲伤和愉悦已经叠加在了一起。那你向前看，下一刻、下一个时辰，或者更远呢？那里的情绪是不是也是50%可能是悲伤，50%可能是愉悦？不，你说的这些都是歪理，我根本活不到那么远。那你说，这里面一定是悲伤吗？悲伤并不是你存在的意义，感受生灵的悲伤才是。感谢蓝星大佬薛定谔提供的理论支持。七情中喜、爱、怒、惧、欲，5情内倾向稳定。小安也即将被我说服，接下来就差大法师那边了。长寿，看样子我可能要费点劲儿了。得抓紧时间了。玉帝死刑若不能下凡历劫，便无法顺利归位。天庭危矣。还以为你们去做什么了，竟然是去喊帮手，我就先杀了你。道友，我们不如玩一个把戏。你看，我拿出一部分善念，你拿出同等的恶念，让他们……谁跟你玩把戏？来吧，给我一点你的恶念，我给你演示一个很有深度的把戏，一点就够了。配合下嘛，真的很有趣。滚！
哀之化身，或许我可以设法逗他开心，进一步弱化哀伤的情绪。推不掉了。真的是愉悦呀！虽然知道你们不是为了我，但我还是因你们产生了点不该有的念想。只是既然最后都是虚假，为何要有开始呢？我怎么这么悲惨？贫道号长庚，人教弟子，天庭水神，能与你相识，引为道友，共成今日之事，相助大德后土，三生有幸，不胜荣焉。我是众生赋予后土的爱情，我既是后土。你们俩等着，以后我见你们一次，打你们一次。大姐姐，谢谢。保重。放开我！你这怪物！多有得罪。你等着，等我有机会，定要把你头发剃光，头上刻个绿毛龟。后土之德，天地共鉴，请后土娘娘归位。大德后土，务实传顺，终生感业，永世不绝。若前辈担忧七情再度生乱，晚辈愿借玄黄塔一缕威能，助前辈守护七情。多谢。昔年我身化转生盘，便是抱着苍生大爱之情，制定此地转生细则时，更是抱着对罪恶的憎恶之情，和对善良的敬仰之情。若要我斩断七情，世间便再无转生盘，再无六道府。
若无情，便无我。众生之苦，我来背负；众生之怨，我来承受；众生之恨，我来忍受。我自身之哀、恶、欲、喜、惧、爱、怒，为何不能由我来包容？以后要乖哦。若无情，便无我吗？我本以为身为天道法器，理应摒弃七情，方可做到公允。然后土拥有如此包容万物的大爱之力，竟令我也产生了几分动摇之心。大德厚土，贫道受教。主人，这水神可太厉害了，你斗不过他的。到底是我疏忽了，毕竟我还有10层算计。主人，你厚脸皮的境界可更高深了。少啰嗦。这便是七情失控前转生盘所见之情景。那是修罗族12品业火红莲之莲子，看来是修罗族用红莲莲子污染灵藤，想以此谋害娘娘。修罗族一向听命于西方教和路亚，七情生乱的时机，又恰逢玉帝历劫转世，此番极可能又是路亚与西方教的毒计。后土前辈放心，此事晚辈定会追查到底，不让六道府白白遭难。有水神作保，我自然安心。只是为护玉帝神魂，王母神魂亦有所损伤。且从未有过神魂进入转生盘而不入转生道之先例。稳妥起见，王母神魂也需随玉帝一道下凡。有劳后土前辈，晚辈还有一事想与后土前辈、判官及乌牛、乌马2位元帅商议。水神请讲。天庭出力，正是广纳良才之时。玉帝陛下此前就有意招揽六道府，此番王母亲送玉帝神魂下凡，亦是为了此事。只是，眼下王母神魂已随玉帝陛下转生，龙吉殿下需坐镇天庭，便只好由我来带玉帝陛下与王母，问问诸位意思。六道府并入天庭体系，就能得天道之力庇佑。妈，你觉得怎么样？判官意下如何？六道府巫族能得天庭赏识，实乃幸事。只是，判官可是有什么顾虑？六道府并无顾虑，而是巫族还有一支血脉，自巫妖大战后便退居北周苦寒之地，同族水深火热，我心中一直挂念。不知六道府归天后，可否请水神对北周巫族也施以援手？这并非难事。玉帝陛下与王母归位后，我会及时禀明前辈心愿。多谢水神。如此一来，六道府顺利上天，天庭就得到了巫族这一大助力。又失败了。地藏邪他那坐骑谛听遁入3000世界，还说什么追寻大道？西方教已指望不上，不必再白费力气。此番天庭必然有所警觉，你去告诉手下妖族，继续监视水神，其他不要轻举妄动。
大德后土单独将你留下，可是小师叔下凡历劫之事出了差错。有劳大法师与诸位前辈仙子挂心，玉帝王母无碍，是大德后土为表谢意，赠予一门八九玄功，让我道门三教同享。八九玄功乃肉身修行第一法，大德后土有心了。玉鼎真人对八九玄功的评价颇高，日后他的徒弟杨戬修习的也正是此功法，不可谓不是缘分。稍后我亦可将此功法传授于熊灵力，助熊灵力精进修为。水神老弟，怎么领了功德还这么闷闷不乐？大德后土为众生牺牲自我，化作六道转生盘后，却不断承受众生反噬的痛苦。这看似美好的三界，多数人的幸福，却需少数生灵去承受痛苦。想来便让人感慨万千。这大概也是大德后土拜托我们帮忙收束七情的用意所在。弟子有一疑问，想请大法师与诸位前辈仙子解惑。但说无妨。道之一事，可有对错，可有正逆，可有善恶。自是没有的。但道为生灵所修，生灵却有对错，也有善恶。大道3000，亘果迄今。然生灵修道为何？又会将道修往何方，却因人而异。终至道途不同，故道所显，随人而变，随人心而至。道本不变，却因生灵恒变。能否有一种道，可均衡生灵之变，使大道恒长？乌俗迎风变，虚怀玉物轻。千钧将一羽，轻重在均衡。长庚道友这时悟道了。道基圆满，道心无垢。长庚这么年轻就能悟道至此，来日前途不可限量。七情之爱的后劲也未免太足了，此前积压的悲伤全部反弹了回来，悲伤那么大。后土之事证明了，劫难并非是主观说躲开就已躲开，即便是实力如此强横的后土，也难逃算计。封神劫前诸多变数，我该如何破局，才能保全道门和人族？变数1，圣母女娲力保路亚。我想通过杀死路亚来改变封神大劫的计划，被迫搁置。变数2，洪荒里存在另一个蓝星人浪前辈，他也知道封神大劫的未来，无论他对于大劫的态度是什么，都极有可能影响到我的行动。师兄，你听说了吗？玄都大法师生孩子了，那孩子就在天庭。是，这可是人教的大喜事，
一位不愿表明身份的仙界内部人士透露，大法师修行阴阳大道时，往太极图上一坐，天地交改，然后就问字经3000遍。弟子实在不知竟有这般谣言，还请大法师恕罪。我自逍遥自在，何惧闲言碎语？水神，恭喜你们人教大法师喜得贵子啊！男人生崽当真厉害。误会，都是谣言。谣言。长寿邀我前来，就是为了看这些小惊喜吗？不，弟子有件事需要与大法师商议。如今天庭急需人才，更需要值得信任的人才。我们或许可以引荐人教仙人加入天庭。师父，这是大法师赐下的增寿酒，能增寿元，提修为。对了，这酒还有护肤养颜之效。师父，师父步入真仙境，便可以上天庭任职了。我突破到真仙境了，我修到了仙生巅峰。实力不够的，就把蟠桃弄成酒送给他们，保留营养风味的同时，加速提升修为。师妹师叔也快来尝尝吧。酒，小九要喝酒。上天庭任职。师父，不久前天庭发布了强兵计划的招募令，弟子自作主张将您报了上去。今日天庭要召您上天，封您为山神。我？啊？师父，是我。长寿，你怎么？师父，弟子这具化身的身份是玄都小法师。你以后遇到危险，就报这个名号。啊？咱们人教大法师乃是天地间有数的大能，你这外号岂非故意沾光？这名号便是大法师给的，方便弟子为咱们人教做事。弟子如今已能照顾好您与师妹。接下来恕弟子不敬，你我也道友互称，若您跟弟子的关系暴露，恐会招来祸事。殿下，我在水神老师那里上课，带老师走一趟。奇缘道友随我来。道友当真好福缘，能得水神老师举荐。您是？忘了说，我父亲是凌霄宝殿中的天地主宰，母亲是瑶池仙手，他们这才称为一声殿下。凌霄主宰，瑶池仙手。那不就是玉帝王母的女儿亲自带我走后门？不是走后门。按照水神老师的话说，应该是内推，道友符合天庭招人的标准。是这样吗？能得水神举荐，道友定是人教高卓仙，定是高品性之良才啊！多谢道友。不必客气，我乃东木宫水神好友，今特来送道友上任。东木宫，天庭南仙之首亲自送我上任，这后门都快走成正门了吧？我这就上天庭做山神了，辖区还在渡仙门这儿。长寿，你跟这个水神很熟吗？
弟子就是。啊！天庭重臣是你，龙姬公主的老师是你，东木宫的好友是你，玄都小法师也是你。那大法师的私生子也是。不，师傅，你听我解释。如今接连收复龙族、巫族，天庭已有崛起之势。只要天庭能提前大兴，就无需再通过分封神位来壮大自身，大劫就不会落下。天道有感，神位已现。今有大德后土主持六道事宜，统辖天与地之沟通，列二阶镇神之位。但与此同时，我与天庭之间仍需要掌握好尺度。我可以成为天庭的臣子，却不能成为被天庭操控的棋子。这位人教弟子真是了不得呀！龙族开路，巫族相随，天庭怕是要出现一位新的权臣了。看来大德后土之事，令你感悟良多。你的大道快要凝成了。我只是刚刚触及道的边缘，要修成大德后土那样的大道，还差得很远。哟，这小子还挺有自知之明啊。后土之大爱，实属可贵。似他这般先与天道而生的生灵，天性与道相近，对凡俗情念一知半解，探寻大道尚且需要漫长岁月。若非心存一腔孤勇，又何敢耗费光阴，演化七情？仙子也是先天生灵，不知仙子是如何找到道心所向的？我诞生之初，本是天地间第一缕云彩。当我睁开眼的那一刻，我看见天空与大地分离，混沌的浊气缓缓退去，缥缈云雾冉冉升起。晨光是我，微风是我，朝露是我，万灵同类，混元而生。我想，那就是我要追寻一生的道。仙子笑起来当真好看。我搜肠刮肚，还想吟诗作赋应应景，却发现自己所知的那些诗词，抵不过你美的半分，只能用这般一句好看来夸赞了。今日你怎的多了这般言语？常听人说，先天生灵以道性居多，修行越久，越是忘情灭性；而后天生灵则以人性为主，实力越强，越会彰显私欲。仙子觉得，道性与人性，孰轻孰重？道性与人性，本就是此消彼长，自然需坚定道心。我却是一个俗人，我以为道非本我，性为本真，人性恰恰是生灵的本心。舍去本心，何以寻得真我？须知本心本性，得名造化道生。云霄受教了。果然，如果云霄仙子真能断绝人性中的情念，又如何会在公明前辈死后，以身入劫，替兄长报仇，最终落得那般惨烈的结局？
吵别吵，嘘，还能听到些声音。仙子，你可想过，若你我结成道侣，会是哪般情形？怎的突然说这些？我与你此时只是相熟，虽彼此有心意，但此路漫漫，言之过早矣。但你我只需平日里多见多言，自会快一些。咦？我也想与你多见。那我们每500年见一面，可吗？500年，关在五指山的猴子都能熬出狱了。这就是先天生灵和后天生灵在时间观念上的时差吗？这枚落宝铜钱，还请仙子收下。你我之交，本应淡如水才是，怎的还要赠我灵宝？此物放在仙子这里，我最安心。倘若封神大劫避无可避，有了此物，或能帮公民前辈挡灾，降低云霄仙子入劫的因果。我知你有你的缘由，你不便说，我便不问。此物于你，而今强敌环伺，盼此仙云，护君一程。这……亲赠一缕青丝，我还一份因果。那仙子，500年后见。大姐把什么给他了？啊，我们该不会要多出个姐夫了吧？嗯。难怪那家伙喊我就是前辈，喊云霄师妹就是仙子。让我看看这小老弟打的什么鬼主意。你们仗着法宝如此窥探，难道不怕云霄师妹教训起来？大姐应该还在好感境。好感境是什么？修成道侣的几个境界呀？好感境、心动境、升温境、热浪境、姻缘境。姻缘境若大成，愿意为对方奋不顾身，不顾因果，那就是道侣啦。能得大妹欣赏已经很难得了，要想让不食人间烟火的先天生灵为一个人奋不顾身，水神老弟任重道远呐。顺其自然，且看后续吧。师兄真是的，一定要让我带这么多东西吗？咦，下山修行不快乐吗？出去有那么危险吗？天还能不是这片天？
师兄，弟子这就出去闯荡了。我要修成真仙，我要下山历练。这么突然吗？师兄，师傅都去天庭了，我也要去。我最近几年修行遇到了一些瓶颈，始终无法突破。师傅说是我总待在小琼峰，日子太过安逸的缘故。师傅说的不错，只有在险境中磨练自己的意志，才能增长道心。人族生存权并非生而就有，我辈至今日，是前人用性命拼回来的。等你下山就明白了。这么说，师兄是同意我下山了？我会交给你3个任务，限期3年，完成之后，想必你也应该突破了。为师是不是该跟上去，护灵儿一场？师父，师妹不是任何人的依附，也不是小琼峰的一个摆件。他应该去了解，天地不只是眼前看到的这些，人生的选择亦是多种多样。那时，他才能开辟出自己的道。蓝天白云一成不变，群山一如门内中风。但一眼望去，总觉无比壮阔。这就是外面呀，真美！救命啊！别再做无谓的挣扎了，你逃不掉，把宝材都交出来！这不就是师兄的教学案例吗？安排的太明显了，完全在侮辱我的灵智水准。多谢恩公，还请恩公救我救到底，我愿当牛做马。竟还有隐藏试题，弱者绑架。不必，若这般都逃不掉，你不会想碰瓷我吧？告辞。这次解决的不说完美，至少也算优秀吧。师兄见我行事这般稳妥，应当能放心了。好不容易下山，得给师父师兄买点东西。不过零食不多，得省着点花。小妹，你就是赌气外出，也不能不带盘缠啊。这是大哥命我送来的，当街送零食，这么突兀又直接，不像是师兄安排的。大姐姐，你是不是认错人了？我家中只有1位兄长，并无其他姐妹。啊？警惕性挺高，不会被灵石骗走。小妹怎么还在说气话？啊？敖乙怎么直接放水了？哎，也罢，毕竟是我失策，忘给师妹多备零食了。我家穷得很，大姐姐接近我，究竟是何居心？啊？单一个稳字能说明什么？师兄外出都用纸人，但他根本没有纸道人特有的气息。更重要的是，小琼峰的月宫都被师兄拿去换药了，怎么可能有记载？
我竟不知长寿兄生活得如此窘迫。其实并没有，毕竟身兼数职。灵娥道友，长寿兄特意让我追来，除了是送灵石，还想考教你的警惕性。敖乙，真是送灵石？不，师兄行事素有深意。有诈！这里真没有。这里一定有诈。不了，我带了灵石。长寿兄所托，请务必收下。我尚有任务在身，告辞。稳，确实很稳，但稳稳的押错题了。师妹，师兄，我确实忘了给你多备些灵石，所以才……我不信，你怎么证明你是我师兄？某人一日沐浴最高纪录是12次，13岁被蛇咬了，哭了3个时辰，17岁。你这段时间的表现我都看到了，你已经有能力去完成任务。这次我不会特意安排什么，也不会出手干预。接下来的路，你要自己去走，去看，去经历。心有不定时，可抄稳字经。只有这样，你才能找到属于自己的道。唉。前往南州边界，诛杀100头真仙境修为的妖兽。真仙境，也就是和99师叔差不多的修为。正面打我可是一个都打不过，100个。师兄，你是认真的吗？啊，这里就是南州边界了。人族生存权并非生而就有，我辈至今日是前人用性命拼回来的。身为人族炼器师，我应当为此地人族尽一份责任。半年时间过去，附近的妖被吓走了大半，短时间内不会再来。疗伤药方还有灵石也都留给了村长。历练任务已经完成，小兰姑娘，这就要走了。小兰姑娘，晚上来沈家吃饭？不了，还要准备明天用的药材。那你多注意身体，别累着。若是能学到些仙人法术就好了，或许就不会有这么多兄弟没了。等我再长大一点，就去仙门拜师，修习法术。到时候我来保护家乡。为何不舍弃村落，退到后面的城关？若我们退，妖兽就向前追，那样死的人更多，而更多妖兽也会闻讯而来。
我们再怎么跑，能跑得过妖兽吗？朕有祖训，便是俱为妖兽所食，亦不可将人族之土拱手相让。人族起于微末，一路百般艰险，左右尽是凶恶，但凭着这股不屈之意、自强之心，方有人族代代不息。道心似乎圆满了一些。天劫这么快就来了？师妹的天劫到了，灵娥护卫纸人军团出击！师兄，此地已布下12座防偷袭微型阵基。渡劫所用之物一应俱全。最后的底牌9转金丹，我从老师那里求来2颗9转金丹，一切收好。撑不住了再吞，这是本命啊！不过也无需太过紧张，你的道基稳固，渡劫成功率还是有9成8。师兄，你怎么了？为什么？确认过眼神是拒绝不了的雷，但我只是在天道认可下总结渡劫经验，利用太清丹道帮师妹做了一点点渡劫准备。凭什么挨批啊？为什么被罚？怎么就……且慢，稳字经。谁能想到罚他抄稳字经抄多了，抄出一条大道啊！这波只能认了。感谢天道老爷百忙之中赶来训诫，弟子甘愿领受责罚。天罚，小琼峰何以会招致天罚？长少，给你找补的借口，我实在编不出来了。师兄，9天速灵劫，凡渡过此劫者，将来必有长生之资。等下，师妹要受9道天雷，我不会也要受9道天罚吧？无妨，莫要分心，专心渡劫。灵者，天地尽然。天劫是命数，也是机缘。我准备好了，来吧。牵扯之人相继现世，只怕他第一次现世是在巫妖大战时，有妖兽作乱。
将此妖就地格杀。那难道是？本座杀了你们所有人，了断因果。资金还是超少了。我成功了！师兄说过，大道自生，非灵而动，非信而往；自道由心，非天地生。为正为本，却不知我道为何？师妹以抄写文字经入道，飞升真仙了。啊，师妹这天劫渡的，真是费师兄了。小家伙，护着你说完天罚，我和你屠老大得回去了啊！太清老爷这么久不和我俩唠嗑，你一定老想我们了。哎，我讲许多，太清阿嫂来得才浓。多谢二位前辈。走了。师父已受封山神。师妹也顺利渡劫飞升真仙，可自行继续历练。幸好有掌门为我掩护天罚之事，我也该继续去南州寻找玉帝王母转世身的下落了。卖包子嘞！公子今天起来晚了呀，就等您了。公子请品茶，这是刚来的高级货。公子好久不来我们这里了，可想你了。哎呀，昨晚在戏楼玩得太晚了，还输钱了。今天起来这个腰酸背痛，来，我给公子按摩下。你给我挠痒吗？重点儿。是。不够。再重点儿。没用的东西，快，再给我用力，用力！公子，太重了。人皇归于火云洞后，南州涌现出众多凡俗大国，有秦国在其中实力较强，又是门内供奉的主要来源。最近有秦国阙州城遭到袭击，掌门命我带门内诸位弟子前去平乱。有妖兽作乱？就地格杀！
难道是五色神光？男人，可他身上没有任何阳刚之气，也没有半点阴柔气息，阴与阳在他身上仿佛完美相融。此人现身时，那一手挪移神通已是显露出非凡的道境。他杀了多少人？道有何意？了断因果，要么本座杀了你们所有人，要么你们说出他杀人几何，本座去救对应数目的人族，如此两不相欠。别开口，惹不起。出来！地下那个人，他竟能截获我的传音！孔雀乃天地间第一只孔雀，身上有元凤血脉。他第一次现世是在巫妖大战时，据门内记载，神鸟孔雀自南而来，张口吞人食妖，以此玩乐。后因杀孽太重，惹来天罚惩处，又被大法师现身击败，送归于南。只是不知孔雀后来为何会参与到封神大劫中。但他的五色神光之下，杨戬、哪吒皆非其敌，燃灯路压尽数败退，最后还逼出了圣人法相。这实力完全就是三教大师兄级别的。三教大师兄？有办法了。玄都小法师，刚刚传音给我的不是长寿师兄吗？高人在场，今日万万不可轻举妄动。若我推测不错，这位高人是天地间有数的大能。贫道玄都小法师，这几人都出自我人教道成，还请道友手下留情。小法师，你与玄都大法师是什么关系？同门。有何凭证？他近来还好吗？啊？你所猜不错，本座便是孔雀。前些时日，本座这侄儿血脉暴走，神智失守。本座闭关醒来，一路寻到此处。他应已吃了一些人族，说个数量，本座去救了人，再来与你交谈。杀人、救人，本就是两码事。昔日本座亦曾吞噬10万人族，又如何？其后妖族为练陆无剑，欲灭绝人族，本座出手护住100万人族，偿还了因果。业障功德即可抵消，杀人救人为何不可护抵？所杀所救，可是一人。天数昭昭，增减护抵。所谓吞食者，哎，轩雅，少说两句。此妖为祸凡俗，已吞食数10人。
是几天前被妖族所擒的血石，10倍奉还。轩呀，你可是这位孔宣道友的对手？不是，我也不是，忍忍吧。哼，你这小法师，倒也是个妙人。对了，你家大法师，可曾提取过我？实话实说，会不会惹恼这位定位模糊的洪荒狠角啊？我跟大法师同处的岁月不长，但听大法师提起过那么1、2次。他都说什么了？您到底是男是女啊？这个问题不搞懂，总觉得事情会变得非常之刺激。道友，涉及我家大法师清誉，恕我多嘴。您道号写作萱草之萱，还是宣告之宣？问本座属阴属阳，直接问就是了。刚才还觉得你直言直语，性情不错。哼，本座此时尚未决定阴阳归属，若非他当年避而不见，我或许已做出抉择。这都行？今日终究是我凤祖之过，此乃传信玉符，本座随时可偿还人情。与大劫牵扯之人相继现世，只怕大劫不远了。这次应该有效了吧？接下来就该继续寻找玉帝王母的转世身了。你看看嘞，少爷呢？在这儿！快救少爷！话有明，你可是阙州城将军之子，怎么被这孔雀妖弄得这么灰头土脸？夏明霜，我好歹是英勇负伤，你身为城主之女却龟缩在后，怎么好意思说我？殿下，适才异象出现在南州有秦国。昊天，这次我一定让你归不了位。恭喜老爷。你这没出息的逆子！今天就谈到这儿吧。莫要累着了，
我明日再来看你。是，少爷。华少爷，您什么时候把莹莹纳回府中啊？本少爷听个曲儿，就要把弹曲的带回家。那爷来你这多喝几杯茶，是不是也要把你这茶楼盘下来呀？华少爷您别误会，小老儿只是……你听说了没有？最近阙州城来了位特别厉害的仙人。我知道，听说这位仙人早已得道，劝诫年轻人时脑后现出金光，还能让赌鬼改过自新，开始崭新人生。仙人还坐在花楼前讲了2天2夜的道理，讲完这花楼直接就塌了。花楼掌柜善心大发，允许花楼姑娘赎身离开。何止啊！这位仙人走过之处，死鱼变活，枯井生水。仙人席地而坐，就能地生花朵；抬手一招，就会引来漫天飞鸟盘旋。仙人还拜访了阙州城最有名的书院，一场辩论让几名老贤高呼老师，仙人自己却不记声名，飘然而去。若能拜入这位仙人名下，可巧了。仙人说与阙州城有缘，要落脚在此开课收徒呢。仙人还说了，他不收学费，不收礼物，唯有一条，就是只纳聪慧灵敏之弟子。这么厉害，只纳聪慧灵敏之弟子，那不就是我吗？来了，真的来了！人生太短，天地太大。吾心虽怀无限，然双足不堪用。本城人杰地灵，风景也是不错。吾愿在此逗留3年，教导7、8名弟子，而后继续远行，探究天地之边界。仙法讲求仙缘，吾之精力亦有限度，最先20位入门者可听我讲课。依据课堂表现决定去留。冲什么冲？敢仗着自己家里势力抢先进去瞎占名额的，少爷我见一次打一次。去，后边去。你要打我吗，小明明？本少爷不跟你一般见识。出身富贵却大字不识的，能学到什么？不如将位置让出来，给那些真正读过书、学过道理的同辈，这样才能为本城培养出更多人才。一时不学无术，怎能代表一生便不学无术？那一时不得意，也不代表此人一生便无宏伟大功。华有明，你这般离经叛道，是要被华将军吊起来打的。哼，本少爷何惧之有？水神老师，不好了！这么多姻缘线，玉帝转世身，这都是哪儿招来的烂桃花？但玉帝历劫的命数由天道所定，我不好贸然干扰玉帝的感情生活。我能怎么办？总不能去华府当家丁吧？萧纸人探得华有明想学习仙法，我便学习蓝星的网红营销方案，在城内打响仙人名声，惹来各家追捧。接着放出要收徒的消息，
引华有名夏凝霜在内的诸多学子前来报名。好一个权贵贫寒之辩！这位公子如何称呼？华有名，家父是本城守将。我今后也要做守护此地的将军。少将军，寒门也好，贵子也罢，来日能否造福一方，终究要看心性品行。随我来吧。至于去前20人听课，则7、8人教学，那当然是物以稀为贵，饥饿营销，才能彰显我这高深莫测的仙人身份。我只会教导你们3年，这3年能得多少，全看你们自身。你们想学什么，我便教什么。但我教什么，你们也要学什么，懂了吗？那我要学这世上最厉害的仙法。哼，仙法我自会教授，不过我只会传你们一点简单的困敌手法，比如操绳术。操绳术听起来就很糊弄人。贝子，你还不起来？这个夏凝霜还挺好看的。不对，以前我午睡，他往我被窝里泼水；我捉蟋蟀，他把我推进泥坑；我走路，他把我踹进池塘。他这么可恶，我怎么能觉得他好看？你说什么？我说你挺好看的。别误会啊，我是说，你鼻孔里的那2根毛发。华有名。哎呦！生来往，莫管闲，先已故，难争先。欲不平，思自立；遭难事，须自省。诸位学子，不知不觉间，诸生同堂学习已有3年。入学伊始，有名与凝霜的贫寒之辩，我便想教会大家：万物同处世间，高低本非定数，自不必分出贵贱。高者许会跌重，低者亦能登攀，要我们心存敬畏，却不曾告诉我们，若登攀者追名逐利，跌重者心生怨恨，届时又该如何自处？接下来，该由您自己来寻找了。3年期满，吾也该再次启程游历。临行之际，吾各赠诸位学子锦囊一只。若日后心有迷惘，可将其打开，也算全一场师生缘分。敢问先生名号为何？我啊，就叫穆清华吧。
多谢先生3年的悉心教导。南州各地不断有异象发生，想必是水神故意混淆视听，阻碍我们追查玉帝王母转世身的下落。太子，既然玉帝历劫为天道所定，妖庭与西仿教都不能明面上出手干预，那不如我们借些外力，比如凡人自相残杀。凡间硝烟四起，父王只身投军，当真无碍吗？玉帝陛下与王母的命数由天道所述，凶吉祸福，皆是注定要自己去历经的。大军压境，我们不能自乱阵脚。我会向城主请命，领兵迎战。是。但当务之急还是撤离百姓。撤离之事交给我。战场刀剑无情，我等你凯旋。
此战为生，为何会有星辰异象？不是阙州城有异，是整个有情国。有情国的国运要崩塌了。所有人，死守有情国！是。啊！有情国都城遇袭了。有情国有多大？去。是。太清圣人竟然也如此关注有情国之战，看来此战背后并不简单。这个玄雅，嘴里喊着什么？这是他身为有情国之人该做的。请门内在下决断时，勿考虑他的凡尘身份，就自己跑去有情国了。唉，雀丫头，有情国危难之时，我们怎会坐视不理？你别太着急了，毕竟小九也跟了上去。哎呀，就是因为有小九在，才更让人不放心。掌门。有情国战场目前只是凡人之战，敌国背后的大仙宗还没有加入战局。按俗世规矩，我们也不可随意插手。我们抵达有情国，只是提供法宝、符箓相助，何来插手一说？况且，对方暗地里的小动作也不少。如此来势汹汹，道威仙宗恐怕另有所图。今日终究是我奉祖之过，渡仙门弟子拜见前辈，多谢前辈搭救之恩。不必多礼，你们先去安顿凡人。玄雅，随我来。长寿师兄，我是不是又做错事了？那明明是我们不能敌的存在。可玄雅觉得哪怕被打杀了，死在那儿，也该发出自己的声音，让施恶者得到惩处。有情师妹，你跟我还不太懂事时，性子简直一模一样。别愣着了，来坐。但现在的我已经变得跟大多数人一样，遇到1、2次磨难，会主动收起棱角，让自己变得圆滑，去思考自身所处环境，并逐渐被环境同化。而你，哪怕遇到了挫折，遇到了打击，也没放弃自己的坚持。有情师妹，其实我刚才想好了该如何说教你。我应该让你知道洪荒的险恶，让你知道，去触怒这种大脑，只是白白赴死。喊得再大声也扭转不了什么，还会连累门内诸位长老的性命。我想提醒你弱者的生存法则，提醒你做事要讲究方法。可话到嘴边，突然发现，我只是不想承认自己曾被环境打败，又去告诉一个敢去挑战环境的人，他必须跟我一样认输，如此罢了。听不懂吗？在夸你。师兄是说我很顽固吗？不，你这不是顽固，你只是有些头铁。我是化身在此地，死了也无妨。但诸位同门、阙州城的百姓，甚至整个有情国的存在与否，都在那位前辈的一念之间。如果有毒继续今天的头铁行为，迟早会给渡仙门招来大祸。
这就是你刚才的行为可能导致的后果。粉碎。想到了什么？要讲究方法。你如果选择坚持心底的正义，该如何表达？如何才能让玉不碎，石轻移？有情师妹，你这颗侠义之心，比长生道果都要珍贵。但要记住，要将它用在合适的地方，它才能够绽放出更璀璨的光芒。所以，不要被人利用，学会审时度势，不成一时之勇，懂得有进有退。洪荒之中，是非对错反复交织，并不存在绝对的对与错。为兄希望你能学会如何保护自己，保护身边的人，也希望你能保持这颗珍贵又高尚的心灵。今日是玄雅鲁莽，险些将各位同门置于险境。回去后，自当请掌门责罚。玄雅，你被夺舍了。玄雅，久久师叔，可是在挂念有秦国之事。入门时，本就应该忘掉凡俗种种。此时弟子凡心未定。是啊，玄雅，谁还能真的不管自己的生身父母？只不过你父母与其他人的父母不同罢了。师叔，我以为你是来拦我的。拦你作甚？都到这节骨眼了，能回去还是回去吧。放心，有我这师叔在，一定护你周全。师叔送我抵达有秦国之后，不必在。凡人之战，毕竟不适宜宗门插手，我不想让门内为难。你这说的是什么话？我怎么可能？各位道友何必着急赶路？道威仙宗的人，长老，道友若就地返回，并告知贵门掌门将有秦国这块地皮相让，我等自会将你渡仙门诸位送回。为了争夺仙门资源，一个中州仙门都跑到南州来抢地盘了。训风！既如此，就别怪我们不客气了。快去有秦国，这里我顶着。多谢师叔。母亲，人呢？这两人真叫人不省心。太子已殉国，我儿，天要亡我有情，我的孩儿，他还没有名字呢，我还没看着他长大成人，
不能，不能，母后，我们活下去，一定要活下去！所有人听令，从后顶撤退！在那儿！你们被强化了，快上！援军来了！有秦国阙州城城主之女夏凝霜，有秦国阙州城将军华有明，前来救驾。好，好！有秦国主靠嗑药续命，强行做了数百年君主，虽因违反天道招致浑身业障，但有秦国百姓也算安居乐业。只是太清圣人的目的，究竟是让我保有秦国，还是保华有明和夏凝霜？虽然这二者之间并不冲突。不要放走有秦国半个魂魄！我要让他们求死不能！师兄，你怎在此处？有秦国之战背后有道威仙宗出手，师兄莫要涉险，还请速速离开此处。我有遁法，不必担心。不如咱们细细谋划，稳妥些救出。师兄，我是有秦国公主，理应为护国而战。师兄毕竟是渡仙门门人。又来了，又来了！你是不是又要说，我不想因此牵连门内，还请师兄勿要多劝？上回对峙孔宣的时候，我和你说的那些话，你都忘干净了？你我既是同门，也为好友，我怎么可能看你陷入此地不管？可师兄，我虽在门内修行多年，但仍不忘我是有秦国的子民。今日，我不仅仅为我的亲人而战，更为我有秦国子民而战。前路凶险，敌人过于强大莫测，我自安于天命。但请师兄不要牵连在内，你我都改变不了今夜之事。若师兄执意相劝，那你我今后不做好友也罢。不管了，随他去吧。友情悬崖，你终于来了。你可知今日是谁灭了你们有秦国？是我！当年也害死人妻，我筹措多年，就是为了今天。为了一个元清，不惜覆灭整个有秦国，只能说明一件事：袁家所谓的复国大业，根本就是一场彻头彻尾的错误。你住口！剑死！
可是天仙境初期，你一个真仙境巅峰，怎么可能？真是话都不听我讲完，今天就照你一次，暂时将我的力量借给你，以后打500年功来还吧。嘿，乘风破浪，哎。为什么偏偏在这个时候？师兄，帮我！我在。不想死的，自封修为，原地打坐，你除外。言符刃，遮天蔽月。道威仙宗的人没拦住，杜仙门来援了，快撤！面甲女既已殒命，她一族后续之事，你想如何解决？她与元清意图反叛，死有余辜。但追究其族人，只会令他们徒增恨意。有情国已是如今模样，又何必继续下去？玄雅，本师叔来救。啊？怎么打完了？
救救师叔，掌门。玄雅，我理解你担忧亲人，但你一个人来有情国太危险了，往后行事还是要多加思虑。掌门，好了好了，玄雅不哭啦。燃灯副教主，就是他们渡仙门，弃我阐教道威仙宗。阐教副教主燃灯竟然亲自现身，难道道威仙宗进攻有秦国，也是燃灯授意的？有秦国之战的背后，莫非是人禅两教之争？明明是你们道威仙宗一言不合就开打，还赖到我渡仙门头上来了。小九，莫要冲动。燃灯副教主，渡仙门与贵教道威仙宗之间必有误会，还请副教主。贵门后辈性情暴躁，既有误会，不如进我这灵鹫灯中静坐调息一番，还望贵门勿怪。这燃灯是非要和有情国过不去了。副教主的乾坤尺果真厉害，竟能引动天地间乾坤之力。有秦国不过一众凡夫俗子，今日必要将他们彻底斩杀。天资之人，震烁乾坤。玄都小法师在这时候跳出来，莫非也是为了玉帝转世身而来？如果是因人禅两教之争，燃灯不必非要将有秦国之人赶尽杀绝。但若他是冲着玉帝转世身而来的，那一切就都说得通了。妖庭与天庭之争，才是这场战斗的关键所在。有秦国主身负业障，我作为阐教副教主，自当遵从阐教教义。小法师，莫要为难我。这好说，您到线下便立刻将有秦国主击毙，全当送副教主一个人情。师兄，放心，他不会答应的。既能保住有秦国的无辜子民，又不违阐教教义，如何？啊！杀他有什么用？满身业障的有秦国主，怎可能是玉帝转世身？好小子，在这儿给我下套！哎呀，小法师心怀苍生大义，实在令我动容啊！实不相瞒，我也存了惜才之心，有意将有秦国子民带回我教西兴教导。西兴教导，我看是一网打尽吧。这燃灯，宁可错杀100，不放过一个，好歹毒！孔宣道友，晚辈有难，还请出手相救。这就来。道兄留步！道兄留步！你哪只眼睛看到我师兄？莫非是我认错了？不好意思，不好意思，这位仙子，是我赵公明眼拙。你哪只眼睛看我是仙子？啊！
那你到底是凶还是仙子啊？难道既非凶又非仙子？竟然有这种族权！找死！燃灯的乾坤池，不愧是能在封神大劫里击退赵公明之物。如今的我根本不是对手。轩哥，轩姐，轩哥姐，快来救救孩子吧！本座在此，谁人敢伤玄都角法师？孔宣道友，孔雀道友，我要给自己招惹因果灾祸，免得贫道出手伤了你。因果灾祸，出手伤我？哼！巫妖大战时期，人族被巫妖两族杀至百不存一。那时，人族尚未获得修行之力，为躲避天上的妖族、地上的巫族，不得不躲入地下生活。在那个最黑暗的年代，妖庭得天道护佑，人族反抗妖庭，就是在反抗天道。他们是人，他们都是自上古活下来的人族精锐。当年燧仁兄麾下破开妖族周天大阵，将妖庭打落的最强之军。燧仁兄为了获得与巫妖抗衡的力量，堕入魔道，10万将士追随他一同入魔，10万魔兵鏖战巫族，诛灭妖庭。水神今日究竟为何而来？闪灯，区区一个灵官将罢了。远古时提着一盏棺材灯，四处骗吃骗喝，如今倒是摆起了阐教副教主的架子。孔雀妖休得嚣张，贫道今日必收了你！这破尺果然废物。是吧？池中环宇，两外乾坤。五色神光，灵杀。一把破尺，还想伤到本座？孔雀妖，你这是打定主意要投靠人教，不惜与我阐教为敌。阐教好大的威风！云霄仙子，共鸣前辈，连截教也被惊动了。此前是我失言，望孔玄道友见谅。仗着仙人神通欺凌凡人，
若非有孔宣道友和小法师道友护持，乾坤池怕是早已让有情国灰飞烟灭。有情国气数已尽，我阐教顺天而行，诛灭此国。截教前来，所图为何？天命不佑，自有我截教为万灵截取一线生机。你们这是要反天！燃灯副教主，可还记得天道因何而生？远古龙凤麒麟大战时，三族震碎洪荒，盘古残存在世间的意志，为守护洪荒天地，化作天道，约束众生。可见，守护之道才是真正的天道。既如此，燃灯副教主该与我们一同护佑有情国才是，何必倒行逆施？你，如今已非远古，若天道危害到生灵，吾辈自当反之。众生须受约束，为何天道便不可约束了？约束天道，有意思。说得好，有秦国之事，我截教管定了。阐教已公认与人教打对台，若是执意与截教为敌，在道门三教里同时得罪两教，只怕会背上分裂道门的罪名。这个罪责，燃灯担得起吗？截教今日所言，贫道记下了。待贫道禀明元始天尊，阐教自会来找截教讨个说法。这3个关于天道的问题，既点明了修道之人理应守护苍生的真谛，也驳斥了阐教副教主仗势欺人的虚伪。云霄仙子当真厉害。未来封神大劫开启，阐截两教闹翻，燃灯还会用这把乾坤尺偷袭赵公明，绝不能让乾坤尺回到燃灯手里，可又不能因此加剧人教与阐教的矛盾。孔宣道友莫要恼怒，我代燃灯副教主跟你赔个不是，道友万万不可抢走他的乾坤尺啊！本座虽然可以，但没必要。行吧，看在玄都的面子上，再帮你一回。燃灯副教主莫怕，道门一家亲，我来护你。这么好玩的事儿，怎能少了我赵公明？哎呀，孔宣道友的极速神通当真惊人，赶不上啊，赶不上！燃灯副教主，你何不伤我？你们几个，够了！原来我们和真正高手的差距，根本不在修为。难道我们是差在法宝不够好吗？不，我说的是谋算之道，以及对脸面的割舍。这主要是靠天赋，修行是修行不来的。如小法师与公明前辈这般，才是真正的不战而屈人之兵啊！怎么，小法师是觉得本座拿不得乾坤尺吗？孔宣道友不能如此想，
今日是冉登副教主对你出手在先，你也是不甘受辱，愤而还击。副教主乃洪荒民宿，他定不会介意用乾坤尺向你赔罪的。谁说？若他计较，就是故意损阐教威名，毁道门清誉。还是小法师明理，这乾坤尺送你了。幸得道友信任，我今日便做个和事之人。冉登副教主与孔宣道友之间的恩怨就此了断，如何？怎么回事？天道的力量在剧烈收束。我体内的法力好像不见了，这是天道之力所凝成的枷锁，仙人一旦被它锁死，就会法力尽失。天威发生了异动，那是天谴。师尊，天道似乎在警告我们。近来天机紊乱，1、2千年内大劫必至，你与公明需做好准备。阐教圣人，原是天尊亲自出手了。劫运有变，归山。连圣人都避之不及，天道到底想做什么？任你机关算尽，有秦国终究在劫难逃。有秦国不过是凡俗一个小国，怎会令天道如此震怒？这个国家非往不可吗？天命所至，必有深意。无论圣人还是天庭，都不可干涉，否则就是与天道为敌，这可是天谴呐！圣人不能违抗天道的剧本，所以让我去吗？请不来天兵，请不来圣人，我还能做什么？眼下只有最后那一线生机了。天雷消失了。简迪，你怎么样？有没有受伤？你还怀有身孕啊！简迪生气，他腹中的胎儿就是未来的商国始祖。气，这就是天雷避开简迪的原因。而一个要建立商部落的人，势必不能承袭有秦国的国主之位，这也是天道要往有秦国的原因。为了开启封神大劫，就要生商；为了生商，就可以毁灭一个无辜的国家，杀死无辜的人。这样的天道，还能够阻止他吗？
唯一能与天道对抗的，就是与之截然相悖的魔道。踏破天穹之事，人族已做了1遍，不介意做第2遍。公明前辈，这是作何？水神老爹，你不知道，人家有人要和你抢我大妹，再不抓紧时间，你可就没戏了。是姻缘到了，还是又一个天道巨门？长庚，如今你应当明白了，人族所面对的是怎样强大的对手。无志不改，死战无休。神死魔灭。世上好特别，何必做个安全牌？世上好奇当保险。